他出生时手里握着一支毛笔，算命先生说他是文曲星下凡，将来必成大器。16岁之前，他从没走出过房间，天天关在家里读书写字，直到去年参加乡试，果然一举夺得第一。然而在最终放榜时，名册上居然没他的名字，这家伙可谓是当头一棒。自那以后，他似乎就患上了失心疯，经常在城里狂奔乱叫。最离谱的是，大冷的天，他居然干出了裸奔这样惊天动地的事。可是从3个月前开始，他好像又不疯了，仿佛换了一个人，整日在房间喝茶写诗。九曲池头3月3，柳33，香尘扑马喷惊弦，换春山。苦笋时余香味美，梦江南。昌门烟水晚风甜，落归帆。嘿嘿。徐小贤，你好。好个屁！3月3，已经开春了。来到这个世界3个月又3天了。没错，他是个穿越者，原主名字叫徐小贤，字凡之。少爷，少爷。坐。他叫志蕊，是父亲曾经捡来给他作伴的妹妹，和他相依为命，一起长大，结果长成了他的丫鬟。志蕊乖乖地坐在了少爷的对面，抬眼看着服侍了12年的少爷，愈发觉得有些陌生。对了，你去帮我把张管家叫过来。以前可都是少爷战战兢兢的去主院见张管家的，难不成我听错了？少爷，你说什么？我说去把张管家给少爷我叫过来。哦，志蕊迟疑了5息，这才慌忙起身离去。正月初1，少爷大病一场，那张管家是巴不得少爷死了。老爷去世之前，给少爷留下了足足5000两银子的巨款，但这些银两却都掌握在张管家的手里。难道少爷想要反抗了？徐小贤坐在凉亭里喝了一杯茶。这3个月里，他大致弄明白了一些这个世界的情况。这里是架空朝代，大臣建国16年，当今皇帝极为重文，文人之地位极高。我哪怕没有中举人，却也是个秀才身份。按照道理，无论如何，这管家也没可能敢如此明目张胆地骑在主人的头上。这事的背后怕是有些文章。现在既然占有了这具身体，那当下就得弄清楚背后的事。他起身走回了房间，从床下拖出了一个鼓鼓囊囊的登山包。这年头，穿越总得带点啥来。在那登山包里掏了掏，在出来的时候，手里已然多了一根黑色短棍。回到凉亭，抬眼便看见志蕊紧张地带着张管家走了过来。那傻子今儿是怎么了？居然敢使唤个丫头将我叫来，看来得给他几分颜色瞧瞧。这张管家生的虎背熊腰，还满脸的横肉，少爷和他比起来实在显得单薄。若是张管家敢对少爷不敬，我非得扑过去咬他一口才成。张管家背负着双手，趾高气昂地站在了徐小贤的面前，便见徐小贤放下了茶盏，跪下。你说啥？狗奴才，我让你跪下。小野种，以往你听话，爷留你一命，今儿个你特么是自寻死路。来福，来福，少爷不会是被吓傻了吧？小野种，这是你自找的。来福这时候也跑到了凉亭外，他惊骇地看着倒在地上的张管家，又抬头看了看少爷。徐小贤已经收起了短棍，自始至终，徐小贤都坐在石桌子前。此刻，他拧着茶壶倒了一杯茶，似乎对刚才发生的这件事并无感觉。少爷太威武了！可就在这时，刚才张管家的那一声惨叫，却引来了他的狗腿子。足足10名家丁冲了进来，他们径直冲到了凉亭里，低头一看，躺在地上生死未卜的张管家，一个个顿时凶相毕露。弄死这小野种！来福一个箭步冲到了少爷的面前，双臂一张。王三、孙小二，你们给老子打死他！就在这一瞬，徐小贤轻蹙了一下眉头，他一手撑住了来福的后背，来福成了他面前的一面盾牌，替他挡住了飞来的拳脚，而他另一只手里的电击棍一家伙就捅在了王三的腰眼上，又是噼里啪啦一阵乱响，王三就像米筛一样，整个人都抖了起来，这就很可怕了。其余9个恶奴一愣，徐小贤收棍，王三砰的倒地，徐小贤握着电击棍又捅向了孙小二，一样的配方，一样的疗效，3息的时间，孙小二被放倒在地。他会妖法，快跑啊！8个恶奴拔腿就跑，来福已经被打懵了，徐小贤猛地追了出去。这一追就将8个恶奴追出了府外，他关上了大门，这才心有余悸地向内院走去，又坐在了凉亭里。来福，把他们绑起来。哼，对了，你刚才叫我有啥事？哦，对了，今儿不是3月3吗？奴婢听说季县令的千金妓女他去了城外的彩云湖，待会儿季县令恐怕会上门来退婚了。3月3上4节，这地方有个习俗，未出阁的姑娘可以在这一天在彩云湖畔的绣楼上抛绣球选夫婿，而这位县令的千金季月儿正是徐小贤的未婚妻。这事儿说来话也不长，大致是这样子的：这身体的原主那位书呆子在去岁时候参加乡试，居然一举中得第1名，因此梁邑县的季县令亲自来到了这徐府，还带着一个媒婆
舌灿莲花，三言两语之间，这书呆子也就答应了。就这样，两家定下了这门亲事，对象正是季家的长女季月儿。可造化弄人，最终放榜的时候，莫要说解元了，那名册上居然连他的名字都没有。这家伙可是对徐小贤当头一棒。自那以后，他似乎就患上了失心疯，经常在这梁邑城里狂奔乱叫。徐小贤并没有见过季月儿，对此自然毫不在意。这种事情是他的自由，去取一盆水来。志蕊转身去了厨房，来福已经将三人绑得结结实实的。来福啊，小人在。你来这府上有1年了吧？回少爷，小人来府上1年又1个月了。徐小贤走到张管家的面前，蹲了下去，伸出一只手捏了捏那张胖乎乎的脸。以后你继续留在这府上，现在这府上就是咱们3人，听少爷的话，少爷不会亏待你们的。小人自当听少爷吩咐。你起来，把他泼醒。来福接过志蕊端来的水，一家伙泼在了张管家的脸上。张管家一个机灵醒了过来，他睁开眼睛就看见了面前的那张清秀稚嫩还有些陌生的脸，那张脸上带着一抹嘲讽般的微笑。像你这种狗东西也配骑在少爷我的头上？他身为少爷，却被管家羞辱了14年。管家出门8抬大轿，而他却只有一辆破马车。不仅主屋被管家霸占，就连父亲留下的5000两银子也被管家全部私吞。只因他是两耳不闻窗外事，一心只读圣贤书的书呆子。然而3月前的一场高烧过后，少爷就好像变了一个人。痊愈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找着管家算账。像你这种狗东西也配骑在少爷我的头上？我记得你好像叫张秀，说吧，这房契还有家产什么的都放在什么地方？你个小……来福，去开门。哼，不见棺材不掉泪啊！志蕊，去折几条柳枝儿来，看看少爷是如何打狗的。志蕊简直觉得自己就像在做梦一样。这些年来，他还真做过这样的梦。梦里的少爷威风八面，将那恶奴给打得屁滚尿流。然而梦醒之后，见到的依然是那个懦弱的少爷。来福带着季县令往里走，一进门就听到了惨叫声。等来到凉亭时，张管家已经被抽得衣衫尽碎，身上已血糊糊一片。县令陡然一惊：“县令大人好，晚生正在教训这家里的恶奴，未能远迎，还请县令大人恕罪。”就算是你府上的下人，也不能弄出人命来，不然可不好收场。说完这话，季县令忽然一怔，这徐小贤不是得了疯病吗？当下可能正在发疯。他退后了2步，无论如何也不能让女儿嫁给这样的一个疯子。回县令大人，晚生精神异常，按照陈朝律法，精神异常者哪怕是杀了人也无罪。但看护人有罪。他就是我的看护人。卧槽，难怪少爷要对我这么好，原来是要我顶罪的呀！不是，我啥时候成了少爷的看护人？少爷，小人上有80。说，少爷是不是得了精神异常之症？是。你是不是少爷的看护人？少爷，小人当真不是呀。徐小贤恨得牙痒痒，正想着抽这牙一鞭子，季县令连忙阻止了。今儿本官前来是想和你商量一件事。大人请坐。啊，坐就不必了，本官衙门还有公事。这是一件小事，是这样，小女季月儿心里早已有了倾慕之人，当初本官和你商议订婚之时不曾知道，所以这确实是小事。那婚书……稍等，这恶奴是晚生府上的管家，长期以来这恶奴欺主，霸占了府上的所有收入，还欺凌晚生到现在。晚生想这恶奴死，不知道县令大人以为如何？这小子是要用婚书来买这恶奴的一条命啊！既然如此，那本官当没看见。不，晚生以为这恶奴死在县衙的监牢里更合适。这小子好心思啊，死在监牢里和他就没有半分关系。但人犯死在监牢这种事偶有发生，为了女儿的终身幸福，处理起来倒不太难。而此刻的张管家听了这席话，已吓得魂不附体。他被绑着跪在地上，他拼命的想要往前挪一点。少爷，小人该死，小人该死！小人这就把所有贪来的财产告诉少爷。徐小贤转过头来看向了张秀，露出了一个迷人的笑脸。想明白了。小人想明白了，求少爷放小人一条生路吧。小人上有80，老母下有……别这么多废话，志蕊、来福，你俩押着这恶奴去将所有的财产收回来，我陪县令大人坐坐。来福如蒙大赦，他一骨碌爬了起来，押着张管家走了出去。徐小贤再次邀请了季县令入座，借着县令大人之威，这恶奴可都招了，人赃俱获，可定罪了吧？死罪，罪不至死。晚生以为可意外死，比如自杀，比如噎死，也比如喝水呛死。这方面大人比晚生专业，这事儿就请大人费心了，因为晚生着实被那恶奴欺负的不轻。
晚生这就去取婚书交给大人。看着徐小贤的背影，季县令深深地皱起了那稀疏的眉头。徐府恶奴欺主他是知道的，毕竟这梁义城不大，但民不告官不究，本想着女儿嫁给了他，就顺便把这府上的恶奴给收拾了，没想到今儿却亲眼看见了他动手，所以他究竟是真疯还是假疯？就在季县令揣度时候，徐小贤取来了那婚书，恭敬地递给了季县令。取回了婚书，季县令心里大大的松了一口气，他仔细地将这婚书收入怀里，这才问道：繁殖啊，你这病是不是好了？回大人，偶有发作，难以自控，不能承认好了。那精神异常的帽子可不能摘，万一弄死个人啥的，可凭着这身份免去一应罪责。只是得对监护人来福好一些啊。哎，若是你这病当真好了，凭着你的才学，今岁再参加乡试，定能中个举人。本官再举荐一下，也能再谋个一官半职。又当公务员，免了。上辈子最大的理想不就是像现在这样的吗？豪华3进大宅院，还有一男一女2个仆人侍候着，以后出门有车。若是张管家那王八蛋没把那5000两银子败光，就去买点田地当个地主，日子逍遥惬意。而今17岁就已经退休，做梦都会笑醒，好不好？大人抬爱，晚生心领了。晚生也想用一生所学报效朝廷，奈何有心无力。好吧，繁殖啊，本官欠你一个人情，以后若有事，可到衙门来寻我，本官自会为你做主。待会儿本官派捕快来提人，繁殖若是不便，就叫个下人去衙门做个笔录吧。谢大人。就在这时，一师爷模样的人风风火火地跑了进来。大人，彩云湖发现一具尸首。什么？是个和尚。彩云湖发生了一桩命案，季县令风风火火地走了。这不关徐小贤的事，他自然也没有放在心上，左右无事，便抬步向主院走去。这里的院落更大，天井中有亭台游廊，有假山荷塘，还有小桥流水。这狗管家平时竟然霸占了那么好的地方，可惜老婆没穿过来。小家碧玉的妻子配上这江南园林风貌的宅子，岂不爽歪歪？少爷，他深吸了一口气，收敛了情绪，抬步走入了主屋，脸上顿时大喜。大堂里摆着一口大箱子，就凭这么大一口箱子，里面至少也能装个1800两的银子。巨款啊！有了这么多的银子，在这传说中的架空历史中，老子也能舒舒服服的过一辈子了。嘿嘿。只见大箱子的底部只散落着几颗碎银子，他将那几颗散碎银子小心翼翼地捡了起来，放在手心里，又掂了掂，2两，多一钱算我输。来福压着张管家走了过来，他扑通一声就跪了下去。没等他卖惨，徐小贤一脚就踹在了他心窝子上。少爷饶了我。志蕊，给少爷搬一把椅子来。来福，给少爷拿一把刀来。志蕊倒是跑去搬椅子了，求生欲望极强的来福却弱弱地说了一句：少爷，小人真不是您的看护人呀。完了，这狗约的张管家当真把所有银子都败光了，少爷肯定会很生气。少爷一生气，那病一发作，一家伙把他砍了，我就摊上大事了。来福，小人在。狗东西，还敢和少爷我讨价还价了？少爷说你是我的看护人，你就是。啥废话那么多，去取一把刀来。小人这就去。来福垂头丧气，心如死灰地走了。志蕊搬来了椅子，徐小贤坐在了管家的对面，抬起头来，让本少爷再仔细地看看你的这张脸。少爷，说是谁指使你在少爷头上作威作福的？我数3声，若是你敢不说，少爷我这就剁了你胃口。3、2。少爷，小人说，小人这就说。快说。是当今的中书舍人徐瑞，徐大人。中书舍人，京都五品官啊，看来是这原主的爹的9恩怨了。除了他还有谁？回少爷，奴才本就是徐大人曾经府上的管家，奴才真的是受了徐大人的指使，前来这梁邑县当了徐府的管家的。这一切都是徐大人的指使。他说让奴才盯着少爷，只要不让少爷死在奴才手上，随意奴才怎么做都行。奴才句句实言，没有一句谎话。我爹当年是怎么回事？这个奴才也不知道啊。奴才来这府上的时候，就只有少爷和志蕊2人。那时候少爷才3岁，志蕊才1岁，差点就快饿死了。奴才那些年也是8心8肝的带大了少爷和志蕊，念着这份情，还请少爷高抬贵手。看这样子应该没有骗我，那就记住徐瑞这个人，以后再想办法去弄个明白。那少爷，我的银子呢？少爷啊，小人该死！我没说要你活啊，我问你银子呢？5000两啊！你知道5000两银子是多少吧？你就给少爷我留下了2两。老子的银子呢？快说，不然老子扒了你的皮。少爷，那些银子小人没有藏着，全花在了。
老管家年轻时入过宫，是个太监，可告老还乡后，却每天坚持去妓院，而且还必须点当红的头牌。没人知道他点头牌干嘛，但主家的5000两银子早已被他花光。快说，老子的银子呢？5000两啊！你知道5000两银子是多少吗？你就给少爷我留下了2两。老管家又连磕了5个响头，额头的血已迷糊了他的眼。少爷，那些银子小人没有藏着，全花在了兰闺坊的头牌思思姑娘的身上了。你放屁！我记得你不是阉人吗？小人就是顺不过年轻时的那口气，所以就想着过手瘾也是好的，败了少爷的银子。少爷您大人大量。杜师爷，救我！卧槽，这老管家张秀在梁义城颇有些名气，今儿怎么这么惨？不是说这徐府恶奴欺主，那许凡之是个懦弱无能之辈吗？这是谁来为许凡之撑腰了？徐小贤一听外面的动静，知道是季县令派了人来，他起身走了出去。来福正好提着一把砍柴刀走了过来。少爷要杀人啊！完犊子了，我得去背锅，我冤啊！来福还没反应过来，徐小贤一把就夺过柴刀。杜师爷，救我！少爷不要！凡之，冷静！今天谁拦我砍死谁！杜师爷带着2捕快擦了一把额头的冷汗，压着人飞快地离开了徐府。太吓人了，精神病人太可怕，那来福太可怜了。志蕊，把这主屋收拾出来，少爷我以后就住这里了。好，来福啊！小人在。备车，待会咱们出去散散心。徐小贤站在阳光下，手里还在掂着那2两银子。人家兰闺坊的头牌思思姑娘凭本事挣的银子，我总没可能去要得回来吧？那么来到这个世界，面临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赚钱。好像大多数的穿越者都会面对这么个无聊的问题。不，傅小官那厮除外。还有一个退婚的无聊问题，傅小官也没遇见。老天爷偏心啊！徐小贤抬头望天，蓝蓝的天上飘着朵朵白云，白云如絮，春阳正好。好个屁！现在怎么搞？这婚干净利索的退了，这府邸也回到了手里。可是这2两银子，他又掂了掂，这就是全部的家当了。现在最紧要的当然就是解锁这第一关。对于穿越者而言，赚钱这种事应该很简单吧？好吧，还是先得去了解一下市场吧。这书呆子的记忆里，除了那些屁用没有的知乎者也之外，啥都没有。再穷能穷得过3年前开始扶贫的百花村村民们吗？穿越之前，徐小贤是个扶贫干部，经过3年努力，百花村而今正是百花盛开的季节，游人如织，日进斗金了。好不容易种出来的桃子，可自己却穿到了这里，真是造化弄人。作为一名扶贫干部，他掌握的实用技术还是蛮多的，比如穿越人士最常用的那些招数，酿酒、造纸、做香皂等等。当然他最擅长的还是水果花卉种植，孵小鸡、给母猪配种等等种养殖技术。可他看着这满园的灿烂美丽的花，觉得养花恐怕不会有人买。至于别的项目，没钱说个蛋蛋。这该死的张秀，5000两银子啊，就剩下2两银子，这日子你是打算怎么过下去的？现在弄得我如此被动，实在该死。对了，好像就快到给志蕊和来福发月钱的日子了。要想人家跟着自己混，这工钱可得给及时，不然人家跟着你图啥？志蕊还好糊弄一点，那丫头傻傻的，对我的话唯命是从。估计拖欠2个月工资，他不会跑。来福可是要用来挡枪的，说好的得对来福好一点，可不能食言，不然这家伙恐怕真会跑。话说徐小贤在家里吃了一碗寡味的面皮汤，带着志蕊和来福出门的时候，梁义城外彩云湖畔季县令已经带着人将那淹死的和尚拖回了衙门。原本京剧的少男少女们终究还是觉得谈情说爱更重要一点，心里的那盎然春意最终战胜了京剧，3、5成群的又聚集在了彩云湖畔的绣楼前。小姐，老爷不是已经把婚书取回来了吗？这事儿已经过去，就当未曾发生一样。我知道，子儿，我饿了。徐小贤生了什么模样？奴婢也不知道呀。不是，小姐你还想着他做甚？吃饭。志蕊，你说那位季月儿生的什么模样？奴婢未曾见过，却听说了一点这位继府千金的事。说来听听。继府有2女，季月儿小姐乃是长女，她还有个孪生妹妹季星儿。听说月儿小姐年方18，诗书满腹，是从长安城回乡隐居的大臣名士张桓公。奴婢还听说这姐妹2人生得极为美丽，可是咱们梁义县出了名的并蒂莲呢。双胞胎并蒂莲，这小丫头怕是对并蒂莲有什么误解。车外渐渐热闹了起来，徐小贤掀开了车帘，瞧了瞧街道旁低矮的门脸，多为苍蝇馆子。这时候正是午时，馆子的生意都还不错。志蕊，少爷平时出来的少，你给我说说这梁义县的地貌。少爷，这梁义县就3横3竖6条街道，白天最繁华之处在西市街，那里的商品琳琅满目，是最主要的集市。而晚上最繁华之处在淡水巷子，这地方有梁义县唯一的一座青楼兰闺坊。我们现在在淡水巷，
这有我们凉邑县最大的一处酒楼淡水楼。酒楼，先去西市街瞧瞧。若一时半会找不到合适的买卖，就去一趟淡水楼。小县城确实比较小，也就盏茶的功夫。马车抵达了西市街口，徐小贤和志蕊下了车，便看见这街巷里如织的人群。他带着志蕊走入了一家名为朱氏绸缎的布行，里面有一小姐带着几个婢女，正在挑选着料子。周小姐，这几匹料子可是昨儿刚到的货，产自苏州苏氏织造，真正的苏锦。您瞧瞧这华丽的色泽，这精致的图文，您摸摸这细腻的质地，若是请了刘一手亲自为您量身裁剪，必然是一件最精美的裙子。那好，把这一匹还有这一匹，这个也不错，都包上吧。叫个人送到刘一手的铺子去，顺便告诉刘一手一声，请他明儿到府上为本小姐量体裁衣。就这样，得走了。好嘞，小老儿这就为周小姐包上送去。走了，月儿可还在彩云湖等着我呢。若兰，你刚说月儿在彩云湖？哟，大表哥，怎么听见月儿这名字就失了魂？他不是已经和那疯子订了婚了吗？他怎么去了彩云湖？你就不知道了吧？季县令怎可能把月儿嫁给一个疯子？昨儿月儿可是和我说了，今儿个季县令会去那徐府上取回婚书，人家月儿呀可又是自由身了，你朱大少可要盯紧一点，莫要等月儿那绣球抛了出去，才后悔莫及。苏少，莫如咱们也去彩云湖玩玩。随意。二人转身又离开了铺子。周若兰的视线落在了那苏少的背上，颇为惊讶。朱家可是这凉邑县的首富，最大的布商。那朱大少爷朱重举可是个鼻孔朝天的主，居然在那叫苏少的面前如此谦恭。凉邑县就巴掌大个地方，可从未曾见过这苏姓少爷。再看他身上穿的那锦缎，正宗的苏锦，正宗的苏绣，难不成是苏州苏家的人？周若兰带着几名女子走了出去，路过徐小贤的时候，微微瞥了一眼，未曾在意。徐小贤倒是看了个清清楚楚，也听了个详详细细，心里惊讶的是，季月儿还当真去了彩云湖抛绣球，他居然还有个备胎。徐小贤扬了扬眉头，又想起了季县令那尖嘴猴腮的模样，心想这古人的审美怕是有些问题。掌柜的，这绸缎怎么卖？公子，10两银子一匹，您看看这料子。暂时不看了，我还有点事。人家买这料子一买就是3匹，30两银子都不带问价的，给穿越人是丢人了。妈的，果然钱不是万能的，但没有钱却是万万不能的。我一定要赚钱，赚好多好多的钱。徐小贤立下了大志愿，却不知道那掌柜的正一脸嘲笑。那少年穿的是最普通的麻衣，他哪里买得起这等锦缎？他连续3年给公猪接生，帮母鸡配种，和村里的兽医学了一身的好手艺。这天，他听说村里的母牛下了1颗蛋，于是就着急忙慌的去看，结果一不小心摔倒在田里，淹死了。醒来发现自己穿越到了一个名叫大陈的王朝。穿越咱不怕，只要有一技在手，生活无忧。于是他准备用前世学到的兽医知识，在古代当个悬壶济世的大夫。然而事与愿违，在西市街晃荡了一下午，他才发现，想要在这古代行医，必须去太医局考行医执照，无证上岗斩立决。看来想要在这古代活下来还真不太容易。徐小贤抬头望天，太阳就快落山，这穿越而来的第一步就走错了，现在还能怎么办？突然他有了点子。志蕊，上车，来福，去淡水楼。去那干啥？待会你就知道了。志蕊愕然张了张小嘴儿，鼻翼两侧的那几粒俏皮的雀斑在夕阳下金光闪闪。他看着徐小贤，心想这失心疯的病好可怕。来福以为少爷这是要带着他们去淡水楼打打牙祭，心里欢喜，放飞了自我，驾着马车在这条僻静的街道上欢快地跑着。突然，就在那街道的拐角之处，一匹雪白的骏马正好也飞快地冲了出来。来福吓了一大跳，连忙勒紧了缰绳。卧槽！天上掉下的林妹妹！看什么看？信不信本小姐挖掉你的这双眼睛？她叫季星儿，季县令的二女儿，也是他那被退婚的未婚妻季月儿的妹妹。今天本来是偷偷溜出来，正准备去彩云湖找姐姐的，哪里知道一拐弯就出这事儿。你家的路拐弯让直行这么简单的道理不懂，这车祸你得全责。本少爷这老马都是你这大白马的爷爷了，他能跑多快？莫要以为是女人就可以胡搅蛮缠。这光天化日之下，你纵马行凶，非但不赔礼道歉，还敢出言伤人。咱们这就去找县太老爷评评理去。凶什么凶？哼，本小姐不和你计较。季星儿弯着腰站了起来，径直下了马车，一瘸一瘸地走向了大白马。徐小贤这就不乐意了，也跟着下了马车，然后忽然发出了一声惨叫，双手捂着额头，砰的一声倒在了地上，然后没了动静。少爷，少爷，来福，少爷死了啊！少爷死了，我这个月的月钱找谁拿去？季星儿一听也吓得一个激灵，连忙也蹲在了徐小贤的身边，伸出一只手来摸在了徐小贤的脖子上。没死，还好。赔钱。
好，我赔钱，多少？你身上有多少？可能有5两银子，就这么多了，全给你。2清。啥2清？你过你的独木桥，我走我的阳关道，相忘于江湖，再见。不对，为啥是我过独木桥？算了，不和你计较。季星儿打马而去，徐小贤视线随之而移。他掂了掂手里的荷包，收回视线一瞧，这绿色的荷包上绣着一个红色的星字。爬上马车，打开荷包，倒出来仔细一数，里面果然有5两6千银子。这词碰得还可以。来福，小人在。驾车慢点，行车不规范，亲人2行泪。你给本少爷记住。小人记住了。少爷，他是我的亲人。淡水巷在淡水河旁，夕阳正好，晚风习习，杨柳青青。老马破车停在了淡水楼前，徐小贤正要下车，却听一个声音吼：喂，把你这破车挪开，这是留给朱大少爷的车位。说你呢，那辆破车。不是吧？这古代人也会争车位？荷包里多了5两银子，徐小贤心情大好，没和小厮计较，随便找了个地方停车，带着2人大手一挥，走，咱们进去。来福屁颠的跟在了徐小贤的身后。志蕊颇为担心的看了少爷的背影一眼，心想少爷可千万莫要在这里犯了疯病，不然会被人家打死的。徐小贤带着2人大喇喇的在靠近厨房的位置坐了下来，一名小二连忙走了过来，从肩头抽下抹布擦了擦桌子，问道：各官要来点什么？把你们的菜单拿来给本少爷瞧瞧。菜单？本店没有菜单。那我怎么点菜？本店招牌有1品豆腐、葱烧海参、油爆双脆、芙蓉鸡片。哟，名儿很是响亮，这就没了。那公子想吃什么？你不妨报个菜名来听听。你听好了：蒸羊羔、蒸熊掌、蒸鹿耳尾巴、烧花鸭、烧雏鸡、烧子鹅、卤猪、卤鸭、酱鸡、腊肉、松花小肚儿、晾肉、香肠儿、什锦酥盘、熏鸡白肚、清蒸八宝猪、江米酿鸭子。这小二也惊得目瞪口呆，这些菜名听都没听说过。这公子背得如此麻溜，显然是经常吃的准儿。难不成这布衣公子从京都而来？我菜名报完了，你就从这里面任选5道菜做给本公子尝尝。小二正无可奈何，掌柜的一脸喜意的走了过来，躬身小意说道：公子，小店当真做不来，在下淡水楼掌柜讨喜，不知公子可知道这些菜品的配方？有戏，银子来了。陶掌柜好。公子好，敢问公子贵姓啊？闲云野鹤，这些菜品出自本公子私厨，私厨你懂吧？陶喜心里一惊，笃定这布衣公子肯定是某个大官家的少爷。小银略知一二。那就好，这些菜品呢是本公子和御厨共同研究出来的，本公子当然会做。怎么，陶掌柜对这些菜品有兴趣？御厨那可是给皇帝做菜的厨子，这位公子不报姓名，还能和御厨共同研究，来头不小啊！若是得了这些出自宫廷御厨之手的菜品配方，淡水楼的生意可就会愈发红火。天，少爷这疯病当真又犯了，把御厨都扯上了，这可怎么收场？他会被打死的。此刻，就连志蕊鼻翼两侧的那几粒俏皮的雀斑都紧张了起来。来福咽了一口唾沫，他的脑子里倒没想那么多，此刻还在回想着刚才少爷报出的那些菜名，听起来很好吃的样子。不对，少爷厨房都未曾进过，他哪里懂得做菜？完犊子了，人家肯定会打死少爷。少爷那疯病一犯肯定会反抗，他会打死人家的。我是他的看护人，我会被官差抓起来，要么把牢底坐穿，要么被判处秋决。来福决定自救。少爷，咱们该回家吃药了。你给我闭嘴！这位公子有病，难怪家里会设有私厨，自言是为了通过膳食来调理。哈哈，若是公子能将这些菜品的配方赠予小银，小银感激不尽。赠送。陶掌柜，你可知道这些菜品的诞生、试制的成本有多高吗？你还不了解他们的商业价值。来福，咱们走吧。来福悬着的那颗心终于放下，他腾的一下起身，这牙祭最好还是不打了，回家喝面片汤才安全。公子稍安，要不公子开个价。陶掌柜，你不识货，这些菜品可是在陛下的菜单里。你这淡水楼若是得了这些配方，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皇家御品这样的名头，你这淡水楼而今之格局，可装不下那么多慕名而来的食客。哦，公子高瞻远瞩，小银自愧不如，还请公子赏个脸，随小银来详谈。这就对了，老子还不把你这古人给忽悠瘸了。其实也说不上忽悠，前世徐小贤能够娶到媳妇，这厨艺就占了1半的功劳，至于另一半是那一手极好的毛笔字，那年头会毛笔字的人可不多了。徐小贤随着陶喜去了3楼的茶室，志蕊和来福面面相觑，怎么办？要不我们去外面等少爷？可还没等他来得及好好感受，就迎面撞上了一辆马车，不仅摔得屁股生疼，还被对方讹了5两银子。哈，姐，你的意思是我被那家伙给骗了？你想啊，你说他是个16、17岁的少年，也不过就是撞了那么一下，你都飞到天上去了都没事，他怎么可能突然就昏厥了？不过是为了讹诈你一点钱财罢了。不过你冲撞了人家，还砸坏了人家的车顶，也理应赔偿。哼，若是再让本小姐遇见，看我怎么收拾他。你啊，那少年有那份心智，我担心你还要吃亏。算了吧，又没什么大碍。可是我这个月的零花都没了，这才初3，可怎么过呀？回去我给你。就知道姐姐才是对我最好的。月儿，既然那傻子识趣退回了婚书，今儿你怎么不抛绣球呢？感情这种事是缘分，不急。还不急？
我都替你急的。月儿呀，你究竟想找个什么样的人呢？我也不知道呀，能够对我好一辈子，这就够了。不过，算了，终究是个缘分。看什么看？你想都别想，我姐才高8斗，你连1斗都没有。啥时候你能做出比我姐更好的诗词文章再说吧？哼，男人。时候不早了，我在淡水楼订了一桌席面，为苏公子接风洗尘，还请诸位美女赏个薄面。我就不去了，你们去吧。这怎么成？苏少爷从苏州远道而来，你可是咱们良义县的地主之一，可莫要让苏少爷回去说咱们良义县不懂待客之道。久闻月儿姑娘之大名，在下倒是也读了一点诗书，还想请教一番月儿姑娘的诗词文章。若是月儿姑娘有暇，莫如一同聚聚。让苏公子见笑了，请教2字小女子可不敢当，那就恭敬不如从命，谢朱公子和苏公子的邀请。月儿，我还邀请了竹林书院的大才子楼永年楼解元，明儿他将动身前往京都喜灵参加会试，正好一同为他送行。季月儿微蹙了一下眉头，未知可否。一行人各自上了马车，季月儿骑在了季星儿的大白马上，心想那解元本应该是徐小贤的，可最终他却什么都没有得到，就连父亲也不知道缘由。一行人接了那位解元，楼永年来后，径直的来到了淡水楼。刚下车马，就见到那淡水楼掌柜陶喜正在恭敬的送一位公子出来，二人在那门口作别，甚是亲热。那公子正是徐小贤。姐姐，那少年就是讹我的那人。喂，那不是徐小贤吗？什么？你说他就是徐小贤？哪个徐小贤？咱们这良义城还能有哪个徐小贤？当然就是那疯子了。季星儿张了张嘴巴，那书呆子不是，那疯子讹诈自己的时候，哪里有半点疯子的模样？惊得像猴似的，肯定是楼永年认错了人。你没看错，我和他同窗5载，华成辉我都认识，怎可能看错？和那家伙同窗5年，却没说上5句话。哎，要说起来吧，徐小贤也是可怜，他确实极有才学，但就是太老实太懦弱，不懂变通，不分五谷，不知冷暖，其实就是个傻子。季星儿一听，心肝一痛，因为他刚才被楼永年嘴里的这傻子给骗过，岂不是说本小姐连那傻子都不如我？而此刻，淡水楼的掌柜陶喜胸口也同样被狠狠地扎了一刀，因为他刚花了200两从徐小贤手里买了2道菜谱。如果真的如众人所说，那他岂不是被骗了？陶掌柜啊，你这又是怎么了？不就是个疯子吗？值得你？陶大掌柜目送着离开。不是，朱公子请，诸位公子小姐里面请。那徐小贤进来干啥？吃饭。当真？一行人上了2楼雅间，陶喜慌忙取了其中的一道菜谱，风风火火地跑去了厨房。这道菜品的名字叫平桥豆腐，豆腐100两银子的豆腐，陶喜不喜，他真的很想哭。卖给陶掌柜的那2道菜，要不了多久，恐怕就会火爆良义城。到时再去一趟淡水楼，再卖几张菜品方子给那陶掌柜，银子不就来了吗？嘿嘿，他还不知道自己的身份已经被识破，还想着口袋里有了银子，要吃点好的补补先。志蕊，明儿去买几只老母鸡。另外呢，少爷给你列个单子，你照着这单子去采买一些食材，少爷教你做菜。啊，做菜？教我做菜？少爷，你难道不知道这10几年来，你连厨房在哪里都不知道的吗？喂，听到没有？哦，好吧。少爷跟着那掌柜的去了楼上，也不知道干了啥。下来之后，少爷的脸上就一直洋溢着笑意。不过无论如何，少爷没有被人打死，那掌柜的居然还送了少爷出门。难道是少爷凭着这英俊帅气的脸折服了那掌柜的？志蕊，你再打听一下咱们这城郊有没有人卖田产，若是有，问问多少银子1亩，咱们家得置办一些田产家业了。少爷的病好像又开始发作了，今个不过是从那漂亮女子手里骗来了5两银子，加上府上搜来的2两，7两银子，你说要买田产？怎么不相信呀？少爷，我有银子了。少爷说有银子了，他和那掌柜的上楼待了盏茶功夫就有银子了，难道少爷他少爷委屈少爷了，少爷为了这个家付出的实在太多了，以后少爷千万别再去了，若是传了出去，少爷以后还怎么做人呀？你哭啥？本少爷不过就是卖了2张配方，怎么就上升到了无法做人这样的高度了？等等，你不会以为少爷我把老子想成什么人了？不许哭，少爷的银子来得清清白白，可不是你想的那样。志蕊撩起衣袖擦了擦眼泪，看着面前这单薄的少爷，却觉得少爷一下伟岸了起来。
为了这个家，少爷不容易啊。少爷是个书生，有着书生的尊严，他肯定是不会承认的，但他却在默默地承受着。少爷太伟大了。志蕊正这样想着，马车来到了一家豆腐铺子前，摊子上还摆着一个豆腐。停车，停车！孙二娘嫩豆腐，老板娘来一块豆腐。2个铜钱，自己拿。徐小贤拎着豆腐上了马车。那胖女人身后的房间里走出来一个男人，好像是徐小贤。徐小贤，那疯子买豆腐作甚？可能是想一头撞死。神经病，卖完了收摊。少爷买豆腐作甚？今儿晚少爷给你们做一道淮扬名菜——平桥豆腐。淮扬是哪里？扬州。唉，少爷这个病药不能停，您得去抓药了，又得花去1两银子了。而另一边的淡水楼，陶喜正一脸茫然，因为这道平桥豆腐做出来了，那味道简直不要太美。他夹了一块豆腐，吹了吹，塞到了嘴里。清香爽滑，汤汁醇厚。这豆腐居然吃出了河鲜的味道，难道是自己的口味出了问题？大牛，你尝尝这道菜，说说你的感受。大牛是这淡水楼的主厨，这道平桥豆腐就是他按照那方子亲手操办出来的。他也夹了一筷子，塞入了嘴里。掌柜的，这道菜要报。90%的人都不知道，其实古代人做的菜贼难吃，辣椒在16世纪才传入中国，所以在此之前根本就没有麻辣风味。再加上酒楼多以果腹为主，食材单一且调料不足，因此很多菜名听起来精妙绝伦，但却寡淡无味。这不，号称梁邑城第1酒楼的淡水楼亦是如此。苏少爷，这道清蒸河鱼可是咱们梁邑县出了名的招牌，您尝尝。味道尚可，但若细品，泥腥味却尚未去除。那这道红焖鸡采用的是3年以上的老母鸡，您品品。火候老了3分，略柴。牙口好，莫要说柴，就是树也能啃了。星儿说的有理。来，大家一起吃吧。正在此时，酒楼掌柜陶喜亲自端着个大盘子走入了雅间。诸位公子少爷，小店得了一新菜品，请诸位品尝一二。豆腐，2个铜板1块的破豆腐也能入这席面。没见这清蒸河鱼和红焖鸡啥的都入不了这位苏公子的法眼，你端上来一盘豆腐，你呀这是给老子添堵来着。陶掌柜的，小银在，拿下去吧。咱们这一桌可是季县令家的千金，周家药铺的大小姐，还有去年考中解元的才子，苏州来的豪门苏少爷。咱梁邑县虽说穷，但用一盘豆腐招待贵客，这也太掉价了。不是，朱公子，您听小银说，这道菜……行了，你的好意呢，我心领了，下去吧。陶喜很是遗憾，却无可奈何。他正要将这道菜端走，苏州来的苏少爷却使劲地嗅了嗅。慢，他仔细地看着这道菜，色香味俱全，就是没有冒烟。按理说这道菜肯定是刚出锅的，可他怎么就没有冒热气呢？带我尝尝。切，装，不就一道豆腐吗？只见苏少打了一勺放在了嘴边，使劲地嗅了嗅，然后送入了嘴里。味道如何？苏平安连连点头。此刻他的味蕾已经爆炸，那滚烫的豆腐弥漫着鸡汁鱼汤的浓鲜味道，充盈在他的口腔。这种感觉比之他熟悉的苏州菜更有冲击力。见此，朱少爷赶紧打了一勺塞到了嘴里。好吃，太好吃了！来，大家尝尝。不就是豆腐吗？难不成还吃出了山珍海味的那种感觉？于是其他人也分别打了一勺，准备品尝。直到这时，苏少才从刚才的震惊中回过神来。妙极！这道菜叫什么来着？回公子，此菜名为平桥豆腐。平桥豆腐，平桥在哪里？小银不知。这道菜品你们瞧瞧，味道封存于豆腐，融入了鸡汁与鱼之鲜美，豆腐鲜嫩柔润，入口间仿佛见3月春阳，是那3月春阳下茵茵绿草潺潺，溪流艳艳，百花所融合而成的醉人心脾的大自然的味道。吃个豆腐，你居然吃出了大自然的味道，哼，这厮装得太过分了。好，那咱们就尝尝这大自然的味道。这味道真的很美。果不其然，所有人在品尝了过后都赞不绝口。此平桥豆腐当为人间美味，了不得。这道菜品问世，这淡水楼的生意定然会更上一层楼。掌柜的，这道菜品从何而来？咋的了？又不是问你要方子，就是问你怎么得来的，有难言之隐。
那个，你们进来的时候，不是正和徐小贤擦肩而过吗？此话一出，在场的人都一脸震惊。你是说这道菜是徐小贤弄出来的？不瞒诸位，就在诸位到来之前，徐小贤将这菜品的方子卖给了小银。那疯子不是，这平桥豆腐的方子是徐小贤捣鼓出来的。这小银不知他从何得来，但想来应该是他独家创造的。永年兄，徐小贤会做菜。他寻常带的食盒都仅仅是一点白饭配酸菜，从未听过他会做菜。可能他是从哪里偷来的？不，小银觉得就是徐小贤发明的这菜品。何以断定？因为徐小贤虽然仅仅卖给了小银2张房子，但现在小银细细回想，他似乎还有很多。姐，那徐小贤莫非病好了？姐姐季月儿并没有回答他，因为今晚的事情还在让他震惊不已。品尝完豆腐后，在苏大少的要求下，整桌的菜肴全部被撤掉，然后换上了那2道菜品。另一道菜品名为拆烩鲢鱼头，以鲢鱼头为主料，配上此时正好的油菜心，那味道简直令人回味无穷。2道菜都精彩绝伦，每一道都令所有人赞不绝口。这样2道鲜为人知的菜，自然没可能是从未出过凉邑县的徐小贤能够偷来的了。那么他又是如何创造出这些菜品的呢？书案上摆着那张取回来的婚书，季月儿并没有将它打开再看看。此刻他的脑子里也极为疑惑，梁一成所有人眼里的书呆子、傻子、疯子，他怎么就能做出那么美味的菜品来呢？听娄永年说，徐小贤的兜里1年4季都不会超过5个铜板，他根本没钱去买那些食材。苏平安说，这样的菜品定然需要千百次的试做调整，才会有而今这样的味道。说来说去，这就说不明白了。最后苏平安给出的结论是，所谓疯子，其实就是在某些地方有异于常人之处，所以徐小贤恐怕是因疯得福，以至于他对菜肴有着极为敏感而且细腻的认识。这样的解释当然牵强，但除此之外又无法解释。可惜他菜做得再好，终究还是个疯子，最多也就是个手艺了不得的厨子，却不是君子，因为君子当远庖厨。华神医的诊断错不了的，别去管他了。这里是5两银子，你收着，可莫要出去乱演。你们这些日子尽量不要出门。爹爹请坐，发生什么事了？今天早上彩云湖发现一和尚尸体，是城外青云寺的，他身中5刀，刀刀致命，明显是被人杀害的。紧接着中午城北杨柳巷的杨员外报案，说他儿子昨天刚结婚，今天就被发现死在婚房，被砍了10刀，头都被割走，至今没找到。儿媳妇遭侵犯后上吊自杀，目前凶手还没抓到。你们千万记得莫要出门。女儿知道了，爹爹，劳烦爹爹取回了这婚书。女儿有个不情之请，还请爹爹答应。啥事？徐小贤那府上不是有个恶奴妻主吗？女儿想请爹爹帮他惩治一番。你不说，我还差点忘记了这茬。今儿一早去徐府，正好看见那徐小贤惩治恶奴，那小子下手狠啊，将那恶奴用那柳条抽得血肉模糊。对了，咱们家可不欠他的，他用这婚书换那恶奴一条命，那恶奴而今正关押在牢房里。等今日这3桩命案破了，为父再去处理他那破事。爹，你说他已经将那恶奴给收拾了？是啊，若不是有华神医此前的诊断，为父还以为他那疯病已经好了。就这样吧，时候不早了，你们早些歇息。记得莫要出门。季县令起身离去，季月儿呆立当场，难以置信，那徐小贤今日将欺负了他14年之久的恶奴给收拾了，又弄出了2张了不得的菜品，还卖给了淡水楼。这一切岂是一个书呆子、傻子、疯子能够做到的？姐，我觉得吧，他那是间歇性发病，但终究有病，你可千万别对他起了心思，万一他发起病来又干出裸奔这等惊天动地的大事，那可就太吓人了。明，你去徐府偷偷的瞧瞧他究竟在干什么。爹不是说不让出门的吗？5两银子。行。口袋里有了银子，这睡觉都踏实多了。对了，那侧院里还有个宝贝登山包，得取过来，可千万不能被贼给偷了。如此想着，他走去了侧院，看到了昨天自己写的那首诗：九曲池头3月3，柳33，香尘扑马喷金弦换春衫。春衫。对了，得让志蕊去买点布，大家都应该做2身新衣裳了。
来到这世界3个多月了，前世的妻子在这样的季节里总是喜欢穿上一袭翠绿的长裙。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随手磨墨前世忠诚回忆。他取了一张纸，落笔于纸上：锦瑟无端50弦，一弦一柱思华年。庄生晓梦迷蝴蝶，望帝春心托杜鹃。沧海月明珠有泪，蓝田日暖玉生烟。此情可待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这是一纸极美的簪花小楷，淡雅清秀，极显柔美。接着他转身从床下拖出了那登山包，然后回到正院。此时来福突然跑了过来：少爷，少爷，啥事？志蕊把鸡和那些食材买回来了。好，你先去杀一只鸡，少爷我随后就到。有鸡吃。昨晚少爷做的那豆腐味道实在太美，就那样的美味儿，少爷居然还摇头叹息，说少了几种最重要的配料，平桥豆腐变成了水煮豆腐，失败。来福极其期待，兴奋地跑向了前院厨房。徐小贤则在登山包里掏出来一个土豆，这玩意儿是他离开扶贫的百花村时村民们塞到他包里的，没想到现在已经发芽了。他将这登山包塞到了床底下藏好，然后就去了前院。今天他准备炖一锅鸡汤，做一道手撕鸡来尝尝。而就在此时，收了姐姐5两银子的季星儿已经摸到了徐府外。他见四下无人，左脚踩右脚，原地起飞，悄无声息地潜入了进来。地儿挺大，建筑也很是精美，比起我家看起来还要雅致。也不知道徐小贤那爹曾经是个什么人。他鬼鬼祟祟地在府里转了一会儿，很快就潜入了侧院，来到了徐小贤之前住的房间。一进门就被书案上的字迹吸引。锦瑟无端50弦，一弦一柱思华年。庄生晓梦迷蝴蝶，望帝春心托杜鹃。沧海月明珠有泪，蓝田日暖玉生烟。此情可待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此情可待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不对，他能写出这样的诗。可是这府上只有徐小贤一个读书人，这诗自然是他写的。难道是因为父亲来取回了婚书，他极为失落？他是喜欢姐姐的，可姐姐终究没有嫁给他，于是他有感而发，写出了如此精妙却令人柔肠寸断的诗来。此情可待成追忆，确实只能追忆了。唉，可惜了，这疯子若不是疯子，就凭这诗中才华，姐姐也是会很喜欢的。他想了想，将这张纸收入了袖带，得带回去给姐姐看看。这张纸一收，他便看见了下面的这张纸，纸上是一笔磅礴大气的行书，和刚才那小家碧玉般的簪花小楷正好相反。咦，九曲池头3月3，柳33，香尘扑马喷金弦，浣春山，苦笋10余香味美，梦江南，昌门烟水晚风甜，落归帆。3月3，这首诗显然成于昨天。梦江南，他连这梁邑县都未曾出过，梦哪门子的江南？不过这诗中的苦笋10余又是一道怎样的菜呢？想来一定很好吃，若是能尝尝就好了。吃货少女正在咽着唾沫，却忽然听见了外面有脚步声传来，她连忙将这张纸也收了起来，起身躲在了窗后，探出一只眼睛一瞧，便看见一家丁模样的男子正在这院子的一角锄地。这又是干啥？春天来了，徐小贤要种花。少爷接买了2只老母鸡和那些调味品、食材什么的，一共花去了72文钱，剩下28文。待会奴婢将那28文给你，但你得给奴婢1两银子。你拿1两银子去干啥？得给你去抓一副药了。以前张管家那坏人不给银子，少爷你其实都没真正的吃药。奴婢想现在少爷有银子了，这药就得好生吃，毕竟是华神医开的方子，万一少爷吃好了呢？志蕊，少爷告诉你，给你银子可以，但绝不能拿去买药。吃鸡它不香吗？这鸡才50文钱一只，1两银子就是1000文，够吃20只鸡了，营养又健康，以后顿顿都要吃鸡。可少爷这病弱，不赶紧医治，奴婢还是觉得少爷吃药更好一些。得，以后给这丫头的钱不能超过1两银子。盐呢？哦，那柜子上面。青盐。我呸，果然是青盐，味道还带着浓浓的苦涩，这样做出来的菜怎可能好吃？得处理一下，弄点白盐出来。志蕊，咱们府上有没有木炭？有啊，那恶奴冬天用木炭烤火取暖，奴婢昨清理的时候还看见了许多。你去拿点过来。对了，再取几块干净的麻布。少爷要干啥？嘿嘿，少爷要给你变个戏法。徐小贤将这罐子里的青盐疙瘩放在了一个石臼中，捣鼓了半天，又将这些捣鼓好的粉末倒入了罐子里。志蕊惊诧地看着，就看见少爷在往那罐子里加水。哎，少爷，这盐很贵的，你这样岂不是全废了？都给你说了，少爷这是要给你变个戏法。再说这是少爷的盐，少爷想怎么样就怎么样。水瓢拿来。志蕊低着头，极不情愿地将水瓢递给了徐小贤。接着他就看见徐小贤一边加水一边搅拌，然后将这盐液通过那麻布倒入了另一口罐子里。徐小贤用锤子将木炭砸碎，用4层麻布给包了起来，取来了一个倒酒的漏斗，将这麻布包裹好的木炭塞入漏斗中。来，帮少爷，我拿着这漏斗。烧火。志蕊就完全弄不明白了，只能委屈的继续烧火。过了1炷香的功夫，锅里的水分逐渐蒸发干净，留在锅底的是一层淡青色的盐锅巴。他将这盐锅巴铲入了石臼中，猛地一阵捣鼓，
苦涩味儿没有了，志蕊尝尝。咸还是盐？咦，怎么没苦涩味了？怎么样，少爷这戏法变得好不好？这味道纯正了许多，那苦涩味去哪里了？被他给吸走了。少爷怎么会弄这东西呢？盐多少钱一斤？好点的青盐500文，就像咱们府上这种便宜的烈盐200文，更苦更涩。哦，徐小贤打去了鸡汤的浮沫，并没有去想捣鼓盐这种生意，因为这玩意儿是官府专卖，除非能够弄到盐引，这显然不是他一个孤儿穷书生能够搞得定的。接下来，徐小贤一番忙碌，鸡汤的香味儿渐渐弥漫，他捞出了鸡腿肉，趁热撕成条，摆放在了盘子里。手撕鸡用鸡腿肉更好，鲜嫩多汁。调味打汁用盐、醋少许，酱油、白糖。哦，没白糖。可惜还没有油泼辣子，只能用这猪鱼水，味道差了许多，将就吧。再调入一点花椒粉，用胡瓜打底，装盘摆放好之后，浇上这料汁。行了，锅里的鸡汤继续煨着，把这盐放太阳底下去晒一晒，待会开饭。主仆二人离开了厨房，徐小贤去了主屋，志蕊带着一脑门的疑惑去了前院的另一侧晒盐。这厨房就空荡荡的，却散发着诱人的鸡汤味道。季星儿终于躲着来福溜到了这里。好香啊！咦，这盘鸡肉看起来卖相极好，似乎很好吃的样子。哇，好好吃！时近50，得回去了。既然来了，可不能空手而归，总得带点什么吧。少女的心思经过了小小的一番挣扎，最终这诱人的美味轻易地战胜了那道德防线。季星儿轻飘飘地走了，心无愧疚地带走了那盘手撕鸡。志蕊回到了厨房，发出了一声尖叫：呀！少爷，少爷！厨房着火了。我的鸡呢？这个贼有点蠢，大白天的裹着夜行衣，好不容易潜入别人家后，却不偷钱，也不偷粮，反而是偷了主人家写的2首诗，以及厨房里的一盘菜。我的鸡呢？是不是飞走了？真他妈的飞走了！来福，来福，你丫是不是偷吃了少爷我的鸡？姐，快尝尝。我不是叫你去偷偷看看徐小贤究竟一天在做什么吗？你怎么把人家鸡都顺回来了？嘿嘿，姐，我现在确定昨儿晚那2道菜品当真是出自徐小贤之手了，你先尝尝。这味道有些许微辣，些许微麻，还有些许微酸，微甜微咸，好吃。你当真是从徐小贤府上偷来的？嘿嘿，这不是在后院没有瞧见那徐小贤吗？正院也没见人，我呢就溜去了前院，见那徐小贤和他那婢女从厨房出来，正好闻见了鸡汤的味道。姐，你不知道，那鸡汤的味道太美妙了，也不知道它是怎么弄的，反正特香，所以我没忍住就溜进了厨房，正好看见了那案桌上放着这盘鸡，可惜鸡汤太烫，没工夫尝尝。我寻思他不是姐姐你的未婚吗？自家人，手一痒痒就没和他客气。怎么说话的？婚书都收回来了，现在我和他可没有半点关系。这都偷回来了，不吃吧倒是可惜。姐啊，我忽然发现徐小贤也挺不错的，你瞧瞧，你的胃口一直不太好，身子骨儿太弱，就像这里。你看，我比你大多了。你骄傲个啥？还不是在囊肚子里的时候，我让着你，才导致了我这营养不良。再说了，大了有什么好？我觉得我这正合适。后面半句，季月儿的声音略低，底气不足啊。明明是双胞胎的姐妹，面容一样，肌肤一样，身材一样，可偏偏就那地方比妹妹小了许多，这气不气人？姐，我不是那意思，我的意思是我寻常吃的可比你多了，你这分明就是营养不良。而徐小贤做的菜呢，比如昨晚那2道，比如这一道，都极合你的胃口。莫如就嫁给他，你一定会和我一样大的。季月儿不语，只是一味的埋头大吃。季星儿见状也不说了，赶紧上手。很快，二人就将手撕鸡一扫而空，就连下面垫底的胡瓜也吃完了。姐妹二人都还意犹未尽。好吃哦！对了，我还从徐小贤府上顺来的2首诗，你瞧瞧这个，我觉得你看过之后就想嫁给他了。九曲池头3月3，柳33，香尘扑马喷金弦，浣春山，苦笋时鱼香味美，梦江南，昌门烟水晚风甜，落归帆。这是他写的，在他后院的屋子里看见的。那徐府不就他一个书生吗？还能有谁？肯定是他写的了。也对，他毕竟是去年的解元，虽然落了榜，但能写出这样的诗来，似乎也在情理之中。这是簪花小楷，好字啊！锦瑟无端50弦，一弦一柱思华年。庄生晓梦迷蝴蝶，望帝春心托杜鹃。沧海月明珠有泪，蓝田日暖玉生烟。此情可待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季月儿沉醉在这诗里，他仿佛看见了那少年拨弄着琴瑟。少年才17，他是个书呆子，但在这首诗中却用情极深，还为情所伤。他是书呆子，但他并不傻，他的内心是渴望这份情的，只是他不善于表达，更不善于拒绝，所以他毫无条件地归还了这份婚书，却在无人时候写下了这首诗，将他苦痛的心情留于纸上，却还给了我一个自由。季月儿忽然泪流满面，他哽咽着，任凭泪珠儿落在了这纸上。锦瑟无端50弦，一弦一柱思华年。妹妹，他将相思锁在这一弦一柱之间，庄生梦蝶叹人生若梦，往事如烟。他终不得志，左右为难，到头来仅是一场凄苦梦幻。
姐，醒醒，他有病，还是不治之症？你不会又想嫁给他了吧？仙儿，你不懂，他现在肯定比我更难过。怎么样，来福，本少爷炖鸡是不是已决？是，这鸡能死在少爷手上，也不枉活着一遭。只是可惜了我那盘手撕鸡，那可是最嫩的2只鸡腿做的。来福，最后给你一次机会，当真不是你偷吃了少爷我的那盘鸡？少爷，小人一直在那后院锄地，那一盘鸡生的什么模样，小人都不知道。若是小人偷吃了，当被这五雷轰顶。哼，谅你也不敢骗我，看来这府上不太安全，得养一条狗来护院。徐小贤若有所思地说着，主仆3人其乐融融，日子就这样不咸不淡地过着。徐小贤兜里有了银子，却终究没有给志蕊超过1两，志蕊也终究无法去周氏药堂给少爷抓回那方子上的药来。少爷一直没有吃药，他那病似乎稳定下来了，因为少爷这些日子要么看书写字，要么就是捣鼓吃的。时光就这样悄然过去。这一天下起了一场春雨，志蕊买了一应食材回来，见少爷依然如往昔那般看书，想起今日听闻的这小县城里的事，觉得应该说给少爷听听。少爷，3月3那天死了那个和尚的案子至今未破，街上有许多衙役在巡逻，听说凉州巡查使都来了。不就是死了个和尚吗？还惊动了凉州的官人。可3月3那天不仅仅死了个和尚呀，城北杨柳巷杨员外家还死了个儿子和儿媳妇。这一天可是3条人命，了不得的大事。那和尚和这2人的死有关系？奴婢听说那和尚可不是什么好人，是个花和尚呢。街坊们说，恐怕是那夜里这花和尚摸到了杨员外儿子的婚房，做了那龌龊之事，被新郎撞见，便杀了新郎，新媳妇受了玷污，也只能取了3尺白绫寻了短见。那和尚为啥会死在彩云湖里？这街坊们没说。别去搭理这种破事，我叫你问的田地的事呢。这太平年头，大家日子都还过得去，衙行里都没有人卖田地。好吧，对了，来福呢？少爷不是叫来福去找一条狗吗？弄条狗这么难，都好些日子了，难不成来福这厮借着找狗的由头在外面鬼混？看他回来，我不收拾他。你去把羊肉清洗一下，咱们中午炖羊肉吃。志蕊起身，飞快地向厨房跑去，裙子飘舞，就像一只田里的蝴蝶。说到田里，徐小贤突然想到一件大事儿，他赶紧走入了主屋，从床下拖出了登山包，在里面掏呀掏，掏出了4个拳头大小的土豆，又掏出了一把匕首，接着坐在了院子里晒着太阳，切着土豆。4个土豆出芽良好，他小心翼翼地将土豆切成块，然后往这土豆的切口处涂抹着草木灰。突然一阵狗叫声传来，少爷抓到一头大的。你这是花钱买的？不是，不知道谁家的，小人顺手就给套回来了。卧槽，这操作可以啊，还挺凶。将这货牵去前院拴好，以后就叫他常威了。这么大只狗，也不知道能不能养得熟。若是养不熟，炖的熟。徐小贤没再去理这事，他将涂抹好草木灰的土豆块包了起来。这玩意得放1天，明儿去种上。这些天，徐小贤看了许多杂书，确定了这个世界没有土豆这东西。那这4个土豆可就是祖宗级别的了，得靠着它们繁衍无比金贵。等他的子孙后代多了，土豆炖牛肉，锅巴土豆，狼牙土豆，想想都觉得幸福。对了，张管家那货被丢在监牢里。季县令而今摊上了这么一桩命案，估计正忙，也不知道那狗奴才死在了监牢里了没有。下午去瞧瞧。古代官府的技术落后，但破案率却高达100%，因为当一个案子找不到真凶时，他们就会抓白鸭。而所谓抓白鸭，就是随便找个犯事儿的人，用来顶替无法破解的命案人犯。3月3，梁义成出了3条命案，一晃10几天过去，县令季大人毫无头绪，心想不如抓个白鸭结案算了。可就在这时，上面的巡查使却突然造访。这都过去10余天了，这案子还丝毫没有进展。季县令啊，不是本官为难你，上面的大人说了，今年的京察可不是派人来走过场而已，所以别想着抓白鸭蒙混过关。下官一定尽力。你还有2天的时间，若是在这2天之内还是破不了案，是，下官这就加派人手去办。等等，听说季县令有2朵金花甚是美丽，本官有一犬子，而今也年满18，若是季县令有意，莫如咱们结个亲家。犬子已在来梁邑县的路上，明就应该到了。这亲家一结，案子的事就好说了。不知季大人意下如何？听说这周巡使的公子可不是个好东西，仗着家里的权势，欺男霸女，无恶不作。无论如何，女儿都是不能嫁给他的。下官不敢高攀，小女而今已有了意中人，还请周大人谅解。哦，本官听说你那长女季月儿倒是曾经许了一户人家，那少年郎好像叫徐小贤来着。不过本官又听说那徐小贤得了精神异常之症，季大人你亲自去拿回了婚书，这就是自由身了吗？再说你不是还有一个女儿叫季仙儿的吗？请周大人原谅，星儿媳舞刀弄剑，下官怕伤了令公子。哦，对了，下官还得去办那案子，先走一步。双胞胎并蒂莲，我儿一定会很喜欢。
这位巡查使大人没安好心啊！他哪里是来督办这案子的？他这是来防着老爷抓白鸭的。他想用老爷你的女儿做威胁，若是破不了案，要么丢了官，要么就得遂了他的意。办案吧，咱们再去杨员外家瞧瞧。郑县尉，你带着衙役再去走访一下杨柳巷的街坊，重点问问3月初2那天晚上杨府婚宴可有陌生人前来。老子不啃骨头，要吃羊肉。汪你妹啊！你他妈再汪，老子今儿晚上就可以加餐了。来福，小人在。这常威不听话，你就给本少爷好生收拾，没事就打打，打不服就炖了。好，小人觉得也是炖了的好。哼，你就是个吃货。走，春光明媚，咱们出去溜溜。少爷，咱们去哪？不就6条街巷吗？都去走走。来福驾着老马晃悠晃悠，就来到了杨柳巷子。一阵唢呐锣鼓声传来，徐小贤探出脑袋一瞧，有人在送葬做法事，正好遇见2具棺材抬了出来，马车无法前行。徐小贤干脆就下了车，想瞧瞧这古人送葬是个什么模样。少爷，那是杨员外家，就是前面奴婢给少爷说起的那事。哦，就是3月3那天杨员外家新婚的儿子儿媳死了，放了这么久才出殡，案子还没破呢。若不是这天渐渐开始热了尸首，无法存放，恐怕县令大人还不会允许下葬。这都10来天了，还没破案。可不是吗？奴婢听说县令大人也很苦恼，不是连凉州巡查使下来了吗？也是，这年头可没监控，破案是一件技术含量很高的事。只是都这么久了，现场肯定早已被破坏，弄不好凶手都不知道离这梁邑县多远了。徐小贤正好奇地看着，便看见季县令带着个师爷，一脸漆黑的从杨府大门里走了出来。季县令的心情明显不好，这时候可不能去问那破管家的事。他正要转身上马车，却不料季县令抬头，正好看见了他。官之留步，走，找个地方坐坐。嘿嘿，大人莫要忧愁，天网恢恢，疏而不漏，这案子迟早总是会破的。这小子倒是会宽慰人，但剩下的时间只有2天，莫要说破案，连头绪都没有破个屁啊！今儿寻你倒不是为了破案这个事情，那大人还有何忧愁？是这样，那婚书我不是取回去了吗？是啊，确实取回去了。待会儿我再给你送到府上。不是，大人，买卖离手就没有反悔的道理。哼，怎么，我女儿嫁给你还委屈你了？不是，哎呀，我有病，这您知道的。华神医那诊断书还在晚生那府上。这不是什么大事，傍晚时分我就将婚书给你送去。不对，此中必有猫腻。没有哪个正常的父母会将自己的女儿许配给一个疯子。大人，晚生以为此事不急，要不咱们聊聊这案子的事。不急，老子都快急死了，你还不急？你若是不接这婚书，本官回去就把你那管家给放了。你可知道他还有8个狗腿子，就在梁邑县。大人，叫我岳父大人。徐小贤大惊，连忙从袖袋中摸出了一张手绢，顺便带出了一个翠绿的荷包。他将这荷包放在茶几上，拿着手绢就要给季县令擦脸。季县令的视线却落在了这荷包上，顿时皱起了眉头。这荷包上面绣了一个大红的星字，这是他2女儿的荷包。难道这小子当时那么爽快地交还婚书，此刻却扭扭捏捏不愿再接受？这是因为他和星儿有了私情，一个女儿被丢入了火炕，老子的心都痛极了，还要再搭一个女儿进去，这万万不可能，这事儿不可生长。回去之后得和星儿聊聊。我就当是你敬了我一杯茶，这敬的茶也喝了，接下来咱们说点正事。傍晚你在府上等我，我将婚书送去，这事儿就这么定了。你记住，你要娶的是我的长女季月儿，把季星儿忘掉，这是老子的底线。不是，什么叫把季星儿忘掉？我他妈都没见过季星儿，我连季月儿长什么模样都不知道。大人，叫我岳父大人。不是，您是不是受了什么刺激？记住了，傍晚时候在你府上等我，老子还有公事，走了。季县令起身就走，留下徐小贤在风中凌乱。促销的货品通常不好，徐小贤好不容易穿越而来，娶妻这种大事岂可儿戏？何况现在荷包里有银子了，牙口也变好了，没必要软饭硬吃。于是他决定去弄清楚这季大人这几天究竟发生了什么。可刚起身，一绿衣女子就走了过来。公子请付钱。多少？极品后馈100文钱。卧槽，2只鸡啊！以后别穿绿色。这公子莫非有病？官差大哥请留步。我操，徐府那神经病怎么跑着来了？官差大哥请留步。大哥，许公子何事？
就想问问大哥，县令大人是不是遇见了什么麻烦？这不是你能管的事，你的看护人呢？喂，把你家少爷看好了，他若是做出什么事来，你这看护人是要担责的。啊，差爷，我家少爷很好，就是出来散散心，刚才还和县令大人喝了一席茶呢，放心，不碍事。第一，县令大人为啥要请他喝茶？对了，那州巡查使咄咄逼人，居然还想要让季县令的千金当他的儿媳妇，就平州阎王那名声，季县令肯定是不会同意的呀。难道季县令是要放出玉儿小姐去啃许小贤这丛回头草？喜公子，你想知道老爷的事？是啊，要不咱们去寻一茶楼细聊。一壶茶2只鸡啊，不去。我看那处树荫不错，下有石凳子一条，末日我们就去那坐坐。敢问官差大哥贵姓？免贵姓刘，名囊，大哥不敢当，以后你就叫我刘捕头得了。刘大哥，是这样，你看季县令怎么说，曾经也差点成了我老丈人是吧？他今儿是不是遇见了什么棘手的麻烦？要说起来，其一呢是这3桩命案确实没有破，还有2天就到最后期限了。这其二呢，只能怪县令大人那2个千金太漂亮，被凉州那姓周的巡查使给看中了。给周巡查使当小的？不是，给周巡查使那儿子当媳妇，这不是挺好的吗？公子有所不知，那周巡查儿子可是出了名的活阎王，季县令把女儿嫁过去，无异于进火坑啊！卧槽！我说刚才季县为啥令非得要送回婚书？原来是想拿我来当盾牌挡枪啊！可人家是巡查使，这一枪捅来，我这屁又没有的小秀才拿什么去挡？他那儿子外号周阎王，显然是一个不讲道理的主，老子拿什么来和这样的纨绔公子去斗？了解完事情的原委后，徐小贤决定自救，想要不成挡箭牌，当务之急就是要打消季县令送婚书回来的念头，而想要打消季县令的念头，唯一的方法就是破案。还请刘大哥将这案子说给在下听听。没用，就2天时间了，该查的都查了，该问的都问了，这时候恐怕棺材都埋上了。老子当了这么多年的捕快，就没见过这么莫名其妙的案子。不能埋，再不埋就臭了。刘大哥，走，得阻止杨府下葬。不是，你放开，相信我，我很快就能破案。你先放开，你答应我，咱们去将棺材拦回来。你放手。徐小贤，你别过来，妈的，神经病太可怕了。这位美人，请问一下，3月初2那天晚上，这杨员外府上闹洞房的人有多少？这位公子，小女子不知呀。咦，那美人儿可知这死敌的新郎官或者是那位新娘子可有挚友或者闺蜜？哎呀，小哥儿难不成是官差？这事儿官差都问过许多次了。新郎官倒是有位好友，就住在这杨柳巷的巷尾，名叫张东来，本是个书生，却3年未能考中，最终落得个以卖卤肉为生的下场。至于那新娘子是西市货郎柳家的女子，生得可人，但听说平日里不太检点。不太检点，这话怎么说？不太检点，就像公子勾引奴家这样。咦！徐小贤胃里一阵翻滚，差点吐了出来。古人真是彪悍啊！现在时间紧迫，3人立马来到杨柳巷尾，果然发现了一家卤肉店。徐小贤下了马车，刚敲门进去，就看到了一个20来岁的邋遢青年。你们是谁？你就是张东来。是，你是谁？你是杨员外家那少爷杨清泉的好友。你究竟是谁？哦，在下人称大臣神探，专业破无头命案。我且问你，你可知道今儿杨清泉下葬？知道，怎么了？你既然是他的好友，为何不去送葬？是这意，小人靠着卤肉摊子为生，得准备傍晚的食材。有理。徐小贤站在了张东来的面前，没再说话，而是直愣愣地看着他，看得张东来心里发毛。这案子县衙捕快都来问过小人28次了。3月初2那天晚上，小人确实有去杨府闹洞房，但小人于4时就已离开，这可有李栋、薛西等人作证。他们是什么人？曾经私塾的同窗。问了一圈后，徐小贤没找到任何线索，可是却在出门前撂下一句话。对了，本神探邀请你明晚虚实至县衙，看看本神探怎么审死人。来福，去县衙。少爷，咱们顺道去周氏药堂抓2副药吧，华神医开的方子奴婢一直揣在身上的。怎么，不相信少爷我是大臣神探啊？少爷，你其实是大臣神经。少爷觉得那卖卤肉的公子就是凶手吗？他当然不是凶手。那谁是凶手？明儿晚上，少爷亲自把凶手抓出来给你看看。来福，去西市先买点东西。对于破案，其实徐小贤目前丝毫没有头绪，时间来不及了，都过去了这么久，哪里还能寻到什么有用的线索？
为了阻止季县令将那烫手的婚书又丢还给他，他只能自救。他现在要赌的是，那凶手没有离开梁邑县。梁天，我说季中谈啊，我儿确实顽劣，但少年人嘛，谁还没有一个荒唐的过往？这一关，本官能够帮你度过。女儿终究是要许配人家的，我毕竟是凉州巡查使，你女儿嫁入我州府，可就是州府的少奶奶了，一辈子的荣华富贵唾手可得。你这县令的官也保住了，两全其美的事，你何苦这样为难自己呢？周大人，就算是本官要丢官，这也是需要等经查结束。有吏部下文，你虽然是凉州巡查使，却还没那本事将本官拿下。本官现在就告诉你，你想都不用想，你那儿子周阎王若是在我这地盘上犯了事，本官一样治他。哼，不识抬举，本官就在这瞧着，你莫要想用白鸭蒙混过关。2天时间一到，本官自然会参你一本。随便。季县令拔腿就走，正想回府上取了婚书，赶紧送到徐府，却见杜师爷匆匆走来。东家，徐府少爷说有急事见您。樊芝，正是。他来做什么？那徐小贤似乎疯病又犯了。此话怎讲？他穿着一身道袍，手里还拿着个小磬，说他能破了这桩命案。就在这时，周巡查也正好走了出来。哟，季大人的风讯来了，走，咱们一同去瞧瞧，介绍给本官认识一下嘛。这是本官的私事，和大人无关。樊芝，你究竟在搞什么名堂啊？晚生是来为大人破案的，就是那3桩命案。荒唐！你给我速回去，在府上等我。季县令啊，依本官看，这位少年生的一副精明模样，还有如此这般出人意料的装扮，说不定他还真能帮你破了这命案。樊芝啊，本官乃凉州巡查使，本官认为人命关天，绝不可草草了事。你既然有这信心破了此案，本官认为你可随意为之，本官等着你的好消息。这货应该就是刘捕头说的那位逼着季县令将女儿嫁给他儿子的周巡查使。巡查使大人好，巡查使大人果然有眼光，在下人称大臣神探，当为县令大人尽一番绵薄之力。卧槽，你特么还大臣神探都弄出来了！不等季县令叫人把徐小贤拖下去，他就已经开始操作了。智蕊，点上蜡烛。案件扑朔迷离，眼看经查在即，县令季大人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可就在这时，县衙外来了一个疯子，他说：“阎王漏了3笔账，季大人可想听？”智蕊，点上蜡烛。这大天白日的，你说点蜡烛？这疯子当真是名不虚传啊！谁规定的白天就不能点蜡烛了？快点上，本县要做法召唤死者的魂魄，待会就来不及了。完了，这月前没长一文，还要承担如此大的风险，看来若能逃过今日这一劫难，得辞去这徐府家丁之职，另谋生路，才能活得下去。智蕊极不情愿地点上了蜡烛，接下来所有人的视线都落在了徐小贤的身上。只见他手里的拂尘一挥，天上金鸡叫，地上紫鸡啼，神仙来到此，铁木化成水，水中有口井，井中有条龙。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不做亏心事，不怕鬼敲门。周巡查使，莫非你有做了亏心之事？请巡查使大人拿着这张白纸，晚生已请来了杨府公子之魂魄，他将在这纸上写下他的冤屈了。周巡查使自然不信，他接过这张纸，仔仔细细地看了看白纸一张，啥都没有。接着，徐小贤从智蕊的手里取过蜡烛，用蜡烛在纸旁小心翼翼地照着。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显那纸上忽然就出现了字，字迹略淡，却能够清清楚楚地看见。时过太久，那魂魄极为虚弱，今儿只能写下这么些字了，请周巡查使给大家念念。我死得好惨啊！父亲莫要将我下葬，请小神先为儿主持公道。没了，就这一句话，就这一句话。这徐小贤难道真的能通灵？县令大人刻不容缓，这魂魄本就极为虚弱，往那坟里一埋，当最后那缕魂魄消散，这案子可就难破了。当让杨员外将那棺材再挖出来，就摆在这县衙的大院里，明儿晚上晚生再次做法，当可知晓凶手。好，杜师爷，你带着所有捕快速去杨府，务必让其取出棺木，抬到这县衙里来。小人遵命。晚生做法很累，但为了大人，明儿晚生自会尽力。这是大人需要准备的一些东西，明儿晚上得准备好了，否则功亏一篑，晚生概不负责。告辞。徐小贤转身带着他的2个仆人走了，来福驾着老马拉着破车，心思儿却又活络了起来。咦，少爷好像确实不得了耶！3月3，他收拾张管家，不就如显了神迹的吗？对，少爷通神，跟着少爷混前途必然大光。何况少爷做的东西那么好吃，我怎能生了弃少爷而去的心思呢？少爷待我如此之好，还委任了我为他的看护人，我却起了一心，猪狗不如啊！少爷，你真的见鬼了吗？小丫头说的啥话呢？这光天白日的，你才见鬼了呢！
用过3年以上的铁锅30口，黑驴子血1大桶，黄纸3斤，木炭柴火10斤，香油5斤，陈醋30斤。他这是要干啥？不知道。季县令是真不知道徐小贤要干嘛，但如今也只能死马当成活马医。就算找不出凶手，徐小贤不是有疯病吗？也就是再丢一回人的事儿。难道这徐小贤真能通灵？不行，绝不能让他把案照破了。儿子明可就到了。儿子说非季家并蒂连不娶，得使点手段让徐小贤明儿晚上法力失效。听说狗血可破。得去弄死一条黑狗。这个傍晚，梁义成沸腾了。先是官差大闹杨府，后是杨府又请人将刚刚入土的棺材给刨了出来，还径直送去了县衙里。姐姐，听说是徐小贤明儿晚上要在县衙审这死尸破案呢。他怎么如此荒唐？怎么荒唐了？我听说他在父亲的面前请了冤魂，在那白纸上显现了字呢。你没骗我？我骗你干啥？全城都传开了，那棺材也真的刨了出来，而今已抬去了县衙里呢。明儿晚上咱们去瞧瞧，看看他怎么审问死人的。月儿啊，为父有件事必须得和你说说。爹爹请坐，何事？是这样，凉州州巡查使前来咱们梁邑县，他不是来帮为父破这案子的。那他是来做什么的？他有个儿子，就是在凉州臭名昭著的那周阎王，他是想要用这案子要挟为父，让为父将你许配给他那不成器的儿子。女儿不同意，当然为父也不同意。距离最后结案时间只剩下明儿1天了，此案至今毫无头绪，所以今儿下午在杨柳巷，为父遇见了徐小贤，和他喝了一壶茶。为父是这样想的，你且听听。父亲请讲。那徐小贤虽说有精神异常之症，还是不治之症，但现在看来人好像是死不了的。此案若是未破，那州巡查使必然参为父一本，为父这县令也就当到头了。要不女儿夜里去宰了那狗巡查使。荒唐！你给我闭嘴！父亲失势后无法保护你的产业，州巡查使随时可能打压咱们，为避免其子抵县后逼婚，唯有速与徐小贤缔结婚约。此人虽患异症，却远胜周家子嗣，既可保全家业，又能断绝周家妄念。这婚书才取回来没多久，这又送回去，是不是太丢人了？他是什么态度？管他什么态度，他不愿意接这婚书吗？女儿啊，他脑子有问题，你们也没见过面，他不知道你的好。他不是明晚上要审尸破案吗？万一他把这案子给破了，那州巡查使也拿爹爹没有办法。依女儿看，不如等明晚他破了案再说吧。另外，就算他徐小贤破不了案，我不是还有个亲妹妹吗？万一人家州巡使那儿子看上的是妹妹，姐，我没可能嫁给那样的无能纨绔。我也没可能啊，为啥是我嫁而不是你去嫁呢？人家指名道姓的要娶你，谁叫你是咱们梁邑县的大才女呢？停！行了，就按照月儿说的吧。若是徐小贤明儿晚上破了案，此事就无需再提。若是他破不了案，那婚书为父明儿晚就得塞给他。季仙，我告诉你，我宁可嫁给徐小贤，也要把那什么周阎王让给你。季月儿，我也告诉你，我一剑宰了那周阎王，哪怕被砍了脑袋，也不会嫁给他。哼，季仙，咱们走着瞧。哼，季月儿，你们要想欺负我，呵呵，就凭你。你若欺负我，我把徐小贤给你抢了，凭我怎么了？凭我比你大，我还就偏要嫁给徐小贤，我还就要看看你凭着这两东西能够争得过我。朱兄，这你也信？莫要忘了徐小贤是个疯子。莫说这疯子还真有点意思，县衙里的那些官差居然信了，还当真逼迫着杨员外将他儿子媳妇的棺材给抬去了县衙里。明儿晚咱们去看看。是要去看看，我很是好奇那徐小贤如何收场。我倒是真希望徐小贤破了那案子。听父亲说，州巡查使那儿子周作，就是那周阎王，明儿也要到咱们这梁邑县，说是看上了季月儿。我宁可月儿嫁给徐小贤，也莫要嫁给那周阎王，火坑啊！徐小贤难不成就不是火坑？总比周阎王那边的火小一点吧。少爷，风风火火的又是啥事？少爷，大事不好！你今晚上要在县衙审尸这事，而今梁邑县满城皆知。刚才奴婢去买鸡，就连卖鸡的那老嬷嬷都知道。知道就知道呗，我还怕消息传不出去呢。他们说少爷此举堪比裸奔，怕是疯病那病情加深了。少爷你还笑，人家是在笑话你呢。他们都想看着少爷你出丑。这样就对了，少爷我本就有精神异常之症，闹出笑话又有啥关系？别去想这事，庸人自扰之。来福，去把鸡杀了。志蕊，按照少爷教你的法子，今儿这鸡你去炖，快去，莫要影响少爷我种地。来福一听有鸡吃，跑得比狗还要快，可志蕊却捏着衣摆，一脸担忧地看着少爷的背影。完了，少爷都忘记了自己那读书人的身份，他好像很久没看书了。
他喜欢上了吃鸡，现在他居然还喜欢上了种地，这等粗鄙之活不是应该由来福干的吗？他这是怎么了？志蕊惴惴不安地往前院走去，回头望一眼蹲在地里的少爷，有些陌生，就像个老农一样。而此时的少爷确实比老农更加精心地种地，因为他种的这4个土豆是这个世界没有的。土豆的产量极高，就算这世界没有那些肥料，一亩产个3、5千斤也没多大的问题。大成皇朝极度缺乏粮食，所以土豆这个玩意儿肯定会有前途。少爷，奴婢还是觉得今晚上那事不如算了。哼，大家都是少爷的下人，少爷怎能如此偏心？你瞧瞧你，都壮得和牛犊子一样了。你再瞧瞧人家志蕊，瘦的就像干柴棍一样，鸡屁股你吃。少爷偏心，少爷是不是对志蕊有意思？主仆3人水足饭饱，徐小贤回到了主院，躺在了院子中的凉椅上消食。志蕊搬了一张凳子走了过来，坐在了徐小贤的身旁。少爷，奴婢斗胆说一句，你说那案子县衙用了这么久的时间都未曾破去，少爷您未必能破，到时候不过是给百姓增加一些笑料罢了，别人倒是乐了，可别人的乐是以少爷您的荒谬而乐的呀。少爷无论如何也是个读书人，读书人的脸面还是要的。志蕊，我怎么就想不起来你这名字当初是谁给取的？少爷恐怕忘记了，奴婢是老爷捡来的。张管家那厮曾经说过，那时奴婢才2岁，这名字就是老爷根据这玉佩给奴婢取的。徐小贤接过玉佩一看，玉佩一面刻着精细的云纹，另一面刻着一朵栩栩如生的小花。志蕊，新长出来的花蕊，那便宜父亲估摸着就是按照这小花给志蕊起的名字，可要保管好了，说不定以后凭着这东西可以寻到你的父母。戏文里不都是这么演的吗？他们既然将我弃了，我就没想过还要再去找寻他们。阳光明媚，莫要辜负了这光阴。叫上来福，咱们出去逛逛。少爷要去哪里？去淡水楼。好嘞。少爷这时去淡水楼，难不成少爷又缺银子了？少爷天天晚上都要沐浴，以前他1个月不过沐浴1次，本以为是少爷更爱干净了，而今看来恐怕是少爷想要洗去他身上的那龌龊事儿。少爷，咱们不去淡水楼好吗？差不多该去了，眼见着春就过了，得赶紧再弄点银子买地。少爷好苦。3人朝着淡水楼而去，可殊不知，传说中的周阎王，也就是周巡使的儿子，带着10几个家丁也到达了凉邑县城外。破地方，我爹呢？怎么没有出城来迎接本少爷？少爷，想来老爷有事。哼，他有个屁的事，恐怕又在某个烟花巷子里鬼混，也不怕娘拔了他的皮。少奶奶也没出来迎接我，难道我爹还没把少奶奶那事办妥？搞什么东西？老不死的都来凉邑县10几天了，这点小事还没办好。走走走，先进去吃个饭。少爷，我饿了。少爷，是不是按老规矩？这他妈还要问？所有人跟老子进去清场。10几个狗腿子浩浩荡荡地冲进了淡水楼。此刻正是午饭时间，在淡水楼用餐的食客较多。出去，统统给老子滚出去！这楼今儿个咱们家少爷包了，便宜了你们。掌柜的呢？叫掌柜的出来。很快，整个大堂便空空荡荡。陶喜从2楼慌慌张张地跑了下来。你们废什么话？你就是掌柜的，在下正是。你丫走了大运，我家公子看上了你这地方了。2楼还有没有人？有人就叫他们出去，莫要等我们动手。你家公子贵姓？凉州周巡查的独苗少爷。怎么？他不给你银子？咱们少爷虽然强横了一点，但绝不会吃你这霸王餐。快点，别这么啰嗦。周阎王，这厮咋跑凉邑县来了？2楼还有雅间，请周公子上2楼雅间可好？你这是给脸不要脸啊！兄弟们，上去把所有人赶走。慢着。本少爷就是周作，初来这破地方，你恐怕不知道本少爷的规矩。这上面还有什么人？回周少，上面是本县首富之子朱重举，朱家大少爷，宴请的是从苏州而来的苏家少爷，另外还有一位名属张桓公。哼，不认识，10两银子，叫他们走。可是昨儿他确实让那白纸显现了字迹，那纸还是周巡查拿着的，他都没碰那纸，可上面就是出现了字迹。我虽然未曾亲见，但衙门里那么多官差都有看见，这假不了。凡天地之间有鬼，非人死精神为之也，皆人思念存想之所致也。知之何由？由于疾病，人病则忧惧，忧惧则鬼出。朱公子，凉州城的那位周阎王来了，大唐的食客已被他们全部赶跑，掌柜的正在下面和他们理论，看来无法理论，莫如公子等人先行离开可好？周阎王，这哼，老夫归隐于凉邑县6载，本不愿再出面多事，不过既然今儿正好遇见了他那外孙仗势欺人，老夫倒是想要替他管教管教。走吧，一起下去看看。一行人出了雅间，在张桓公的带领下来到了1楼大堂。此刻的周阎王已经满脸的不耐烦了。老子乐了，掌柜的，他们再不下来，小爷我砸了你这破店。你就是周阎王？老东西，滚！小爷没耐心和你说话。好你个没教养的东西，就算是你外公曹不动，当年见了老夫也不敢对老夫出一句不敬之言。哟，你谁呀？老夫张环。
想起来了，想起来了，你就是6年前冒犯了陛下，被陛下撸了官而无颜待在长安，借着各告老的名头躲在这凉邑县的张环。老头，6年过去了，时代不一样了，你也不再是银青光禄大夫了，请认清你的身份，你不过是一庶民罢了。庶子知道个屁！今儿老夫就替那曹不动教训教训你这不知天高地厚的恶贼！周阎王被吓得连退3步，却不想正好撞到刚进来的徐小贤。哟，来的不是时候，这是遇到大爷打孙子。他推开了周座，带着2仆人走到了一旁，坐在了凳子上。你们继续，我就看看热闹。你他妈又是谁啊？你们继续，我就看看热闹。你他妈又是谁啊？给老子滚出去！爷办事是你这等小民可看热闹的吗？我说你这人，老子又没招惹你，你特么怎么像条疯狗一样？你是不是脑子有毛病？那老人家要教训你，你特么还不乖乖的跪着？难不成还想翻了天？知不知道小爷我是谁？一个比一个横，这小子底气怎么那么足？你谁啊？此刻来福紧张极了，这场子里的气氛明显不对。少爷这边只有自己和智蕊2人，这要是打起来，后果很严重。来福不禁向门口退了一步。对，来福，将这门堵上，今儿谁都别想走。你给本少爷听好了，本少爷就是名震凉邑县的徐小贤，许凡之。徐小贤，许凡之，这名儿一报，张桓公那一群人就一个个瞪大了眼睛。他们未曾见过徐小贤，但徐小贤的名字却早已铭刻在了他们的脑子里。这个书呆子、傻子、疯子的人设忽然有些对不上他，浑身充满了正义啊！徐小贤，何许人也？少爷，那徐小贤是个疯子。搞了半天，老子还以为是哪路神仙，居然是个疯子，揍他！哼，嘿，你这小子死到临头还在笑，果然是个疯子。可下一秒，周阎王手下的狗腿子就发出一声惨叫，一众狗腿子吓得面如土色，呆立当场。徐小贤趁机一把抓住周阎王，电棍就抵在他脖子上。你们再上前一步，我就弄死这丫的！来福，来福，少爷，小人刚才在堵门，一个都没跑掉。好，陶掌柜的，取点绳子来。来福，将这些人全部绑了，待会去县衙报官，统统给少爷送去县衙里关起来。你稳点，别乱来。我叫周作，字富贵，我爹是凉州巡查使，我外公是凉州刺历。你惹不起，放了本少爷，咱们桥归桥，路归路。卧槽，来头这么大的！不过我若是装疯，阁下又要如何应对呢？我明白了，你这是仗势欺人。今儿我就代表蓟县令惩罚你，让你知道这凉邑县可不是你横行霸道的地方。来福，小人在，马上去县衙禀报蓟县令，告诉他淡水楼有人光天化日之下殴打老人，为非作歹。少爷我正好遇见，并将凶手抓获，请县令大人派了官差前来提拿人犯。是，少爷。来福转头就跑了出去，驾着马车往县衙狂奔而去。周作反而放下心来，到了县衙还不是走走过场，老子就又出来了。等小爷出来，看小爷怎么收拾你。周富贵，你现在是不是想着有你爹护着你，很快就能出来？出来了就能找我算账？这疯子还会读心术不成？你现在放了小爷，小爷最多打断你一条腿，不然小爷要了你的命，是吗？樊之，住手！你若是真杀了他，恐怕……放心，我杀了他，来福是我的看护人。樊之，听老夫一言，谁的话都不好使。本少爷今儿个就要替天行道。卧槽，徐小贤这厮好英武的样子。苏平安看着徐小贤，瞪大了眼睛，这样的少年才能称为血气方刚。不行，得救下这少年，还得与他结识一番才行。躺在地上的周作哪里受过这等罪过？他刚刚翻过身子，便看见徐小贤扬着那大刀，一把推开了张环，凶神恶煞地向他走来。他瞪大了眼睛，就见徐小贤忽然就像中了邪一样，翩翩倒道。少爷，我今儿非得杀了你这阎王！不要，救我！周作在此刻被吓得屁滚尿流，他猛地一个翻身站了起来，转身就往外跑，眼角余光就看见徐小贤扑通一声摔倒在地。他心里还来不及欢喜，就见徐小贤手里的刀在那一瞬间飞了出来。老子已经抓住了一条黑狗，今儿晚上徐小贤做法的时候，让人偷偷的泼他一盆黑狗血，看他丫的怎么去通灵。县令大人，你慌慌张张所谓何事？县令大人，我家少爷在淡水楼擒获一群恶贼，他们光天化日之下行凶作恶，我家少爷威风凛凛将他们悉数抓获，请大人派了差爷去淡水楼将那些恶贼带回审问。哟，看来这凉邑县存在很大问题啊，恶贼都敢光天化日聚众行凶了。蓟县令啊，你这是不是治下不力呢？这一条，本官加入参你的折子里，不过分吧？哼，
可知是何人行凶？回大人，那头儿好像叫周作周阎王。什么？不可能！你家少爷是谁？我家少爷是徐小贤啊。那个疯子，他把我儿怎样了？也没怎样。小人离开的时候，那周阎王被我家少爷擒获。至于后面会发生什么，这就要看那周阎王会不会配合了。毕竟我家少爷是个书生，心地善良，就是怕激怒了他，导致那疯病发作，就不知道会有怎样的后果了。季大人，此案有诸多疑点，本官命你速速派人将双方当事者全部带回衙门审问。你是巡查，而非赐吏大人，管不了本官这个县令。徐小贤有精神异常之症，这是华神医做的诊断。对了，忘了告诉你一个事，他那府上曾经有个恶奴欺负了他14年，14年啊，你知道不？很长的。结果呢，就在今岁3月3，徐小贤疯病发作，若不是本官去得及时，那恶奴就被徐小贤活生生打死了。按照大臣律法，精神异常者杀了人并不承担律责，只是惩处其看护人。这家丁就是徐小贤的看护人。本官在想，若是徐小贤把令公子给杀了，这徐小贤是个孤儿，却不是人人都可以欺负一下子的。欺负云楼先生，恐怕大人也有所耳闻的吧？什么？徐小贤是许云楼的儿子？这梁邑县曾经可是藏龙卧虎之地。来人，速速去淡水楼缉拿凶犯。等等，本官同去。等等，本官也同去。少爷，少爷，来福，少爷死了！智蕊的这声尖叫吓了所有人一跳。张桓公连忙走了过去，蹲了下来，一把抓住徐小贤的手，搭在了脉搏上。你没死？死你妹！你个小贼，老子要亲手剁了你！不行，少爷的手上不能沾上了命案，要杀人就让我去杀。智蕊面容一肃，视线一凛，脑子一充血，他猛然站起，一家伙就向周作冲了过去。那一刀的寒意直透周作的后背，一阵恶臭传来，周作踉踉跄跄地扑出了淡水楼的大门。智蕊被徐小贤撞倒在地，那菜刀哐当一声落在了地上。季县令和周巡查正好赶到淡水楼外，正好看见周作屁滚尿流地爬了出来。周作终于看见了救星，他伸出了一只手：“爹，救我！全特么是一群疯子！我的儿啊！”周巡查肝胆俱裂，太特么惨了。周作浑身都血淋淋的，还伴随着恶臭，他这是经历了怎样的非人般的折磨啊！将所有人统统给本官拿下！季县令，这光天化日之下，有人公然行凶伤了我，怎么？难不成你还想包庇？本官倒是觉得周大人还是尽快带令公子去疗伤比较好。你瞧瞧，再不止血，本官怕审案的时候令公子无法出堂作证了。你，哼！来人，速速将我儿送去医馆。姓季的，你给本官记住了，我儿若是有个3长2短，我要你季家满门陪葬。哦，本官好怕，要不就让他死了，咱们再详细聊聊你要怎样让我季家满门陪葬。哼！周巡查跳下马来，将周作一把抱起，他偏着脑袋皱起了眉头。好臭！季县令下了马，对张环拱手一礼：“先生都有瞧见？”老夫全程目睹。那就要劳烦先生了，我这小小县令怕是护不住他。无妨，待会老夫就修书一封给北凉府府台齐文俊。多谢先生。要说起来，今儿之事本与樊志无关，他是受了老夫这鱼池之殃，无论如何老夫也不能见死不救。徐小贤听得莫名其妙，但他知道了这老头的身份很不简单啊，居然能够直接写信给义府府台。本来心里是颇为担心的，现在听这老头一说，好像不会有什么大事。还请先生和诸位去一趟衙门做个笔录。理应如此。对了，里面还有30恶奴，皆是被樊之所制住。若不是樊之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今儿老夫还会在那昏聩之子手里吃个大亏。季县令一愣，这徐小贤何时变得如此勇猛了？接着张环就转身对徐小贤拱手一礼，徐小贤连忙一家伙跳了开去。老丈，您这是要折杀我啊？那等恶人，人人见而诛之，小子不过碰巧而为，可当不得老丈此礼。这请老夫承下，你安心过你的日子，莫要担心周家寻你麻烦。多谢老丈。智蕊，刚才你是想干啥？奴婢就是想着将那恶人杀了，这样少爷才能脱身。你这小妮子，记住，以后可千万不要这样做。可是奴婢很担心少爷发了病，当真杀了人，虽然来福可以替罪，但名声却得少爷来背的呀。少爷做事有分寸，何况就算是让来福去替罪，也比你因杀人而掉了脑袋好啊。
天气那么好，怎么老打寒颤？对了，刚才那老头是谁？应该是张桓公，就是月儿小姐的先生，听说是从长安告老归隐在此的，好像曾经在长安是个大官。这就对了，不然那老头刚才说的那些话就是骗人的。你们仔细想想，虽然徐小贤确实是被卷进来受了鱼池之殃，可从头到尾他做的都极有章法。他在知道了周阎王的背景之后，取了菜刀，那疯病似乎就是那一刻发作。为啥那么巧？他需要的是我们为他作证，证明他是在犯病的情况下伤了周作。苏少的意思是他并不是真要杀了周作？不是，他就是想吓唬周作，不然他那婢女要去杀周作，他为何阻拦了下来？或许是他起来之后疯病好了。你说的也有道理。他桓公当真能保得下他？当年桓公可是银青光禄大夫，虽然是个从三品的文散官，可他还执掌了10余年的长安书院，而今朝中许多官员都是他学生。他还和当今玉历台的同工同大人是至交好友。玉历台监察百官，周作那外公仅仅是个凉州刺吏，自然也会惧怕玉历台。那就好，按说华神医给他做了诊断，也应该给他开了药方，可怎么就没见过他或者是他的下人来抓药呢？不是说他那府邸以前都被那张管家把持着，现在他才翻身的吗？或许是口袋里窘迫。朱兄，今儿晚上咱们瞧瞧他如何审视断案。若是他真的破了案，咱们可得去他府上拜见一下。随意。姐姐，这才黄昏，徐小贤不是说晚上审尸破案吗？你这风风火火又是怎么的？大事情可不是今晚徐小贤审尸破案那事。徐小贤在今儿中午在淡水楼江州巡查那儿子周阎王给砍了。他杀人了？没杀死，杀在周阎王的屁股上，把那周阎王的黄白之物都给吓出来了，而今还在若兰他家的医馆里躺着呢。我这是怎么了？而今我和徐小贤可无半分关系，他杀不杀人与我何干？3位书屋需要进一些货了，上次你采买来的黄石砚台颇受竹林书院的学子们喜欢，但太贵，这次得进一些便宜点的。微山砚台不错，还有宣纸得多备一些。打住，那3位书屋是你在经营，可没我啥事，别想使唤我。是不是最近零花钱多了？哼，就知道用零花钱来胁迫我。就按照这单子去进货，顺便在凉州城的摸运斋看看有没有江南4大才子的最新诗篇，若有就买1本回来。姐姐还没死心啊？别瞎想，我就是想看看江南4大才子的最新诗词和徐小贤做的这2首对比一下。明我带这2首诗去请教一下恩师，请他老人家长眼点评一番。切，诗词文章有什么意思？哪里比得上金戈铁马快意人生？我说今晚徐小贤审尸断案，你要不要去瞧瞧？去啊，我也想看看他究竟是个怎样的人。而与此同时，县衙里的徐小贤已经关着门在准备今晚审尸的道具。来福，将这东西全部倒进锅里，再将这桶油倒进去。志蕊，切几个柠檬，把柠檬汁挤到这碗里。少爷，这些事物是用来干啥的？招魂。少爷，你是怎么知道这法子的？少爷不是在鬼门关前走了一遭吗？在地府学来的。行了，就这样，我出去一下。朱少啊，我愈发觉得徐小贤不是表面的那般模样。可是苏少，徐小贤确实在去穗乡市落榜之后做出了裸奔那事。寒冬腊月，大雪纷飞，我窝在家里烤火呢，还是听街坊说的，这假不了。对了，咱们在这等啥？他今儿晚上不是要审尸断案吗？瞧瞧，若是他当真破了这个案子，朱少，明儿咱们就去徐小贤的府上拜访一下。县令大人，您就按照我说的去做。如果凶手没有离开凉邑县，10有8九今儿晚上他就会现身。这样也行，还能怎样呢？死马当作活马医呗。就算破不了案，最坏的结果并没有改变。凡之啊，明枪易躲，暗箭难防。虽然张桓公答应了保你，但这是明面上的。如果周巡查来阴的，我担心你会吃大亏。这也是徐小贤苦恼的问题，但他能怎么办呢？总没可能再去请几10个护院吧？倒是想啊，可兜里就那200两银子。凡之，要不这样，老夫膝下就那一对女儿，你呢，单身一人，莫如你入赘到老夫府上，如何？实不相瞒，晚生倒是想要拥有您那一对并蒂莲，可晚生这身子骨颇为单薄，怕无福消受啊。老夫指的是月儿招你为婿，入赘你还想娶俩？哈哈，县令大人，时辰不早了，咱们还是破案要紧，请大人派了衙役将一应布置安排下去。晚生忽然想起还有一点事，就不耽误大人了。
徐小贤起身便走，这就令季中谈难受了。他吹胡子瞪眼的盯着徐小贤的背影纳闷：老子那女儿如花似玉，出得厅堂，下得厨房，还是这凉邑县有名的才女，你一个书呆子你还嫌弃？走走走，看那疯子审视断案去。等等我，容我搬张小凳子。咱们凉邑县好久没有发生这样有趣的事情了。那疯子倒是有点意思，可你们说县令大人怎么就偏偏信了他的话呢？莫要忘记，这徐小贤曾经可差点成了县令大人的乘龙快婿。或许是县令大人想要再看看徐小贤究竟是不是得了疯病。你们知道个屁！司礼大人给季县令下了死命令，今儿是破那3桩命案的最后一天，周巡查可是亲自来监督的，这恐怕是季县令没有办法了，鼓动徐小贤来演这么一出罢了。喂，你们听错了没有？今儿午时，徐小贤在淡水楼将周巡查那独苗儿的邹阎王给砍了。真的假的？徐小贤怎会如此勇猛？他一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将恶贯满盈的周阎王给砍了。当然是真的，那邹阎王而今还躺在邹氏医馆里。他果然是有疯病，这一下子得罪了周巡查，他哪里还有好果子吃？小小凉邑县今儿晚上很热闹，许多的人用了晚饭，端着小板凳来到了县衙大院。在衙役的安排下，男人在左边，女人在右边，中间是临时搭建的一个高台，高台上有香案1张，有香炉1盏，还有棺材3口。高台下还有一口炉灶，炉灶上放着一口大铁锅，锅里装满了油。这是要干啥？季家那一对姐妹花和周若兰一道也来到了这里，她们当然站在右边。姐姐，我觉得徐小贤好有趣。有趣吗？我担心他找不出凶手，会被杨员外府上的人打死。站在左边最前面的杨员外一家，此刻正手握棍棒，满脸愤怒地盯着那台子上的那3口棺材。夜幕降临，周巡查和季县令等官吏就站在这高台的后面。装神弄鬼，若是破不了案，本官将一并参他一本，让他终身不得受举荐或科考入朝为官。哼，令公子的伤好一些了没有？周大人啊，其实这事儿你得这么看，令公子运气好啊，那一刀砍在了令公子的屁股上，这是幸运之事。若是那时令公子是正面对徐小贤，这一刀落下，令公子恐怕就只有进宫了。季大人这话说得对，有张恒公在这里护着他，本官只有打落了牙齿往肚子里吞。你说徐小贤这一辈子是不是就不离开这凉邑县半步了呢？或者张桓公能再活50年？要不本官让徐小贤给令公子赔个不是，那毕竟脑子有问题。季大人，本官忽然想起了一个问题，你说云楼先生故去14年了，这14年里似乎没有人来看过他一眼，这才导致了他徐府上恶奴欺主。本官听说一些事，那事若是真的，你说他去岁考上了解元，那位贵人是不是应该迎接他去长安？他非但没有去成长安，反而还名落孙山，这说明了什么？说明了徐小贤这个人不太受待见啊，至少去长安是不合适的。徐小贤如果出点意外死了，那位贵人会不会更欢喜？周巡查笑了起来，季县令心里却一惊，他也想到了某种可能，那又该如何是好？女儿嫁给徐小贤很危险啊，那是嫁还是不嫁呢？季县令一时也踌躇了起来。诸位父老乡亲，本人徐小贤受县令大人委托，今儿晚在此地审视断案。怎么来福，去将下面那炉火点上。你看他还真有几分得道高人的模样。你瞧杨员外府上的那些人，待会见势不对，咱们得赶紧撤退，莫要受了误伤。朱少所言有理。本来你们都入土了，又把你们翻出来，打扰了你们休息。冤有头债有主，若是你们心里不平，就去找季县令。又投水又加刀的，这真是。肃静，肃静！本仙要开始做法，请冤魂归来，尔等切勿大声喧哗，以免惊吓了冤魂。本仙告诉你们，若是因为吓跑了冤魂，破不了案，这冤魂无法回归地府，怕会去找你们。所有人顿时闭上了嘴。季月儿那双漂亮的眼睛一直盯着台上的徐小贤，灯火朦胧，他的视力本不太好，看得不是太清楚。接下来他就看见徐小贤在那台子上手舞足蹈地跳了起来。哟，这正闹，左手叉腰，右手摇，赤赤洋洋，日出东方，无字灵符，扶扫不祥，口吐山脉之火。只见徐小贤从那香案上取了一支燃着的蜡烛，他对着这蜡烛突然一喷，他居然喷出了尺许长的一道火箭。他难不成还真有仙法？伏飞门射之光，提怪变天逢利时，破温用碎持金刚，降服妖魔死者，化为吉祥。太上老君，无急急如律令。下面，本仙将从这油锅中将3道冤魂给请出来。所有人瞪大了眼睛，伸长了脖子，还屏息住了呼吸。偌大的院子居然鸦雀无声。卧槽，什么东西黏糊糊的，还带着一股子血腥味儿。卧槽，什么东西黏糊糊的，还带着一股子血腥味儿。说，
这是什么东西？上仙，这是狗血。幸亏本仙法力无边，早已练就金刚不坏之身，否则被你这恶人破去了法身，请过来冤魂破不了案，本仙杀你全家。上仙饶命，这都是大胆刁民，还不将此人速速拿下，莫要影响到上仙做法。徐小贤也来不及去沐浴更衣，他双手袖子一撩，高高举起，口中高呼：天地玄黄，兵临阵甲，冤屈鬼魂，速速现形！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只见徐小贤居然将双手插入了那汩汩翻滚的油锅中。完了，少爷的这双手完了！众人惊呼，来福也瞪大了眼睛，就连季县令也大惊失色。这女婿不，这徐小贤双手废掉，可不能将月儿许配给他了，招婿入赘也不行。他为了帮父亲破案，居然双手下了油锅，你倒是下一只手也好啊！徐小贤对自己都这么狠的，这徐小贤那黑狗的血都破不了吗？徐小贤没有想到这戏法还有这样的效果。他在那油锅里搅来搅去，过了足足半盏茶的时间，他的双手从油锅中缓缓取出，手里多了一张纸。他举起了双手，在明灭的灯光下，那张纸上有一行字，但所有人的视线都没有落在那张纸上，而是落在他的双臂上，完好无损。全场的人在此刻都认定了徐小贤当真有真本事，他从那油锅中抓出了鬼魂，那鬼魂在那张纸上显露出了自己。徐小贤拿着这张纸回到了高台上，便看见左边的人群中有2人正在缓缓地往后退。他的心里一喜，凶手出现了。冤魂告诉我，谋害他们的凶手就在你们之中。肃静，受冤魂指引。现在左边的人群依次出场，在院子门口有6口法器，所有人必须依次摸过去。若是那法器亮起，就是这3桩命案的真凶。季县令就纳闷了，那不是6口黑铁锅吗？怎么就成了法器了？对了，这徐小贤不简单，恐怕是他对那6口黑锅施了术法。但为什么他又要求衙役在外面那巷子口检查每个人的手呢？季县令不明所以。徐小贤手里的纸忽然燃烧了起来，他一手捏着这张纸，一手握住了佛尘。右边也同样如此，速速退去，本仙法力将尽，很快就无法控制这愤怒的冤魂，快点！徐小贤抓的鬼要出来了，这太吓人了！所有人向院门涌去，一个个忐忑地摸了那锅底，挤入了巷子中。巷子的尽头，衙役班头刘能带着足足20个衙役待在这里。他们的任务很简单，检查通过的每一个人的手，手上若是干净就拿下。道理不知道，但反正按照徐小贤说的，这法子就对了。周巡查来到了这门口，目不转睛地盯着那些漆黑的锅，直到半个时辰的时间过去，大院里的人都走完了，他也没看见这法器亮起来。哈哈哈哈！季大人，徐小贤没有抓住凶手，徐小贤人呢？他失败了。季大人，你这案子没破，现在咱们是不是该聊聊玩喝？大人，逮住了，2个，这2人手上干净，肯定是凶手。季县令一瞧，皱起了眉头，认识一人，叫郑屠夫，在西市杀猪卖肉；另一人是个少年，名叫方旭，乃是被害人杨清泉的同窗。这2人本风马牛不相及，怎么会同为凶手？他想起了徐小贤对他的交代，将2人押到了那油锅旁。你们现在若是不招，这口油锅通往地狱，正是徐小贤、许大仙刚才留下的。许大仙说，你们不招，就将你们俩丢进去，自然会有冤魂来找你们。招还是不招？郑屠夫和方旭满脸苍白，额头冷汗淋漓。就在这时，那油锅中忽然冒出了一张纸，这张纸上居然是3个被害者的头像。2人心里顿时崩溃，扑通一声就跪了下去。上仙饶命，我招。少爷，又怎么了？朱仲举朱公子求见。朱公子，不认识，不见。哦，志蕊亭亭玉立地站在徐小贤的面前，心里痒痒，不禁好奇地问道：少爷，你当真能通鬼神？能不能通鬼神，这是重要吗？重要，请少爷再做法去那地府问问我爹娘究竟是不是死了。志蕊，知道我为啥不见那些前来拜访的人吗？因为少爷是高人。因为昨儿晚上被那狗血一泼，少爷我强行做法，一身法力尽失，再也不能行那通灵之事了。啊，少爷，对不起。祸兮福之所以，福兮祸之所伏。少爷写一张告示，你去贴在外面的墙上，免得再有人来打扰。好。志蕊嬷嬷徐小贤展开一张纸，落笔在纸上。通告：本人昨夜被小人以狗血泼身，在强行施展了仙术之后被仙术反噬，而今法力尽失，再无恢复的可能，故本人伤心欲绝，肝肠寸断，请好奇者勿再访，另求购近郊农田20亩，有意者可详谈。许凡之字。志蕊仔细地看着这张纸，
纸上的字很好看，但他分明看出了这字迹间少爷的心酸。看来少爷是不准备再读书参加科考，而是真的想要去种田了。他拿着这张纸去厨房弄了一点浆糊，走了出来，便看见了朱重举和另外一个俊朗少年，才想起将这两人给晾了半天。志蕊很不好意思，他盈盈一礼，脸上的神色颇为落寞地说道：“我家少爷说不见。”朱重举一怔，我特么等了半天，就等来这2个字。徐小贤这厮如此清高，苏平安倒是淡然一笑，心想徐小贤这样有神奇能力的艺人，不见他们倒也正常。可接着他们就看见志蕊将那告示贴在墙上，抬眼落在纸上，才顿时一惊：“小娘子，你家少爷徐小贤，他当真失去了那能力？”回公子，我家少爷心情极度悲凉，二位请回吧。志蕊转身进门，嘎吱一声关上了那扇朱红大门。剩下朱重举和苏平安面面相觑，不无遗憾地摇了摇头。可惜了，这徐小贤命不太好，是不是这宅子的风水有问题？苏少，走吧，淡水楼吃豆腐去。说到吃豆腐，淡水楼就那2道菜品翻来覆去的吃，再好吃也有些腻了。哎，徐小贤若是再能弄出几道菜品来就好了。两人谈话间，只见淡水楼的掌柜也正往这边走来。咦，陶掌柜来了？怎么，陶掌柜也想见见徐小贤？正是，昨儿毕竟是徐小贤解了淡水楼的困围，小银无论如何当登门拜谢。陶掌柜的，徐小贤闭门谢客呢，我和苏少都未能进入这扇门，你想啥呢？走吧，还是去你那淡水楼吃豆腐去。陶喜这才看见墙上的告示，昨晚县衙徐小贤审视破案，他也在啊。回去之后想了一宿，他算是想明白了，这徐小贤从未出过良义县，却能有那2道绝佳之菜品，他说是私厨和御厨共同研究出来的。本以为徐小贤是胡说八道，可昨晚那事却让他茅塞顿开。徐小贤怕是神游去了长安，他有这样强大的能力，他恐怕是神游中看见了御厨做这些菜品才记了下来。本以为徐小贤有这等神通，要弄到新的御厨菜品肯定简单之极，他这才来到了徐小贤的府上，想的是求徐小贤再展神通，将那方子弄来卖给他。可现在徐小贤居然因为那狗血失去了神通，陶喜心里陡然一凉，岂不是说再也得不到那御厨方子了？徐小贤脑子里存在的方子就成了绝品，他还会多少呢？不行，再贵也得买下来。如此想着，那门嘎吱一声又开了，志蕊探出脑袋一瞧，哟，少爷居然还能够料事如神，还真是陶掌柜来了。陶掌柜请。我们呢？为啥我们不能进去？我家少爷说他不认识你。月儿见过先生，见过华老神仙。哈哈，老夫可称不上老神仙，不过老夫还正和你先生聊着这良义县的那位小神仙。月儿，坐。谢先生。老夫昨儿想了一宿，徐小贤昨晚上弄出的那些把戏，借着通灵的名头行鬼神之事，这种把戏其实在长安城有类似的玩意儿，只是在这良义县并未曾见过，所以他能够糊弄这良义县的百姓。可若是放在长安城，他会被人打死。先生所言，徐小贤那是骗了人。哈哈，他当然是骗了人，不过老夫也不知道其中奥妙。哈哈，桓公所言有理，可惜老夫今儿一早才到，未能亲眼目睹，否则老夫非得拆穿他的把戏不可。幸亏你昨晚上没到，这许繁之，老夫认为不简单啊。华老您不知道，他为了帮助月儿的父亲破获这3桩命案，仅只用了1天的时间。这小子智计过人，他没有时间去调查凶案，所以他剑走偏锋，用了这一手。人们总是对鬼神充满敬畏，所以他抓住的就是人的心。凶手出于对他审视断案的好奇，也去了县衙，被徐小贤的那番表演给震慑住了，心里有鬼，自然就不敢去摸那法器。摸过那锅底的人手上自然是黑的，但犯了命案不敢摸那锅底的人手自然是干净的。就这样，他破获了这3桩命案。是不是听起来很简单？可而今想来，樊志在破案的过程中用了3计，无中生有，声东击西，关门捉贼，这是多么敏锐的洞察力和极为精妙的对人性的理解和把握。所以老夫才认为樊志这一手堪称神来之笔。先生，这么说来，徐小贤没病。老夫为樊志诊断的时候，他双眼涣散无神，脉象硬止无力，仿若生命流逝一般。再结合其行为，口出一语，唾液垂嘴，不知饥饱，甚至连入宫都不知道。凡此种种，无不表明他得的是疯病。但今儿听桓公一席话，老夫也极为惊诧。按理
他的思维没可能如此周密。若是他按时服用了老夫所开的方子，并不受刺激，他最多是病情稳定，能够恢复一定的自理能力罢了，断无可能还能有这等谋划。老神仙，那要如何才能证实他那病究竟好了没有呢？需要更多的证据，或者开了脑袋瞧瞧。对，老夫一直在琢磨开颅之术，莫如就拿徐小贤的脑袋来试试。你可别乱来，这才几年，你就忘记了当初在太医院就因为开颅这事被赶了出来。哦，对了，先生，这是徐小贤所做的诗，学生请先生看看。他得病前所作，我说月儿啊，他终究是个病。好字啊！九曲池头3月3，六三三，香尘扑马喷金弦，浣春山，胡笋食鱼香味美，梦江南，长门烟水晚风甜，落归帆。好词，此词乃老夫毕生所见之最佳。这是徐小贤、许凡之写的吗？正是。如此说来，不用开颅也能证明徐小贤的疯病怕是好了。走，咱们去瞧瞧徐小贤。稍等，好一笔簪花小楷，这小子书法的造诣居然也如此之高。锦瑟无端50弦，一弦一柱思华年。庄生小梦迷蝴蝶，望帝春心托杜鹃。沧海月明珠有泪，蓝田日暖玉生烟。此情可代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他这是在怀念谁呢？怎写得如此凄然？是这样，家父不是为学生和徐小贤定下了婚事吗？3月3那天，家父去了徐府，取回了婚书。哦，老华，你这诊断很有问题呀！走，去徐府看看樊志，这2首诗词皆无题，其中还有许多老夫未解之惑，得找樊志当面求教。子儿，待会你随先生或华神医进去瞧瞧那人。小姐不进去看看？我还是先不见他为好。这大白天的，是谁在想我了吗？徐小贤看书没看进去，因为他又卖了2张菜品的方子给讨喜，1张300两银子，现在他口袋里有了足800两银子，这可是一笔巨款，银子放在口袋里不是个事情，得赶紧花出去。如此想着，徐小贤来到了前院，便看见智蕊穿着一身鹅黄的长裙，在树荫下绣花。少爷请坐。少爷，我屁股都坐疼了。站。哦，智蕊，这隔壁是不是没有人住的？隔壁原本住的是钱员外，2年前搬去了凉州城。他那院子没卖，挂在牙行里的，很贵，听说是要卖500两银子呢，至今恐怕还没寻到买家。徐小贤没将这事放在心上，他是怀揣800里银子的富豪了，他没想买那院子，只想买地。今儿晚上咱们吃富贵鸡。就是卖给陶掌柜的那富贵鸡。是啊，来福呢？少爷不是叫来福去买一点骨头给常威啃的吗？他恐怕也快回来了。常威，你给本少爷出来，吃了睡，睡了吃，你以为你是猪啊？常威很郁闷，作为一条曾经生活在富贵人家的狗，某天只是出来溜达会儿，就被套来拴在了这狭小的地方。常威迫于这小主人的淫威，只好心不甘情不愿地爬出了狗窝。这懒狗需要训练，不然怕是会长成2哈。哎，这出了名就是麻烦，告诉他们不见。哇，华神医来了。你家少爷可在家？少爷该不该在家呢？你不知道你家少爷在不在家里？奴婢倒是知道，只是我家少爷他在不在家因人而异。老夫是专程前来为你家少爷复查的，那你家少爷就应该在家了。啊，老神仙稍等，带奴婢进去问问少爷他在不在家。来，1、2、3，跳！少爷，又怎么的？少爷，是华神医来了。不见。华神医呀，为啥不见？少爷训狗呢，没空，快去。哦，可就在这时，府外来福驾着老马破车正好回来，他的手里提着一个猪头。请让，咱家少爷不见客，诸位请回。小哥，为何买猪头？少爷说吃哪不哪，小人寻思吃哪就不哪。咦，老神仙啊，您老亲自来了，可有闲暇？可能为我家少爷再看看那病。这不正好路过，小哥可方便？你家少爷可在府上？方便，太方便了。我家少爷极少出门，这可麻烦老神仙了。请。
少爷的病需要赶紧治。来福觉得自己随时都可能被少爷坑去抵命，今儿出门便听见喜鹊喳喳叫，还寻思这徐府也没啥贵人登门，却没料到买个猪头回来，恰巧遇见了华神医，这简直就是天意。少爷一定会大大的夸耀我一番，恐怕那鸡腿以后就由我来福一份了。你个二货，让你跳你不跳，待会来福回来了叫他收拾你。少爷，小人回来了，要收拾谁来着？徐小贤抬头一看，整个人顿时就不好了。跟在来福身后的有3人，那位张桓公他认识，那位白胡子老爷爷，这记忆里冒出了他的名字华神医。至于跟在后面的那婢女，恐怕是他们2位谁的侍女。这奴婢不知道呀。少爷，您看，小人将华神医请来了。樊之啊，桓公请，华老请。徐小贤伸手一引，现在能怎么办呢？只有煮一壶茶招待一下啊。二老随着徐小贤走入了凉亭，子儿站在了二老的身后。他打量了一下正在煮茶的徐小贤，眼睛一亮，这少年生的还真是俊美。我先来。不，老夫远来是客，当老夫先来。老夫就问问这诗词文章要不了多少功夫，老夫就为他把脉看看病情，更要不了多少时间。华老头，你讲不讲道理？咋的？老夫怎么就不讲道理了？张老头想打架啊？老夫让你一只手。徐小贤惊呆了，连忙说道：打住，2位老人家，你们若是要打架，能不能去外面打？我怕你们在我这打出个3长2短来，万一赖在我头上，我岂不是很冤枉？子儿又是一怔，有这样劝人的吗？这人的脑子怎么这样新奇？就在这时，还在池子里泡着的来福忽然说了一句：少爷，小人能不能起来了？这水略寒。起来，骨头买回来了没？买回来了，买了一个猪头。你……徐小贤看着来福的眼睛都直了，本来是让买点大骨回来吊点高汤的，没想到来福竟然整个猪头回来。去，换身衣服把猪头收拾干净。好咧。桓公您老有何事？张桓公顿时老脸开怀，得意地瞅了华神医一眼，然后从怀里取出了那2张纸，极为小意地摆在了徐小贤的面前。这2首诗词，老夫今为天人之作，其中有许多不解，还请樊之解惑。这桓公，你从何处得来？这不是你送给季家小姐季月儿的吗？不对，您等等，这东西是季月儿给您的。这是你送给月儿的东西，她怎么可能给我？是这样，我不是月儿的先生吗？今月儿来到了我的院子里，请老夫为她解读这2首诗词。老夫一看呢，觉得这2首诗词堪称绝品，当入文风格，只是其中也有许多老夫难解之处。比如樊之并未去过长安，安知九曲池？樊之也未去过江南，为何会梦江南？徐小贤一脸懵逼，我啥时候将这2首诗词给季月儿了？他看了看智蕊，智蕊也茫然地摇了摇头，没可能是来福，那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对了，上次家里遭了贼，偷了我的1盘手撕鸡，一定是那贼顺走了这2首。那贼是季月儿，那贼肯定就是季月儿，这能怎么办呢？人家的爹是县令，总没可能为了1盘鸡去报案吧？徐小贤放弃了追究季月儿官方责任的念头，寻思私底下这个事儿得好生谈谈，至少得赔点银子。桓公，我若是说在梦里去过长安，去过江南，还吃过那苦笋石鱼，您老信吗？这等荒唐言语，子儿心想，桓公肯定是不会信的。张环还在疑惑之中，没有料到华神医却忽然兴高采烈地挥舞着双臂。我信。樊之，你现在多了个梦游之症，这症状倒是和精神异常有些联系，当好生研究。华老头，你从这梁邑县梦游到长安和江南，给老夫看看。华神医顿时哑火，他挠了挠脑袋，咧嘴憨憨一笑。如此看来，老夫倒是相信樊之在梦中见过九曲池和江南以及昌门。人们常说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张桓公的视线落在了直桌上的这本《大陈山河志》上，更加笃定了心里所想。樊之再看这《山河志》，这便是日思，有了夜梦就不足为奇了。哼，这脑补厉害，一家伙就解决了我的难言之隐。这首诗同样妙极，樊之啊，季县令悔婚，这是他的不对，但老夫希望樊之也能宽厚理解，毕竟为人父母，这女婿可是半子，也是极为看重的。不过月儿对你倒是没有芥蒂，你在这首诗中所写的对月儿的思恋，老夫极为感动。你这脑补到哪里去了？此情可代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樊之啊，你是个性情中人，
少年重情，这很好。老夫这学生极有才学，与你倒是般配，莫如这样。张桓公看着徐小贤的眼睛也在放光，能够写出这样的2首诗词，足以证明徐小贤在文学上的造诣之高。这样的少年有点脑疾，又算得了什么？莫如老夫做主，让季县令将那婚书送来。你呢，也莫要谢我什么，就将这2首诗词的名字告诉老夫便足矣。樊之啊，这首3月3的名字叫什么呢？子儿比徐小贤还要惊诧，这桓公怎么能就这样把小姐的婚事给做主定了？应该等华神医为徐小贤诊断之后再做决定的呀。她是婢女身份，按说这里没她说话的份，可这关系到小姐的终身大事。子儿正要开口，却没料到智蕊说话了。这位老大人，奴婢心想，这事儿是两情相悦之事，既然县令大人已取回了婚书，这再送回来，奴婢书读得少，但也听过那啥好马不吃回头草，这样似乎不太妥当。徐小贤整个人都不好了，会不会说话的？好马不吃回头草，谁是马，谁是草？我怎么就成了回头草了呢？子儿一听，脸上一喜，连忙也补充了一句：是呀是呀，奴婢也觉得这事儿不能草率。徐家公子如此博学，我家小姐诗词文章也极为了得。人家说一山不容二虎，还说二虎相争必有一死，恐怕有些犯冲。这事儿是不是再等等？张桓公听得一愣一愣的，这俩丫头说的啥呢？这意思他倒是明白了，可这没文化也太可怕了吧？樊之，那你是什么意思？我觉得他们俩说的对。好吧，你们年轻人的事，我这老头子也不便强加干涉。言归正传，这2首诗词的名字，你得告诉老夫。徐小贤也长长的松了一口气，一提季月儿，他就会想起季县令那尖嘴猴腮的模样，放在电视剧里妥妥一反派人物，他的女儿能好到哪里去？逃过一劫，徐小贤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回桓公，3月3这首词就叫《梦江南》，3月3。至于另一首，这首诗的名字叫《锦瑟》。好好好。张环连说3个好字，从桌上取了毛笔，饱蘸墨汁，将名字落了上去。他明明没病，却非说自己神经，偶尔还要故意装疯卖傻才行。然而今天宫里的神医登门拜访，说什么也要给他看看。樊之啊，伸出手来，让老夫把把脉。徐小贤不干了，因为精神这种病，相当于自己的一道护身符，可千万不能丢了。华老，您的好意晚生心领了。晚生以为有病没病已经不重要，经此一病，晚生顿悟了许多道理。其实人的一生，生命的长度并不重要，重要的是生命的宽度。此前晚生日日苦读，想求的是功名利禄，那是执念，晚生早已放下。而今晚生所求却是看山看水独坐，听风听雨高眠，客去客来日日，花开花落年年。至于何时死，有春风秋月夏花冬雪陪葬，死又何妨？张桓公早已惊呆了，他看着徐小贤，难以置信，这个年仅16、17岁的少年，他居然说出了如此深刻的感悟。罢了，这小子的病，老夫已经不需要去治了。有春风秋月夏花冬雪陪葬，这未免太冷清了一些。少爷，还有我也愿意为你陪葬。傻丫头，想啥呢？天将午，去把那猪头炖了。智蕊羞怯的欢喜，一扭头像一只蝴蝶一样飞走了。樊之，这2首诗词，老夫打算寄到长安，给太学院院正苏明阳苏公。这2首诗词，按照老夫的估计，当可入文风阁。入了文风阁，樊之之名就将在长安乃至全国得以颂扬。若樊之意欲为官，老夫便可为你举荐为官，不知你意欲如何？桓公之好意，晚生心领了。正如晚生刚才所言，晚生这一生而今已没了功名利禄之想法，这有病之躯，只想如此般安然度过。如此，那也罢了。徐小贤悬着的心落地，他早已厌倦了官场的勾心斗角。就在这时，智蕊又像一只蝴蝶一样的飞了过来，这次他飞得很快。少爷，何事？外面来了好多的黑衣骑兵。黑衣骑兵？难道是周巡查要来捉拿自己？还来不及多想，便看见一个穿着漆黑盔甲的将军径直走了进来。这是一个年轻的将军，生得孔武有力，面色严肃，关键是他的背上背着一把大刀，那漆黑的刀鞘散发着森然寒意。他来到了凉亭，却压根儿就没看徐小贤一眼。华老，长安有请。又犯病了？正是，这一次有些严重。好，走。樊之，后会有期。华老慢走。那将军这才仔细地看了一眼徐小贤，二人急匆匆而去。徐小贤看向了张桓公，一脸的疑惑。大臣刀起。
陛下当年定鼎江山，麾下最厉害的一支骑兵，陛下戎马一生，覆灭离朝，建立大臣用了足足8年的时间，而今大臣立国16年，陛下已是天命之年。咱们这位皇帝有一顽疾，脑子疼，疼起来就要命。这些年在华神医的调理下倒是清减了不少，可终究无法治愈，所以华神医才有了开颅研究脑袋的这个想法。今日刀气亲至，定然是陛下的头痛病又犯了。脑子疼。徐小贤忽然想起那登山包里好像有扑热息痛，去痛片布洛芬啥的，但他仅仅这么一想，可没有傻了吧唧的说出来。对于皇帝的死活，徐小贤压根就没去关心，他关心的是砍了周阎王那一刀的事。桓公，那位周巡查，他会不会暗地里找我这小老百姓的麻烦？借他10个胆子也不敢。昨日老夫就写了一封信给北凉府府台齐文俊，此人乃老夫弟子，区一个州府巡查算不了什么。多谢桓公。要说起来，那日还要谢你。此间事了。张桓公看了看天色，站了起来。樊之，有暇去老夫那桃园小筑坐坐，就在竹林书院旁边。若桓公不嫌弃晚生叨扰，晚生可还真会去拜访你的。哈哈哈，人生得意知己极难，樊之既有闲云野鹤之心，便对了老夫的胃口。老夫等着你来，告辞。晚生送桓公。徐府外，季月儿在焦急地等着，没有等到先生出来，反而等来了名震天下的大臣刀齐，着实吓了他一跳。他不知道的是，还有人被吓了一大跳，那就是周阎王的狗腿子。狗腿子正巧前来踩点，按照周阎王的吩咐，这一刀肯定不能白挨了，无论如何要阴了徐小贤。可他们在看见了那消杀的刀齐之后，这念头顿时打住，徐小贤居然和刀齐有关，这究竟是个什么情况？徐小贤究竟有多大的背景？不行，得去周氏医馆告诉少爷这个消息，徐小贤恐怕惹不起。月儿，此词名为《梦江南》，3月3。此诗名为《锦瑟》，为师本想将这2首诗词寄去长安给太学院院正苏明阳苏公，有苏公举荐，这2首诗词极有可能入文风格，可惜呀，樊之没有同意。天下文人莫不以自己的诗词文章能够入文风格为荣，如此好的机会，他为何会不同意？这就是为师不如樊之的地方。季月儿更是一惊，先生可是大臣鼎鼎有名的文士大儒，怎么说出了这样的一句话？樊之经此一难，顿悟人生。他才17岁，却已将人生看透。老夫活了60有3了，却还期盼着有朝一日能重返长安。先生，徐小贤他说了什么？樊之说，人之一生无论长短，所求应当是趁阳光正好之温暖，趁春风不燥之和煦，趁繁花还未开之荼蘼，趁现在有着年轻的体魄和心态，去寻一场触及灵魂的旅行，这就够了。这话是徐小贤说的。天下恐怕无人能够说出如此洒脱、如此富有禅理的话了。对了，他还说他已放弃了曾经苦读的执念，求的是看山看水独坐，听风听雨高眠，客去客来日日，花开花落年年。在这一刻，季月儿仿佛觉得自己的心都被那花开花落年年给迷醉了。看山看水独坐，听风听雨高眠，客去客来日日，花开花落年年。小姐，许家公子拒绝了华神医为他复诊。这就是樊之和别人不一样的地方，因为他甚至已经看破了生死。他说，至于何时死，有春风秋月下花冬雪陪葬，死又何妨？这是多么痛的领悟！这样的领悟唯有樊之。自幼他就没有父母，于3岁就被父亲丢在了这凉邑县，在那恶奴管家的欺压之下，却能苦读圣贤14载，去岁本应得了解元，眼见着就能实现胸中抱负，却又惨遭淘汰。他经历了种种非人的打击，终于在去岁末倒了下去。可今岁他却又站了起来，并站成了而今的模样。老夫倒是以为他现在这样才是最好的。官场那就是个万丈深渊，所见黑暗居多，步步皆得小心翼翼，如履薄冰。哪里有什么春花秋月？哪里能看山看水独坐，听风听雨高眠？哦耶！小姐，许公子那丫鬟长得挺可人的，她说了一句话，奴婢以为小姐当重视。她说什么了？当时许公子说有春风秋月夏花冬雪陪葬，死又何妨的时候，那丫鬟接了一句说，少爷还有我也愿意为你陪葬。季月儿心里一紧，秀眉微蹙，过了片刻问道，徐府隔壁那院子是不是还没卖掉？应该还没有，去把那院子买下来。小姐要500两银子，银子不够。
哦，那就把百花村的地卖60亩。院子角落里的那棵桃树落下了几片花瓣，意味着春就要过去了。这些日子徐小贤没有出门，他在看书。那本《大陈山河志》已经看完了，现在他大致知道自己在哪个位置，和前世的地理完全不一样。但偏偏许多城市名字又和前世一样，比如京都长安，比如江南苏州、扬州等等。而凉邑县在凉州之北，在北边就是塞外，那里是魏国，西边还与云国接壤。徐小贤大致画了一幅这地方的地图，不太美丽啊。放下手中的笔，收起了这张只有自己才看得明白的地图。徐小贤起身走出了凉亭，志蕊也安静地坐在前院那棵桂花树下绣着花。来福在修剪着院子里的那些散乱的树枝儿，岁月静好，一片温馨和睦。这是徐小贤喜欢的日子，他搬了把凉椅，在志蕊的身边坐了下来。哎呀，嘿嘿，志蕊，那案子最后是个什么情况？哦，早就公布了。杨员外那儿子杨清泉成婚的那天晚上，也就是3月初2，酒席散了之后，闹洞房惹的祸事。方旭是杨清泉曾经的同窗好友，家里也在西市有个铺子卖些杂货。新娘子在西市的名声有些不太好，这方旭听说了一些，那晚上喝的有些多，就忍不住将这事告诉了杨清泉。这位杨公子哪里受得了，就迟迟不肯进洞房。结果呢，青龙寺那花和尚翻墙进去了。新娘子被那和尚得了便宜，这和尚也是该死。他正要离开的时候，那郑屠夫也翻墙进来了。这郑屠夫此前和那新娘子有些不清不楚。郑屠夫当晚也喝了许多酒，他还拿着一把杀猪刀。这郑屠夫夜会情人带把杀猪刀干啥？他交代了，他是想来杀新娘子的，因为他是个官夫。新娘子曾经答应嫁给他，却没想到变了卦。郑屠夫正好撞见了那和尚，于是把那和尚给杀了，丢在了彩云湖里。就是这样的。那姓方的又是怎么回事？那姓方的酒后乱了性，他垂涎于新娘子的美色，将新郎官给灌醉了之后，也去了洞房。结果看见的是满地的血和已经上吊了的新娘子，他自然被吓得半死，正要离开，却不料新郎官醉醺醺的进来了。郑屠夫抛尸之后，才想起惊慌中杀猪刀留在了洞房，于是又溜了回去。结果看见的就是新郎和新娘都死了，刀也没找到，就是这个样子。倒不复杂。那新郎的头颅找到了没有？那姓方的说丢在了城外，却未曾找着，估计是被狗拖走了。徐小贤这时候才微蹙了一下眉头，有些不合情理。不过他还是没去在意，自己可不是官差，这事儿和自己也没有半文钱的关系。他躺在了椅子上，想起了自己的短期目标。志蕊，还是没有卖地的吗？得去牙行问问。少爷，真要买地？是啊，一边赚银子一边买地，买他的几百亩地，咱们应该可以躺着吃一辈子了吧？可不能躺着吃，坐吃山空。要不待会我去牙行问问。徐小贤并没有注意，志蕊没有在自称奴婢，他用的是我。这些日子，志蕊想了许多。志蕊觉得大家都是蝴蝶，只不过颜色不一样。这往后服侍他是应该的，却不能再自称奴婢。何况这府上也没有自己的卖身契约。当年自己是如何被老爷捡到，来到这徐府，其实是个谜。所以奴婢这个称谓是站不住脚的，并且也不能再称呼他为少爷。那样，这地位的高低就太明显。徐小贤，我不想当你的奴婢了。徐小贤一听，顿时从椅子上坐了起来。他伸出手摸了摸志蕊的额头。是不是少爷，我给你的月钱太少了，你想离开？我不要想着离开少爷，有什么要求你尽管提，少爷一定会满足你。快中午了，去做饭。乖，少爷我去看看书。徐小贤说着就站了起来，揉了揉志蕊的脑袋，就这样溜走了。开什么玩笑？志蕊这丫头若是跑了，我和来福再加一条狗，还是公狗，住在这院子里岂不是阴阳不调？志蕊有些失落，又有些庆幸，留在少爷身边当然是最好的。不对，我不是你的婢女，凭什么要我做饭？志蕊气鼓鼓地跺了跺脚，收回视线。厨房终究冒起了烟火，今儿这锅里的饭蒸糊了，菜也咸得要死，汤却没有味道。徐小贤看了看志蕊，总觉得这丫头有心事，莫非她看中了这凉邑县的某个少年？来福丢了一根骨头给常威，常威一口咬住，却吐了出来。狗脸上一脸鄙视，似乎在说今儿这骨头怎么不对。瞧，连狗都不吃，这不是我的口味出现了问题吧？志蕊，爱吃不吃，不吃就放下。看什么看？本姑娘今心情不好。来福连忙收回了视线，埋头扒拉着米饭。徐小贤偷偷瞧了瞧志蕊，心想这丫头15岁了，怕是来了大姨妈。志蕊，多喝点热水，不要摸冷水。来福，志蕊身体不好，这几天你来做饭。少爷，
我错了，我姐不应该生气发火的。志蕊就像一个做错了事的小学生，脸上是准备接受老师教育的模样。不是，你没错，是少爷平常对你的关心少了一些。这话就像这4月的暖阳洒在了志蕊的心田，他的脸上顿时充满了欢愉，连眉眼都弯了。你笑什么？啊，没有，你这是做的什么玩意儿？这是一块比巴掌略长的布条，叠了5层棉布，两头还有2根长长的绳子。徐小贤正在缝着这东西。这个啊，这个叫苏菲。他把一块棉布叠了5层，然后在两头系上2根绳子，就像一条裤衩子一样。少爷，你这是干嘛？这个啊，这个叫苏菲。苏菲，听说江南苏家有个很有名气的才女，她叫苏菲，你应该听过她的名字。不是，此苏菲非彼苏菲。好了，我说志蕊啊，女孩子呢年龄到了就会流血，咱们家没有母妈教你，你可能不知道，这流血是正常的生理现象，你不要紧张，要保持愉悦的心情。志蕊瞪大了眼睛，她听懂了这话的意思。去带上她，待会咱们出门去定方楼买点胭脂水粉，顺便寻个书店买2本书去。老马破车在街巷缓缓而行，马车里志蕊脸上的红晕消退了少许。少爷是个读书人，他居然弄出了那女人用的事物，还取了个名字叫苏菲，不就是个月事带吗？他怎么知道这东西？难道他偷偷的看过我换那东西？哎呀，羞死个人了。你是不是太热？啊，有点。徐小贤体贴地掀开了车帘，春风入帘，吹起了志蕊的长发。待会去了定方楼，你喜欢什么只管买。少爷，我觉得这胭脂水粉不重要。少爷，咱们还是去周氏药堂抓2副药吧。想啥呢？这眼见着就到了4月中旬了，我觉得少爷应该拿起书本了。毕竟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少爷若是去考个举人，哪怕不当官，有了举人的身份，买来的田地也可以不用缴赋税的呀。举人还有这等待遇？当然了，不仅仅是不用缴赋税，见了官老爷也不用下跪，除非是见了皇上，皇上是没可能见着的。但万一见到州官什么的呢？再说有了举人身份，少爷在百姓的眼里才是老爷了，不然读再多的书那也是布衣，是白丁。秀才身份没有用吗？肯定没举人身份有用。志蕊的大眼睛一眨一眨，充满着期疑。在志蕊想来，凭着少爷这么些年苦读的扎实基础，再好生复习一番，要考个举人应该是不太难的。这是在看吧，这才4月，不急。志蕊又看了看少爷，欲言又止。很快，马车停在了定方楼前。徐小贤和志蕊下了车，来福的脸上满是怨念地看着马车。而就在此时，周氏药堂家里的千金大小姐周若兰正在2楼挑选着新到的货品，陪着她来的是表哥朱重举和苏平安。于是他又拉来了个季星儿。季星儿对这些胭脂水粉不感兴趣，于是手肘撑着栏杆，看着下面发呆。那个神经病还真帮助爹爹破了案。昨儿回来又听姐姐巴拉巴拉说那徐小贤了不得，似乎他对徐小贤动了心，不然为啥整天傻乎乎的乐呵？季星儿正在胡思乱想，他的视线忽然一凝，他看见了那个熟悉的人。好你个徐小贤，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说罢，季星儿一撩衣袖，足足2-3丈那么高，他居然跳了下去。徐小贤蜘蛛感应，出于本能的后退了一步，然后伸出了双手。季星儿是站着跳下来的啊，好死不死，他正好骑在徐小贤的手臂上。徐小贤往前一扑，一头就撞在了季星儿的鼻子上。季星儿捂着鼻子，泪水长流。徐小贤的手从季星儿的胯下抽了回来。少爷，你没事吧？你神经病啊！你才是神经病！徐小贤，本姑娘和你势不两立。你还势不两立？楼梯你不走，你要跳楼？你自己说说，是不是脑子有病？你知不知道，若不是本少爷反应快一点，你这一大坨就砸在了本少爷的头上。季星儿又被徐小贤呱啦呱啦一通数落，顿时委屈地哭了起来。那些大小姐们就不乐意了呀。周若兰双手叉腰，杏眼一瞪：你是不是男人？你把人家星儿都弄出血了，不赔礼道歉不说，还如此咄咄逼人。你的书读到狗肚子里去了，懂不懂什么叫谦让？这么大个地方，你偏偏就站在这里，你是不是知道你脑子有病？有病就得治，没钱是吧？没钱拿方子来，本姑娘免费给你抓药。徐小贤一怔，这女人吵架凶猛，再加上一群女子的推波助澜，她陡然觉得压力有些大。好男不和女斗，你记住，这是你第2次砸本少爷了，若还有下一次，就不是把你弄出血来这么简单。哟，你倒是说说，还有下次你要怎的？哼，都看什么看？没见过帅哥啊！让开让开！徐小贤牵着志蕊就要往外走，却没牵动。回头一瞧，
便见智蕊从袖袋里取出了一张方子，递给了周若兰，欢喜地说道：“这位小姐，刚才你说的话算数吗？这就是华神医给我家少爷开的方子。”周若兰小嘴一张，却说不出一个字来。少爷说，为人者首重诚信，小姐既然无诚信，就莫要说出这样的话来。是你家少爷将人家弄出血了耶？可我家少爷也被这位小姐给弄鼓起来了呀！我家少爷站在这又没招惹谁，是这位小姐从楼上跌落，若不是我家少爷接住了她，她何止是流血那么简单，只怕这骨头都折了。哼，不就是几副药吗？你家少爷确实该吃药了。我家少爷是该吃药，多谢小姐了。马车里，智蕊很开心。少爷虽然被砸了一下，但还是值得的。这一砸能够换来几副药，那药可是足足1两银子一副啊！只是可怜了那漂亮小姐，流血又流泪。少爷，莫非是那姑娘看上你了？想啥呢？少年，你想啊，天下哪里有那么巧的事？上一次是在街角相撞，那姑娘掉到了你怀里。这一次，2楼那围栏那么高，她怎可能掉下来？她肯定是看见了少爷在下面故意跳下来的。徐小贤也觉得奇怪了，这么漂亮的女子，心想其中必有猫腻。他没去想这事，因为这不是什么好事。梁邑县最大的书局是哪个？少爷这是想读书了，可是家里不是有很多书吗？我买点别的书。满屋子的圣贤，这不是徐小贤现在想要的。他要知道这大陈皇朝的风土人情、名人轶事，他要知道这个世界的奇花异草、瓜果蔬菜，还有家禽物种，这个很重要。专业对口，买了地得种庄稼，有了更多的银子得建一座庄园，有了地和庄园得培育一些蔬果，也得养殖一些家禽。要想扶贫，先得扶己，自己将这些作物牲畜的种弄出来，以后发展壮大，独占市场，这利润可不简单，足够让自己的这辈子逍遥快活，这才是正事。要说书局，对了，我好想听说有一个叫3味书屋的挺有名。3味书屋，来福，去3味书屋。小姐，端午节就快到了，奴婢听说竹林书院要举行一场端午节文会，听说张桓公放出了消息，他手里的这个举荐名额将用在这场文会上。奴婢还听说隔壁水阳县的大才女柳烟梅也要来参加，倒不是为了那名额，说是要和小姐你比比。季月儿翘着嘴角一笑，没有在意。就在这时，徐小贤带着智蕊踏入了3味书屋。季月儿转头，徐小贤的视线落在了季月儿的脸上。卧槽，冤家路窄，你怎么又遇见了你？季月儿一怔，这位公子说的是什么话呢？那夜他和季星儿站在县衙的前面，只是他的视力不太好，并没有看清徐小贤的脸。徐小贤，你就是徐小贤，许公子。咱俩不熟，你也别装。怎么没流血了？咦，还真没流血了。好了，咱们两清，告辞。徐小贤转身就走，季月儿和子儿面面相觑，目瞪口呆。他说什么？什么流血了？季月儿这一瞬间反应过来，肯定是有什么误会。他走了出去，朝着徐小贤的背影喊了一声：“公子留步。”小姐请回。公子请留步。徐小贤停下了脚步，转身快步走了回来。让让，我来买几本书，咱俩都别说话，说话就要吵架，莫要杀了这美妙风景。智蕊看到了，觉得有些奇怪。那小姐怎么跑这么快？刚才她不是还在定方楼吗？这一转眼就在3味书屋了，而且还换了一身衣裳。徐小贤踏入了书屋，这才仔细地打量了一下，这书屋倒不是很大，摆放的却很精细，只是这书屋的主人是谁？3味书屋，这书屋的主人是谁？怎么会取了这么一个名字？莫非这书屋的主人也是穿越来的？若真是如此，我可就不寂寞了，哈哈。他若有所思地回头看了看季月儿，这次眼里没有那尖锐的锋芒，而是极为好奇和期待。你是这3味书屋的老板？勾3股4弦5，氢氦锂铍硼碳氮氧氟氖。8荣8耻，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鸡兔同笼，共有头48，脚132。问鸡和兔各有多少？四季可以安排的极为暗淡，如果太阳愿意，人生可以安排的极为寂寞，如果爱情愿意，我可以永不再出现，如果你愿意。季月儿小嘴微翕，眼里的光芒由迷茫转为清亮。徐小贤心里一喜，顿时激动，又念道：除了对你的思念，亲人和朋友，我一无所长。然而，如果你愿意，我将立即使思念枯萎断落。季月儿的眼睛愈发明亮，她上前一步，双手拽了拽衣摆。不，我不愿意。徐小贤愕然，顿时失落。数学、化学、政治，就连语文他都不知道，那他显然不是穿越而来的。小姐，站住！我是来买书的，刚才发了病。这茫茫人海，自己终究是孤零零的那一个。算了算了，想啥呢？
季月儿看着他的背影，眼里是难以言喻的味道，1分惊讶，2分迷惑，3分好奇，4分倾慕。虽然听不懂他前面说的是什么，但那道算学他记了下来，还有他最后念的那不是诗，也不知道是个啥，总觉得很美丽。我可以永远不再出现，如果你愿意，这是多么伟大的爱情精神。如果你愿意，我将立即使思念枯萎断落，这是多么高尚的奉献精神。他为什么会对自己说这样的一番话呢？这是初见，难不成他一直爱恋着自己？只因为他的病，他将这一切就这样放弃？他太矜持，不忍因为那病拖累了我，一定是这样。少女的眼睛愈发璀璨，便眯了起来。徐小贤在他的视线中变得更加清晰，他的脸上浮起了一抹源自于心的笑意，仿佛一朵桃花盛开。他觉得自己有了主意。徐小贤不知道，这文青少女因为这首慕容席的《如果》产生了无数的脑补和幻想。她在书架的一处最偏僻的角落找到了2本她想要的书，《齐民要术》和《四民月令》。多少钱？送你。哼，我是缺钱的人吗？啊，没错，我就是缺钱的人。不谢，当你砸我2次的赔偿，2清，再见。季月儿的脑回路跟不上徐小贤的节奏，他还没醒过神来，徐小贤就真将这2本书递给了他的丫鬟，抬步就走。季月儿转身，便见徐小贤在那书桌前停下了脚步，书桌上放着之前徐小贤写的那2首诗。徐小贤回头，四目相对。等等，难不成她就是季月儿？不对，季县令那张尖嘴猴腮的脸，不可能有这么漂亮的女儿。徐小贤再次走了出去，没再有丝毫停留。季月儿踏出了3味书屋的门槛，看着徐小贤登上了那辆老马拉的破车，看着那破车消失在巷子的尽头，这才回了书屋。小姐怎么就像一门望夫一样，未见君子，忧心忡忡？季月儿坐在了书桌前，提笔就将徐小贤刚才说的那道算学给写了下来。鸡兔同笼，共有头48，脚132。问鸡和兔各有多少？各有多少呢？天赋异禀的少女凝眉思量数息，提笔写出了答案。有鸡30，有兔18。子儿，《齐民要术》和《四民月令》这2本书进货多久了？回小姐足3年了，幸亏只各进了3本，到今儿才有许公子取了2本，还没给银子。季月儿觉得有些奇怪，竹林书院的学子们来买书，除了圣贤之外，多为关于科考的教辅、策论或者诗词文章这一类。这2本书是农书，徐小贤是个读书人，他买农书作甚？就在季月儿胡思乱想的时候，一朵红云飘了进来，还捂着鼻子。季星儿一屁股坐在了凳子上，满脸的委屈。今儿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本来要出去遛马的，结果被周若兰给抓去陪她逛定方楼。这本没什么，我就是好奇你们为啥会喜欢那玩意儿，没料到在定方楼遇见徐小贤。季月儿一怔，顿时明白徐小贤进3味书屋的时候为啥会说那番话了。他把你弄出血了，我还不是为了给你出一口气。他一个男人去定方楼干什么？他带着一个女人一夜，他是要给那女子买胭脂水粉。他是你的未婚夫啊，怎么能脚踏2只船？我看不过去，所以就跳了下去，结果被他撞了一下，疼死我了。哈哈，你这就是多事，那是他丫鬟。丫鬟，定方楼的胭脂水粉那么贵，他给他丫鬟买，他怎么就不给你买呢？哼哼，其中必有奸情，徐小贤就不是个好东西。哈哈哈，你这就是多事，那是他丫鬟。丫鬟，定方楼的胭脂水粉那么贵，他给他丫鬟买，他怎么就不给你买呢？哼哼，其中必有奸情，徐小贤就不是个好东西。婚书取回来了，父亲说再送过去，这都10来天了，他怎么就没送过去呢？他那丫鬟长得也可伶可俐的，难说不移情别恋。子儿，牙行还没有回消息。小姐，咱们这地方的地不太好卖，太靠近边境。徐小贤不是要买地吗？卖给他60亩，他至今好像还不知道我是谁，他也不知道你是我的丫头，这事你去办。不是，小姐，快去哦。姐，你这是要当真？没发烧啊，他有病的，你莫要被他这2首诗就给骗了。结婚生子是要过一辈子的，他若是刚一结婚就死了，你这辈子可怎么办？季月儿望着窗外的梨花，眼里有些痴迷。刚才徐小贤来过，那坏人不是你们私定终身了？别瞎想，他压根就没认出我来，他把我当成了你，态度可一点都不好。我揍他也是为了你，这还怪我咯？不怪你难道还怪我自己咯？若不是你今儿又砸到了他，他至于这样对我吗？我还不是担心他吃着锅里看着碗里，这男人就没一个好东西，我还不是想帮你管教一下他，为了你我流了好多血，你知道不知道？早就给你说过，我的事不要你管，有那闲心你去找你的大将军呀。现在可好了，徐小贤认定了我就是你，近来都没给我好脸色，还不是你做的这些事。你好，既然他将你认成了我季月儿，你信不信我把徐小贤给你抢了，
呵呵，就凭你这凶悍的模样，你以为男人会喜欢你这一款？哼，我倒是认为男人当真喜欢我这一款，不服气来比比。肤浅，这叫有货，不像某些人啊。16岁了，还像个没发酵的馒头。你说是发酵的馒头口味好呢，还是死面疙瘩的口味好？月儿，你怎么来了？若兰，有没有什么药可以让这馒头发酵？有啊，曲涅粉。不是，你要蒸馒头？嘿嘿，少爷，叫你别老是风风火火的，啥事？少爷，有人来卖地了，正好卖60亩，你要还是不要？西，要啊，当然要啊，在哪？牙行就在门口，张桓公的那丫头，你见过？昨在3味书屋也见过，就是他家的主子要卖地。快请那丫头进来，怎么不是张桓公来呢？她一个丫头能做得了主？我问过了，他说桓公没空，全让他处理。那就好，去请她进来吧。请坐。谢许公子。多少银子1亩来着？12两银子1亩。许公子，这60亩可是上田？上田自然是肥沃的田。要说起来，这个价格倒是合适。可这一家伙就要掏出去720两银子，口袋里就只剩下70多两了。10两银子1亩，若你能够做主，现在就可以成交，咱们就去衙门过户。成，那就10两银子1亩，咱们现在就去县衙过户。好，咱们这就去过户。东家刚刚办了一个田地的过户手续。这不是很寻常的事吗？东家，这田地原本是大小姐所有。月儿，她经营那3味书屋进项不错，为啥要卖了？卖给谁的？徐小贤。繁殖。正是。卖了多少亩？60亩。多少银子1亩？10两。月儿将田地卖给了徐小贤，还是亏了1两银子1亩卖的？他为什么会做这亏本的生意？他急着卖，又是为了什么？600两银子，徐小贤从哪里弄来的这么多的银子？东家，依小人所见，大小姐这一手极妙啊！妙在何处？东家您想想，若是大小姐嫁给了徐小贤，这银子落在了大小姐的荷包里，这田地岂不是还是在大小姐的手里？哦，不对呀，那婚书而今还在本官手里，我这不是都还没送给徐小贤的吗？那老爷赶紧给送过去啊！可繁殖没有让华神医给复查，不知道现在究竟怎样啊？那大小姐为啥会将地卖给徐小贤呢？你问我，我问谁去？等，月儿亲自来办理的过户。这倒不是，是大小姐的丫鬟子儿，她带着大小姐的私印来的。他人呢？办完就走了，说是带徐小贤去看看那些田地。走了？你说个毛线！算了，中午回去问问月儿，若是她不嫌弃，老夫傍晚时候就把婚书送到徐府去。种地狗都不种，种的就是地。徐小贤前世是个扶贫干部，穿越到古代没有什么远大的志向，只想买几块田地安享晚年。可让他没想到的是，古代整整60亩的田，种出来的粮食却少得可怜。直到他来到田里，才发现真正的原因。许公子，这3块田就是卖给你的那60亩。李大爷，哟，子儿姑娘来了，东家今儿没来。李大爷，你过来一下。这位李大爷就是这60亩田的佃户。李大爷家里有些穷，就靠着这60亩田才能吃饱饭。你以后可不能换了佃户。这个东家把这60亩田卖给了这位徐小贤许公子，这以后呢，他就是你的东家了。东家，小老儿有礼了，以后还请东家多多照顾。好说。大爷啊，我看这秧苗培育的不太好，这秧苗的根系呈黄色，这说明了秧苗细胞老化活性降低，你培育秧苗的秧田有问题，秧田的酸碱度不合适，需要调整。来不及了。再看这单株的根系数量不够，结根偏少，少了一半。徐小贤皱着眉头，按说这样的秧苗已经失去了栽种的意义，因为先天不良，就算种下去收成也将减半。徐小贤正在思考着怎么补救，却不知道李大爷已经惊得目瞪口呆。这位新东家一眼就看出了问题，他看起来像个书生，怎么对这东西如此了解？这少爷什么时候懂得这些？是不是又犯病了？大爷，你记住，这些秧苗因为先天性的不良，它们生根的时间会变得更长。这第一次的施肥，你一定要等足1个月。另外，我告诉你一个法子。什么法子？你记住，圈内取出粪尿，
单独弄出去堆1尺高，不要压它，3天之后再往上堆积，每过3天堆积1次，直到6尺高度，然后用泥土把它给封起来，2个月后2次施肥就可以用它了。你还得记住，用过了之后再添新的粪尿，再封起来，4个月这玩意儿才算腐熟。这个叫疏松紧密交叉堆积法。施肥的时候量千万不要多。粪是净，水是命，72行农为首，100亩之田肥当先。这个法子你记住了吗？若是记不住，我得给你写下来。东家，小人记住了。那就行了，就这样吧。等明年遇殃的时候，本少爷再来教你怎么弄。走了，好生侍候这些庄稼，本少爷不会亏待你的。徐小贤当真走了，李大爷却一直看着东家的背影，直到消失不见。他这才醒过神来，农家肥要发酵，这是最基本的常识。他知道，但是东家的这个法子却很新鲜。他决定插完这片田的秧苗就去试试。少爷皆在那老农面前装的倒是极像，若是他那法子就是瞎扯。若是金穗的庄稼欠了收成，只怕人家会背地里骂死他的。说来说去还是脑子的问题。来福，去周氏药堂。去那地方干啥？那位周小姐不是答应了免费给你拿药吗？1两银子一副呀，不要白不要。来福，回府，少爷给你们弄一道口水鸡。吃鸡多好，为啥要吃药呢？对了，接下来你再打听打听那百花村有没有人卖地，这次需要的是地，别搞错了。这些日子天天吃鸡，这田一买，口袋里就剩下了190两银子了。田有了，地也得有啊，不然明年的土豆种在头上。看来还得去一趟淡水楼，比如这个口水鸡、钵钵鸡啥的，这配方也可以卖给陶掌柜。不就是认个店吗？怎么这么久？小姐，那徐小贤。徐小贤他又怎么了？说来小姐不信，他在李大爷的面前口若悬河，是这个样子的。季月儿仿佛听着天书一般，他的眼睛一眨一眨，小嘴儿慢慢张大。这没道理的呀！这些日子我也从竹林书院的学子们嘴里多多少少了解了一下徐小贤，他真的就是个书呆子。他们说他平时几乎没有言语。唉，你说像这样的一个一心只读圣贤书的人，他怎么可能懂得农事？对了，小姐，昨儿个他不是在咱们这买了2本农书吗？子儿将那2本书给本小姐找出来。不是，小姐，这眼见着就要到端午诗会了，你现在是不是应该准备准备？可莫要输给了柳烟梅，人家可是有备而来，是来砸场子的呀。这急什么？诗词文章这种事情哪里是想写就写得出来？他需要灵感，快把那2本书给我找来，我瞧瞧。子儿无奈翻出了《齐民要术》和《4月明令》，季月儿坐在了书桌前，当真看了起来。他当然看得很是粗略，为的是在这2本书里求证一下徐小贤的那些东西是不是来自于这2本书。就在这时，周若兰走了进来。哟，我的大才女看文章呢。不是吧？你昨儿要蒸馒头，今儿又要种地了？小姐蒸什么馒头？啥事？还有啥事？我表哥请你在淡水楼吃午饭。不去，没空。嘻嘻，我可听说淡水楼又多了3道来自于徐小贤的菜品哟。那还等什么？走走走。子儿守着3味书屋，双手撑着下巴，心思儿飘摇。完了，小姐完蛋了。这是一座古代的酒楼，可它里面却全是现代的菜品，更是仅凭一道平桥豆腐，就让这名不见经传的酒楼一举成为了达官贵人、游侠商客的必来之地。这天，酒楼再次传出消息，说是又新添了3道菜品，惹得食客们纷纷闻讯而来，城里的大小姐们自然也不例外。先听说淡水楼多了3道出自徐小贤的菜品，要不要去尝尝？季星儿两眼放光，一把抱着姐姐，就知道姐姐对我最好了。季月儿瞪了她一眼，还比不比大小了？不，我觉得小点也好，玲珑。哼！姐妹2人登上了马车。周若兰有些惊讶地说道：说来也奇怪，那个徐小贤隔壁的那前夫，就是搬去了凉州城的那个守财奴，他那宅子挂在牙行都挂了2年了，500两银子呀，这样的价格谁会去要？季月儿的脸色有些不自然。那个苏平安人傻钱多，他居然要买那宅子，说他觉得徐小贤非常人也，想要结识一番。可你们知道吗？我还以为就苏平安是个没脑子的冤大头，却没料到他今儿个带着银票去牙行的时候才知道，那宅子居然被人给买了。那破宅子也不知道是哪个傻子买下来的，苏平安还郁闷了好久呢。你们说可不可笑？季月儿和季星儿面面相觑，季星儿探出脑袋问了一句：你真的不知道是哪个傻子买下来的？这哪里知道，人家还让牙行给保密了呢。哦，我告诉你哈，我觉得那宅子的风水很好，人家钱老爷不是都去了凉州了吗？这也算是高升了。所以呢，那宅子就是我这个傻子买来的。好吧，我错了，那宅子风水很好，会升值的。隔壁住着个徐小贤、许凡之，还很有文气，
别瞎想。姐，你掐我干啥？季月儿转头，我哪里掐你了？到了，下车。此刻正是午时，用饭时间，淡水楼里座无虚席。周若兰带着季月儿姐妹俩，在陶掌柜的引领下走入了雅间。雅间里，苏平安正在唉声叹气。我就弄不明白了，徐小贤隔壁那宅子在牙行都挂了2、3年，我今儿拿定主意要去买下来，偏偏他就这要巧的卖掉。你说买那宅子的人是不是脑子有病？唉。季月儿入座，瞄了苏平安一眼，面带愠色。季星儿入座，视线径直盯向了苏平安，颇为凌冽。苏平安顿时感觉到了一股杀气，双腿一夹。苏州来的苏大少会不会说话的？这买卖的事情谁能说得准？人家挂在牙行，难不成你苏大少看中了还不允许别人买的？我看要怪啊，只能怪你苏大少手短了那么一点。再说你一个男人买到徐小贤的隔壁去干什么？实话对你说吧，那宅子是我姐买下来的。你说我姐这脑子有病，徐小贤那脑子也有病，他们俩脑子都有病，是不是天作的一对？会不会说话的？什么叫我们俩脑子都有病？苏平安张大了嘴，对季月儿拱手一礼。月儿小姐恕罪，在下当真不知道是你买的，还请原谅在下。没什么，我就是看那宅子风水还不错。朱大少，叫咱们吃什么？吃什么？对，我们是来吃饭的。陶掌柜的，将那2道新的菜品送来尝尝。好嘞。月儿，你买那宅子，当真是因为风水不错？不然你以为是为啥？嘿嘿，我还以为你是好奇徐小贤呢。我也不瞒你们，我确实是好奇徐小贤。不是，月儿，我看过华神医给他开的那方子，他的问题很严重，你可莫要冲动了。唉，这天下懂他的人太少。我懂。你懂个屁！季月儿从怀里取出了那2首诗。那你瞧瞧这个，你懂他多少？苏平安将那2张纸接了过来。九曲池头3月3，柳33，香尘扑马喷金弦，换春山。苏平安低声吟诵了出来，眼睛越来越亮。到最后一句落归帆吟完，他已经举起了这2张纸，一脸的震撼。这样的词，就算是江南4大才子也没可能做得出来。朱重举凑过脑袋去看，这词读起来朗朗上口啊，也就是朗朗上口。看苏少的表情，怎么似乎神游天外了？真的有那么好？哼，人家苏少才高8斗，你1斗都没有，当然看不出来。难道这词是徐小贤写的？陶掌柜正好端上来了一钵富贵鸡。苏平安突然一拍桌子：“好词！你都还没吃呢，怎么就知道好吃了？”苏平安又猛地拍了一下桌子：“绝对好词！”陶掌柜放下了富贵鸡，不好意思的笑道：“确实好吃，请大家一品。”对，若兰你也品品，这首词想来是徐小贤作于3月3，我就奇怪了，你们不是都说他没有出过梁一城吗？他怎么就知道九曲池头？怎么就知道苦笋食于昌门烟水？陶掌柜这才听明白了，大家说的吃不一样。我知道了，还没有去过，但是听过，就凭着他之所闻，便写出了犹如身临其境的词来。这当真是徐小贤所作。苏平安看向了季月儿，不行，吃了饭我得再去拜见徐小贤。说完这句，他的视线又落在了另一张纸上。锦瑟无端50弦，一弦一柱思华年。庄生晓梦迷蝴蝶，望帝春心托杜鹃。此情可待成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他一个大男人，这是受到了多大的伤害？整个梁毅，除了月儿小姐之外，恐怕所有人都误会了徐小贤。是我对不起他，所以我买下了他隔壁的那处院子，我希望能够再把他找回来。好，这样的少年，若是月儿小姐不喜，我想我那妹妹若是见了这2首诗词，定会的。别添乱，吃饭。朱重举心事重重，他想了许久，终于决定勇敢地问一句：“月儿，我真的就没机会了吗？”你一直都没有机会。很疼。朱重举化悲愤为食欲，他大吃了起来。来，都尝尝，这道清炖蟹粉狮子头也是徐小贤。他顿了顿，怎么啥事都和徐小贤有关了呢？看吧，我就一直说徐小贤很神奇，这富贵鸡的烧制方式简直是天马行空，可偏偏做出来的味道又如此的美妙。苏平安扯了一块鸡肉，慢慢的品尝着。普普通通的鸡，通过他这秘法烧制，其色泽枣红明亮，入口酥烂肥嫩而不油腻，带着淡淡的荷香味儿。若是细细品尝，仿佛置身于春风里荷塘边，实在妙不可言。庄，你吃个鸡还吃到了荷塘边，咋不掉到荷塘里呢？季星儿在心底鄙视了苏平安一番，吃着这美味，心想看来姐姐是真喜欢上了徐小贤。其实这样也好，这以后就能天天去徐小贤那府上混饭吃了。恩师啊，这是来自凤岭的明前雨丝，就这么一小盒子，请恩师品鉴。哈哈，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是不是有事儿？嘿嘿，李总，学生，敢问樊之，那父亲云楼先生当年究竟得罪的是谁？为了月儿。是啊，女大不中留。这些日子，
月儿魂不守舍，今儿还卖了60亩田，买下了徐小贤隔壁那院子。哎，我这个当爹的也难啊。那天去徐府，徐小贤拒绝了华神医的复诊，你就不担心徐小贤的病？他那病若是没好，可是会害了月儿一辈子的。这就是学生苦恼的地方啊！月儿现在看起来根本不在意繁枝那病了。你说他都私自把那院子买下来了，翻过那墙就是徐府，万一开一扇门，这进出多方便。所以学生思来想去，月儿既然不在意繁枝那病，那最大的隐患就在徐小贤的身世上。哎，月儿是个极有主见的女子，她既然都做到这一步了，恐怕就算是9头牛也拉不回头了。是啊，所以还请恩师告知一二。也罢，徐小贤的父亲许云楼于大陈元年，就是在陛下登基的前一天就离开了长安，是独自离开的，没有人知道他去了哪里。直到大陈2年，他才出现在梁邑县。陛下当年起事就是从梁邑县开始的，许云楼追随陛下也是从梁邑县开始的。朝中没有几人知道许云楼来梁邑县，更没有人知道他来干什么。大陈2年，对北魏那一战，陛下授予了许云楼监军之职，许云楼离开梁邑县去了前线上阳城，接着他便死在了上阳城。要说许云楼在朝中的故旧极多，他的部下也极多，尤其是大臣刀骑，这本就是他一手训练出来的最强大的骑兵，怎么偏偏没有任何一个人来照拂一下他的遗孤徐小贤呢？曾经听到过一些说法，想必你审问了徐府那管家也知道这事儿。明面上是中书舍人徐瑞在办理，但既然去岁时候徐小贤落了榜，这背后显然有人不愿意徐小贤入长安。徐小贤能够活到现在，这至少说明了2个可能，要么是陛下希望徐小贤活着，要么是另外某个人忘记了徐小贤，也或者没有将这书呆子放在眼里，觉得他已无足轻重。他毕竟不是许云楼，犯不着为了个遗孤去得罪了皇上。虽然我听不太懂，但月儿嫁给徐小贤是不是问题不大？哈哈，老夫觉得没啥问题，这都过去了多少年了。再说谁知道那2个家伙会不会就在暗中看着徐小贤呢？2个家伙，他们是谁？别问，这件事就说这么些了。这茬还可以，你可以走了。少爷，少爷，啥事？隔壁那宅子卖掉了呢。人家宅子卖掉关你啥事？去买块豆腐回来，晚上咱们做一道麻婆豆腐。好。等等，明儿记得一件事，去西市买点黄豆和胆水。少爷教你怎么点豆腐。哎，少爷，你还会点豆腐？少爷会的东西多着呢。对了，告诉来福一声，明儿个去百花村转转。少爷要去看看那些田？不，少爷去弄点杏树枝儿回来。那东西来干啥？嫁接。嫁接又是什么鬼？少爷的言语怎么越来越难以理解？少爷这些日子都捧着那2本农书在看，难道那书里有教怎么点豆腐和这老婶子嫁接？少女内心有些忧郁的走了。徐小贤放下了手里的齐名药树，他走出了闲云水榭，在院子里活动了一下手脚。隔壁果然有点动静，估计是荒了许久在整理。那棵翻墙而来的红杏有那么1-2朵正在绽放，很美。第二天，徐小贤一觉睡到了自然醒，突然觉得自己不能这样颓废下去。不行，明天我得早起锻炼，洗脸刷牙。等等，洗脸比较简单，刷牙有点麻烦了。那登山包里就只有一支牙刷和牙膏，这牙刷都快秃了，像知蕊那样摇柳枝儿，这显然不行，得想想法子把牙刷给弄出来。至于牙膏，就将就着用盐吧。牙刷可以用猪鬃毛或者马尾毛。对了，马尾毛，季仙儿有一匹大白马，啥时候再遇见的去薅点那马毛。来福，来福，快来！少爷，少爷，这大早上你别吓我呀！你这是扯母猪疯了！别嚷嚷，少爷我这是在刷牙，少爷都刷了4个多月了，你都没看见吗？少爷不是不要我事后洗漱了吗？不是，少爷刷牙怎么会吐出白沫子来？完了，这怎么给古人解释呢？少爷，你别走啊！你走了，小人去哪里拿月钱？这大清早的，还要不要人安静点了？你们2个快点去弄早饭，今儿早上少爷我要吃煎蛋。对了，志蕊，把昨天买来的黄豆用水给泡上，快去快去，少爷我要看看书了。2个仆人带着满脸的疑惑走了，院子里终于安静了下来。他煮了一壶茶，然后一边磨墨一边想着，要是有报纸看就好了。算了，报纸是没有的，那就练练字。长相思，变水流，变水流，似水流，流到瓜州古渡头，吴山点点愁，思悠悠，
恨悠悠，恨到归时方始休，明月人已楼。老婆，我在这里应该算是稳定下来了，有一处大宅院，就是你曾经想的那种。我还有了2个仆人，这显然有些奢侈，这不是腐败，而是这世界就是这样子的。我买了60亩的田，这以后得再多买一些。这辈子就不去当官了，但科举得去考考，就像咱们当年考大学一样，恐怕比考大学更难一点。4个月又23天了，我的适应能力还是蛮强的，就是这个世界太落后，你肯定难以想象，上厕所还用的是棍子，若不是在百花村锻炼了3年，我恐怕还不习惯。这个世界有些荒诞，京城在长安，也有江南，但许多的名字变了，许多的国家也都不存在，所以我打算等以后有了银子再去这个世界走走看看。你知道我的胆子比较小，所以暂时我会偏安在这个叫梁邑县的小县城里，就这样躺平吧。老婆，再见。徐小贤仰头望了望通透的蓝天，蓝天上一朵云彩都没有。他抬步离开了闲云水榭，去了前院。季星儿翻身下马，然后站在了这一街对面。他左瞧瞧是姐姐的院子，他右看看是徐小贤的院子。呸！好一对狗男女！哼，季月儿，看来你这是吃了秤砣铁了心。这么心急的，担心嫁不出去还是咋的？你来了正好，来，爬到这棵树上去，把那些多余的树枝都砍掉。哼，我可不是来给你当苦力的。那你来干嘛？来认个门。哈哈，这是我的门，你没门。呵呵，这么说，某人当真想要在这近水楼台住下来了？是又怎样？不怎样，我说过要把徐小贤给你抢了，人家徐小贤可不认识某人，你那婚书父亲大人可还没有送过去。季月儿，你不是自诩为才女吗？你不是很能赚银子吗？哼，女人啊，相夫教子才是正事。同样是奶孩子，我这饭碗总比你那大吧？孩子总能吃得更饱吧？那孩子是不是会养得更好？那你不妨去试试。若是徐小贤当真是这样的人，我倒也认了，算是看错了他。不过他好像出门了，你可以出去了，我这真的有些忙。完犊子了，姐姐头铁，这9头牛怕是都拉不回来了。不行，我也得住在这院子里，一来可以监视姐姐，她可千万别犯了错误；二来就让姐姐亲眼瞧瞧徐小贤那色色的模样。姐，不就是砍树吗？我帮你砍树可以，那以后我也得住在这院子里。行啊，那就快去干活。对了，那棵红杏可别砍了。季星儿当真挽起了袖子，拿着一把柴刀，噔噔噔就爬到了树上，忙活了起来。片刻之后，这树修干净了。季星儿站在一根树枝上，又向隔壁望了望。哎，徐小贤人呢？我哪里知道，下来收拾一下。哦，恐怕让妹妹住这儿还是不太妥当。季星儿却在徐小贤的府邸闲逛，他来到了闲云水榭，看向了石头桌子上的这张纸。咦，长相思，变水流，他居然又做了一首词，这家伙文采好像还真的很高。得带回去给姐姐瞧瞧。他又来到厨房，可惜厨房里冷冷清清，没有什么好吃的。停留片刻，便又轻飘飘翻墙而去。正在此时，徐小贤主仆3人回来了。咦，这里有匹大白马，不对，这好像是那漂亮小妞的马。不是要做牙刷吗？这马鬃毛长得是真漂亮，做牙刷正合适。志蕊，去给少爷我取把剪刀来。来福，将这马给牵进咱们的院子里。少爷，偷狗可以，偷马真的不行。快点快点，你们想啥呢？少爷，我就是剪点马毛。回到院子后，徐小贤接过志蕊送来的剪刀，抓起一把鬃毛，咔嚓一剪刀就落了下去。志蕊取来了一个簸箕，徐小贤快乐地入着马毛。隔壁的季星儿浑然不知，他这漂亮的大白马差点被徐小贤给入秃了。少爷，是不是够了？再剪下去，它就没毛了。这玩意儿难得，少爷我下手当然得狠一些。片刻之后，白马脖子上的毛已经被剪光了。徐小贤跳下凳子，摸了摸马腹。好马啊，以后咱们有了银子，少爷我也得去养一匹。你又不会骑马。学呗。行了，来福，将这家伙放出去。志蕊，将这些马毛收起来。隔壁3个少女还在凉亭品鉴诗歌。变水流，似水流，流到瓜州古渡头。他的思念之潮就像这变水和似水一样，绵延奔流，直到瓜州的古渡头。他这是在抒发心里的思潮啊。所以若兰，你莫要劝我对不起他。这么说，他做了3首诗词了，当真是这梁邑县的大才子。这不就快到端午了吗？竹林书院端午文会，托张桓公老大人请他来，让他当场做出一首诗词，名扬咱们这梁邑县。据说这一届端午文会，张桓公要举荐文会之魁首，如此一来，他就不用参加科考，就能有个官职。他当了官，极大可能离开这梁邑县，他去了一个新的地方，就没人知道他有疯病这事儿了。如何？他无意为官，其实就凭他前面的2首诗词，恩师就准备举荐他的，可他拒绝了。什么？举荐名额何其珍贵，整个大臣拥有举荐资格的人也不过区30，而且只要是举荐上去的人都可以直接面圣。若是殿前答对合了圣上的胃口，
这官儿就看圣上怎么去封了。他是不是傻？我曾经也这样认为，但现在却不觉得了。为何？不为何，就觉得现在这样挺好。姐姐，他终究有病，难说哪一天就死了。你可莫要为了一时的冲动而悔恨一辈子。对对对，文章是能够当饭吃，但徐小贤这碗饭能吃多久？月儿啊，他那碗可是随时会破的。要不咱们不急再看看？对了，那日在定方楼，他那婢女倒是给了我一张华神医给他开的方子，若你坚持，我便回去取些药送给他，那样即便治不好他，这病情想来也能得到控制。啥时候华神医再有来良医县，咱们再请华神医给他瞧瞧。那就有劳你了。他那药需要多少银子记在我账上？能治好他就是天大的事，谈什么银子？来福，杀一只鸡，今儿少爷给你们做一道绍兴醉鸡。志蕊，他回来了。绍兴醉鸡这道菜好像淡水楼都还没有呢。别去干那事，现在咱们是邻居了，你可莫要再去给我惹来麻烦。呵呵，这眼见着就快中午了，要不咱们也去淡水楼吃个饭？不去，得快些将这院子收拾好。季月儿站了起来，又开始指挥着家丁下人们忙碌着。周若兰起身告别走了，季星儿也准备回去。刚来到前院，是谁薅了我的马毛？我要杀了他！星儿啊，为父记得你曾经说喜欢这银甲披大氅、手握长刀、百战百胜的大将军。是呀，莫非爹爹有这样的人选？啊，这倒不是。为父这些日子寻思繁枝，这小子是个文人，莫要说这银甲披大氅、百战百胜，他恐怕连刀都拿不起。所以为父觉得他还是和你姐姐更合适一些。你呢，当断则断，不断反受其害呀。爹，你说啥呢？我怎么可能看上那傻子？还是个脑子有问题的病人。也只有姐这样的痴女才会被他给迷惑了。书读得多，看来也读得有些傻了。说谁呢？谁读书读傻了？人家徐小贤3首诗词无一不是绝品，这叫才华。8斗那么高，你不学无术，侮辱斯文，知道什么？好了，都别吵。星儿啊，爹，今儿说这些是为了你好。繁殖有病，这是事实。你姐姐既然在他隔壁买下了那宅子，你姐向我喜读诗书，你呢，向你娘喜弄刀剑，这没有错。自幼爹也没有干涉你们的喜好，但现在你们大了，到了寻找自己夫婿的时候了。那许繁殖虽然有病，但文采确实了得。你姐既然有这心，爹依旧不会干涉。原来季中潭心里一直记挂着徐小贤兜里的那个绣着一个星字的绿色荷包，这简直是他心里的一道魔障。大女儿入了徐小贤的火坑，这二女儿难不成偷偷摸摸的已经在了徐小贤的火坑的底下了？所以这事儿他必须得弄明白。你给徐小贤的那荷包是怎么回事？他说要抢了徐小贤，难不成他已经有了实质的行动？爹，那荷包不是你想？爹的想法很简单，就是希望你们姐妹以后都能幸福。荷包的事就不要再提，你记住，他是你姐夫，你对他不可有任何非分之想。姐夫，他们8字都还没一撇呢。完了，这话的意思是不会放手啊。爹，这婚书还得请爹送给徐小贤。明儿爹就送去。星儿，他非你良配。不是，他和我有什么关系？哼，关系还是有的，他是你姐夫。说好早起跑步的，又睡过头了。我昨天写的那首词呢？怎么又不见了？这是被风吹跑了，还是遭了贼？这贼难不成还是个文贼？看来得请1-2个护院家丁了。算了，再写一首。明日歌，明日复明日，明日何其多。我生待明日，万事成蹉跎。百年明日能几何？请君听我明日歌。明日是卯时起，晨跑5里，立铁为证。徐小贤是。去看望张皇公总得带点什么，若是前世自然是带些烟酒茶营养品什么的，可这地方能带点什么呢？要不再等2天，那蚊香和牙刷做好了给他送些过去。还有志蕊提起的8月科考这事儿得提上日程，功名这个东西还是很重要的。对了，这一晃眼20来天过去了，那周阎王屁股上的伤恐怕已经痊愈，这些日子风平浪静，莫非他就这样将打落的牙吞进了肚子里？徐小贤在闲云水榭做着短期计划，志蕊像一只蝴蝶一样的飞了过来。少爷，我好像没做好，它没凝结成豆腐，稀了。哈哈，我当是啥？豆腐这个东西，做实了就是豆腐，做稀了就是豆花，再不行就是豆浆，放臭了就是臭豆腐。
总之，这东西随便怎么捣鼓都行。来来来，这东西正好熬成豆花。少爷，你不是说今儿个请陶掌柜来府上吗？今儿没空，改天吧。少爷，书还是要读的，不是我多嘴，也不是我想要你当官，毕竟那么辛苦的读了那么多年。就像种庄稼一样，辛辛苦苦开垦出了田地，辛辛苦苦施肥播种了下去，眼见着就要收获了却不要了，反正我觉得挺可惜的。秋闱不是8月份吗？还早，到时候去看看。这还早，就剩下4个月了。豆花你吃甜的还是咸的？哎，杨毅成章豆花家卖的豆花不都是咸的吗？还能吃甜的？算了，还是吃咸的。就这样，3碗热腾腾的豆花出炉，雪白的豆花上是一勺子精肉臊子，再撒上细碎的一小撮香葱，那香味儿便在这晨风中飘散开来。哎，可惜了，没有油泼辣子。姐，你闻到了没有？好香。季月儿默默地咽了一口唾沫，看了看隔壁的那堵墙。姐，你闻到了没有？好香。确实好香。等等，你先告诉我，那荷包是怎么回事？我就偏不告诉你。哼，不告诉我是吧？这院子可就没有你的房间了。哼，你当我稀罕？到时候我直接住在徐小贤的府上。我先嫁入徐府，你想进门还得我点头同意才行。季星，恼羞成怒了。你虽然是我姐姐，可我就是比你大。小姐，你可记得二小姐第一次砸了许公子，将所有的银子都赔给了许公子？奴婢想，当时二小姐恐怕在情急之下将那荷包一并塞给了许公子，这才有了这样的误会。对对对，一定是这样。哼，季星儿想恶心我，明爹爹将婚书送给了许郎，我倒要恶心一下他。东家刚刚得到凉州通判连大人的文书，说要提张绣，就是繁殖府上的那管家去凉州，这事儿您看。张绣我已经审过，是长安中书舍人徐瑞，徐大人曾经的家奴。按说张绣在这偏远的凉邑县被抓，这消息他不应该知道。周巡查周扬，这张绣要说罪过远不至于惊动凉州通判，可连大人却下了这文书，这背后一定就是周扬或者是凉州刺历曹不动的指示。对对对，一定是他。徐小贤砍了周阎王一刀，在官面上有张桓公压着，但这背地里提审张绣只是一个借口，或许他们会有更多的手段。若是正是文书，我们就没有留人的理由。这样，月儿不是在凉月巷子新买了一处宅子吗？就在繁枝隔壁，明儿个派刘能去那里看着一点，保护好繁枝。次日天还没亮，徐小贤打算出去跑步，正好遇到刚起床睡眼惺忪的志蕊。少爷，你这是要做啥？少爷，我去锻炼一下身体。昨儿教你弄那豆花豆浆啥的学会了吧？待会就煮豆花，记住一定要撒上一撮香葱。少爷几时回来？半个时辰。哦，徐小贤出了门，从凉月巷子出来就是长长的过桥巷。他拐入了过桥巷子，一路小跑跨过了3道桥，来到了淡水巷子。真他妈的累。不过话说回来，这古代的空气是真的好。是你好狗不挡路。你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来，哼！说是不是你薅了我的马毛？呵呵，小妞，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说，不然我告你诽谤。哼，迟早会被本姑娘查到，到时候，哼哼，到时候看本姑娘怎么收拾你。徐小贤不想搭理这野蛮小妖精，又放开步子跑了起来。对了，那荷包还我。扔了。回到府上洗了个澡，徐小贤顿时觉得浑身都轻盈了不少，舒舒服服的吃了一碗志蕊做的豆花后，主仆3人上了老马破车出了门。徐小贤准备去药铺买几味药材来做蚊香。大小姐好。陈郎中，叫伙计按照这个方子抓5副，不，先抓10副药，记在我的账上。啊，大小姐，这药有点贵啊。多少银子一副？这至少得1两银子。什么？这个精神病的方子这么贵的吗？主要是里面用到了灵芝6钱，人参8钱，这2样就很贵了。小姐，这确实是安神的，这方子很好，何人所开？华神医。原来是华神医的手笔，难怪这方子是开给何人的。还能是谁？徐小贤呗。抓药，待会儿本小姐还得送去。正在此时，徐小贤带着志蕊径直走入了这药堂。拿笔墨纸砚来，我开个方子，帮我抓点药。这家伙怎么来了？我说我要笔墨纸砚开个方子，你家只卖药没有文房四宝的吗？他说他要开个方子，这药方是随便什么人都能开的吗？对了，他得的正好是精神异常之症，此刻他那病恐怕是正好发作了，这太可怕了。月儿啊，你以后可怎么办呀？本少爷的脸上难不成有堵花？
哦，你这人怎么这么不识趣？人家季县令分明已经取回了婚书，你为啥还要去招惹季月儿？这里有镜子，你自个去照照。你这皮囊生得不错，可你得明白自己的问题。你脑子有病，就莫要去祸害人家季月儿啊！怎么说话的？会不会说话？开门不想做生意了？胸大无脑果然没错，你那脑子若是有老鼠的脑子那么大，也断然不会说出这样的话来。你什么你？就凭季月儿那模样，她配得上少爷我吗？少爷我风流倜傥，英俊潇洒，人见人爱，花见花开，堂堂大臣玉面小郎君。我说小妞，你这双眼睛倒是清亮，是不是睁眼瞎了？徐小贤，你这登徒子，月儿是瞎了眼。他有没有瞎眼我不知道，但你确实瞎了眼。这开门做生意有这样得罪上帝，不，有这样得罪客人的吗？小丫头，还不去给本少爷拿笔墨纸砚来？扶贫干部穿越到古代的第一件事就是手搓蚊香，因为古代夏天的蚊子实在是太多了，于是他跑到了药堂去抓药。桑白皮10钱，松香粉500钱，黄芩10钱，烟叶粉500钱，川贝母6钱，硫磺50钱，雄黄50钱。做蚊香只要其中的4味药材，我故意多写了2味，可不能让蚊香的配方泄露。徐公子，这方子你从何得来？忘记了，我可是华神医的弟子。徐公子，这方子不对，若是按照这个方子煎药，那是会活生生吃死人的。我没说这方子对，你将里面的药分开包装，我自会配搭。桑白皮、黄芩、贝母这些玩意儿倒是止咳常用药，加入松香粉和烟叶粉还有硫磺，这是什么讲究？坐堂郎中想破了脑袋，就差把药方给背下来了，结果依旧不明所以。好吧，这12味要共计500文钱。行，就从周小姐的账上扣。你什么你？你不是答应给我买10副药吗？这还差得远呢。500文钱的材料，回去看看能做多少蚊香，再试试看这玩意儿有没有销路。主仆3人带着取来的药登上了马车，在回徐府的途中，志蕊的脸色一直不太好，因为本应该给少爷来抓药的，可结果呢，少爷放弃了治疗，更是抓了一些不知道要用来干嘛的药。而周若兰已经气冲冲的再次来到季月儿的院子。哼，这又是怎么了？月儿，你真的不能嫁给徐小贤？咋了？就刚才我去我家药堂，本想着你既然死心塌地的喜欢上了他，华神医当初给他开的那方子又在我手上，我就寻思免费给他取10副药治治，哪怕治不好能稳住病情也是好的。他恰好来了，结果你猜怎么的？他是不是拒绝了？可不是嘛，不知为啥，反正我看见他就生气，于是就劝他离你远点。结果他说他是啥玉面小郎君，他还说凭你季月儿那模样，哪里配得上他？他算个什么玩意儿？简直是不知羞耻！月儿，他有病，真的，你能不能现实一点？我不是要推销我那大表哥，这梁义成的才子不多，但凉州多呀，北秀3杰不就很不错吗？你为什么偏偏就喜欢上了这个疯子？哈哈，他去你家药堂干什么？他说要开个方子，你瞧，他就是一书呆子，他怎么懂得开药方？这不是脑子有问题是啥？是呀，姐姐，那徐小贤简直就是胡来。他若是给自己开药方还好，吃死了正好完蛋。他若是给别人开药方，这要是吃死了人，他可脱不了干系。这倒也是，他开的是什么药方？不知道，我也看不懂。最主要的是，他居然骂我胸大无脑。哼，他居然说女人不一定要胸大，但一定得要有脑子。我是没有脑子的人吗？哈哈哈，某人不是总是在我面前骄傲吗？瞧，人家这话说的有道理的呀。我就是比你大，怎么的？若兰啊，你也知道他脑子有病，你和一个病人计较什么？再说，你再瞧瞧这首词，他有病，但他在我的心里，他比任何人都要健康。我觉得他就是我的良人。季星儿似懂非懂，忽然觉得姐姐好伟大的样子，她真的不在乎徐小贤那病，她追求的居然是思想上的共鸣。你们看看这首词，我忽然有了新的感悟。周若兰和季星儿面面相觑，心想这头铁的女人已病入膏肓，无可救药了。来福，用10年子将这艾草和浮萍碾碎，越稀越好。志蕊，今儿中午吃。对了，还有豆腐，今儿中午就吃熊掌豆腐。少爷，没熊掌。这能怎么解释呢？就像老婆饼里没老婆一样。可这丫头也不知道老婆饼啊。干啥？有一只蚊子咬你。至于这么用力吗？志蕊啊，到了夏天，咱们这地方蚊子多不？少爷忘记了，每年夏天少爷读书，可都是我在旁边给你打扇赶蚊子的，尤其是晚上，除非是关在蚊帐里，就没有别的法子驱蚊。这东西怎能驱走？除非是烟熏，可烟熏虽能驱走蚊虫，但人也很是难受。嘿嘿，如此看来，这蚊香的销路不愁了。可是没有铺子，
这东西该放在哪里去卖呢？要怎样才能让这古人接受呢？若是销路能够打开，那就去一趟百花村，在那地方设一个简易厂房，让百花村的老百姓也赚点银子吧。这算不算扶贫？我特么这职业病貌似又犯了。来福推着石碾着晒干了的艾草和浮萍，不知道少爷又要捣鼓个什么玩意儿。可惜这东西看起来不是用来吃的。不过少爷说中午吃熊掌豆腐，来福顿时来了精神，推碾子的力气似乎又大了一些。志蕊，做饭，少爷我教你做熊掌豆腐。好嘞。主仆三人没心没肺，日子过得惬意。可隔壁的季月儿却还没从那首长相思里走出来。我会伴着他，在那明月夜，同倚楼，这便是双宿双飞，这便是执子之手，与子白头。唉，姐，你，哇哦，什么味儿？好香！他身为堂堂县令，却非要把女儿嫁给一个疯子，而且还是一个大冬天裸奔的疯子。可奇怪的是，这疯子反而不同意这门婚事。十里桃花，待嫁的年华。少爷，你下午做的那东西是啥呢？那玩意儿叫蚊香，可以驱蚊。真能赶走这烦人的蚊子？当然，不然少爷我费那么大的力干什么？少爷真厉害。嘿嘿，这就是领先古人千年的优势，脑子里的技术藏着没用，得将其转化为银子。这些日子里，徐小贤终于大致搞明白了这个世界的一些基础的物价，比如五谷分稻，黍、稷、麦、菽，其中以稻的价钱最贵，一斤稻价值15文钱。若是脱壳而成的大米，则在25文左右，1两银子折合1000文钱，只能买到40斤大米。季县令月俸2两银子才买80斤大米。当然，朝廷官员的口粮是另算的，季县令显然不存在这个问题。少爷，啥事？眼见着端午了，咱们要不要也包一些粽子？当然要了，明儿叫来府去弄些芦苇叶，我待会列个方子，你明儿一早按照这方子去买需要的食材，少爷教你包各种粽子。自打来到这徐府，记忆中奴婢已经过了12个年头的端午了，这包粽子可是头一遭。包粽子是一件了不得的神圣的事情，按照良义县的风俗，自家的粽子是要送去给亲朋好友品尝的。只是少爷好像没有什么亲朋好友。就在志蕊想着粽子会是什么味道的时候，来福带着季县令走入了这主院，来到了闲云水榭。樊芝啊，好久不见，老夫又来了。这货无事不登三宝殿，肯定不是什么好事。季大人，案子已经破了。哈哈，怎么案子破了，本官就不能来你这府上了？不是，大人请坐。晚生的意思是恭喜大人破了那命案。季中坛的视线落在了桌上，桌上放着的是徐小贤写的那首《明日歌》。咦，好字！季中坛取了这张纸，就着灯笼的红光仔细地看了起来。好字，短线斩截，长线流转，自是疏瘦。若隆冬之枯树，然其力苍劲而不失，其姿招展而不夸繁之。好字啊！大人谬赞，晚生信手涂鸦，担当不起。明日复明日，明日何其多，我生待明日，万事成蹉跎。这是一首简单易懂的诗，但这首诗里却蕴含着深刻的道理。徐小贤通过这首诗要表达的是，他将不再沉沦。他已经明白了不要浪费今天的光阴的道理，他这是要奋发图强了。樊芝，听说你拒绝了张桓公的举荐，季大人，晚生有病全城皆知。您说张桓公一番好意举荐晚生，晚生若真的当了这朝廷的官儿，若是这病发作了，大人，这岂不是在官场上闹出天大的笑话吗？按照你现在这情况，入朝当官确实不太合适。我这个当长辈的说一句不当说的话，按照你现在这情况，梁义成满城皆知，你已经17岁了，可有媒婆上门来为你提亲？没有人愿意自己的女儿嫁给一个无法治疗病情还极不稳定的少年。要真说起来，我也不愿意，可是我很欣赏你。你小子把事情看得通透豁达，你说的那句看山看水，独坐听风，听雨高眠，客去客来，日日花开花落年年，老夫很喜欢。所以季中坛从怀里摸出了一张纸来，放在了石桌上，推了过去。这婚书你收下，伯父愿意把长女季月儿许配给你。嘿嘿，拿错了。季中坛脸不红心不跳的，又将那首《明日歌》塞入了怀里，重新取了婚书。这个才是我儿季月儿，琴棋书画无一不精，还擅长于打理生意，真是出得厅堂，入得厨房，这是你的福气啊！樊芝，当珍惜。不是，
大人，晚生有脑疾，不知何时就去了，这会耽误到令院终身了。徐小贤徐徐抬起了头来，望着天上的那弯峨眉月，忽然间悲从心起，就连言语也仿佛带着深秋的凉意。古语有言，生而为人，当养不愧天，俯不愧人，内不愧心。他收回了视线，饱含深情地看着季中坦。无愧乃君子之本，人之一生，当立身于天地之间，一身坦荡清澈如云，不可做污浊违心之事。晚生自知时日无多，求的是洒脱的了此一身。若是令院下嫁于我，我得了欢乐，某一天撒手而去，敢问令院这一辈子如何去过？晚生于九泉之下，也难心安，这便有违无愧，非君子所为。季大人，这婚书晚生实在不能收，不敢收啊。徐小贤一番深情恳切的话，深深打动了季中坦，他愕然地张开了嘴，良久才徐徐地呼出了一口气。徐小贤是真的在为女儿考虑，他果然是坦荡君子，他居然宁可孤老终身，也不愿意女儿跳入他这火坑。好人啊！大人，令院年幼，在他未来的日子里会遇见许多的少年。大人啊，为了一棵枯萎的树放弃了一片森林，这不是个明智之举。徐小贤将那份婚书推了回去。晚生以为令院在未来的日子里会遇见他的真正的天命之人，你莫要心急，既会害了令院一生。季中坛终究没有将这婚书给送出去，徐小贤终于将季中坛给送了出去，回到了闲云水榭，他长长的松了一口气。少爷，虽然知道你日子不多了，可徐府若是能够留个后人，就算是月儿小姐离去，我发誓我会将小少爷养大成人。志蕊啊，你还小，这男女感情上的事情你还不懂，真爱要懂得放手。志蕊垂头看了看自己胸前，我还小吗？好像不是太小了呀。话说季中坛的府上，季月儿还在闺房里眼巴巴地等着，季杏儿坐在一侧，手里拿着个青色的桃儿，正在捏来捏去。某人就这么急着嫁出去？这女人一旦动了情，就这么可怕的吗？人生难得一知己，尤其是在这小小的凉邑县，感情的事情你不懂，缘分这种事情，我和他的缘分已到，他就是我曾经想要追求的天命之人。切，还天命之人，恐怕是短命之人。他的心里多少有些不舒服，毕竟是自己的姐姐，嫁给一个短命的姐夫，何来幸福可言？今儿晚父亲亲自去了徐府，那婚书断然是会送出去的。如此一来，姐姐和那傻子的事儿就算是定下来了。等娘亲回来之后，恐怕就要开始操办这场婚事了。姐，你说娘会不会反对？娘才不会反对呢，她还会支持我。那可不一定，虽然娘是说过让我们自己追求幸福，但重点是幸福，你被这所谓的爱遮住了眼睛。短期看来恐怕是幸福的，可未来未必会幸福。娘的眼睛可雪亮着呢，她知道徐小贤的病，她还会由着你乱来。就在这时，季中坛走了进来，他的脸色有些难看。季月儿心里咯噔一下，便看见父亲坐在了茶台前。繁之果然是个好少年，我儿没有看错人。季月儿心里一松，正要放下，却见父亲从怀里取出了2张纸。繁之和为父语重心长的一番畅谈，为父觉得繁之的话有理，所以这婚书没有送出去。为何？他说生而为人，当养不愧天，俯不愧人，内不愧心。无愧乃君子之本，人之一生，当立身于天地之间，一身坦荡清澈如云，不可做污浊违心之事。他自知时日无多，求的是洒脱的了此一身。若是你下嫁于他，他得了欢乐，某一天撒手而去，敢问你这一辈子如何去过？你听听，字字珠玑，繁之是爱慕你的。他知道自己不久于世，他放开了手，这便是大爱无疆。为父以为这样的男子值得尊重，那便遂了他的心愿。你也死了这份心吧。他还说，莫要为了他这棵枯萎的树而放弃了整片森林。季月儿脸上的沮丧忽然消失不见，他露出了一抹笑意，还为父亲煮上了一壶茶。我明白了他的心意，父亲，他就是女儿我心里唯一的那棵树，女儿心里常青的那棵树。完了，这姐姐果然是这么倔的，你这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女儿三思啊！女儿早已经想好了，他就是女儿的天命之人。这个晚上，徐小贤睡得不太安生，耳根子红了半夜，还打了几个喷嚏。一大早起来，精神有些萎靡。他站在院子里望了望麻麻亮的天，不明所以。那鹅黄的蝴蝶又飞了进来。少爷，今早上吃啥？还是豆花配鸡蛋。好咧。徐小贤将电击棍别在腰间，再一次的出了门，开始晨跑。今儿早上运气不错，没有遇见那小妖精。
倒是回来的时候，看见隔壁那门口停着一辆马车，隔壁这新邻居倒是来得挺早的。改天等隔壁弄好了，乔迁新居的时候，是不是也应该买份礼物去道贺一下？毕竟是邻居，俗话说远亲不如近邻，何况自己压根儿就没亲戚。如此想着，徐小贤走入了自己的院子，去了澡房洗了个澡，然后独自坐在这闲云水榭里煮上一壶茶。昨儿下午做的那些蚊香，今儿个再晒晒，应该就干透了。傍晚时候退了粮，去一趟桃林小筑，给张桓公送些蚊香过去。等等，不能白送，得求张桓公给这蚊香提几个字。张桓公可是大臣大儒，他在学子文人们心里的地位极高。这蚊香的价钱可不便宜，上次买的那些材料价值500文钱，刨去不用的药材，估摸着也是在300文左右，却做出了100盘蚊香，不算人工成本3文钱。但徐小贤想要卖出去的价格是50文，一盘蚊香一只鸡，这买卖简直是暴利。这东西他打算在百花村去建个3、5小作坊，料自己来配，但倒模具这种事情交给李大爷来做。一盘蚊香给李大爷6文钱，至于李大爷能雇多少人，那是李大爷的事。这活儿简单，来钱还快，关键之处在于打开市场销路。攻略下张桓公这销路的事，也就不用愁了。眼见着就快到5月了，所以这事儿得抓紧。到了9月，可就没蚊子了。这事儿放在了心上，等这件事走入了正轨，就得将那些圣贤书拿出来翻翻了。科考这件事，他也放在了心上，功名这个东西也得拿一个。只是去岁这原主被一只无形且巨大的手从榜上给撸了下来，今岁自己再去考，会不会又功亏一篑？无论如何得去试试，别考到榜首。取了解员看似风光，但木秀于林，风必摧之。自己仅仅需要一个举人的身份，何必去出那毫无意义的风头？端着茶盏，徐小贤起身去了后院。那一畦地里的土豆长势极好，3寸来高了。过些日子得开始第一次培土追肥，改天有去百花村，还得找李大爷弄点农家肥回来。如此想着，徐小贤又回到了主院。智蕊正好飞了进来，少爷，吃早饭了。主仆3人吃了一顿美味的豆花早餐。徐小贤回到了闲云水榭喝茶看书，来福在翻晒着那叫蚊香的东西。智蕊安静地坐在徐小贤的身边，纳着鞋底。这院子里和谐安宁，可隔壁那院子里却剑拔弩张。人家在家里你也敢翻墙，被那狗咬了无所谓，若是被人家看见，人家会怎么想？切，我不就想看看他早餐吃的是什么吗？那么香，吃就知道吃，不就是豆花吗？我也没吃早饭，你去吴豆花那打2碗来。好，给钱。2碗豆花10个铜板，你也找我要？我穷。季月儿取出荷包，一看这荷包，她整个人又不好了，因为季星儿的荷包居然在徐小贤的身上。少女取出了10个铜板，不动声色地说了一句：你既然喜欢翻墙，啥时候翻过去把你那荷包取回来才是正事。我偏不，我就是要让你知道，某人婚书送不出去，姓吴又没有一个，偏偏还天鹅想吃癞蛤蟆肉，我就是要让你吃不着。你能拿我怎的？我能拿你怎的？不就是你每个月的零花没有了吗？也好，我倒是又能剩下些银子，合适了还能再置办些田地。爹爹派了刘捕头来这里，我觉得吧，恐怕是有人想要对徐小贤不利。若是那周阎王派了人来，到时候我制住刘捕头，就让你眼睁睁看着你那小郎君死在周阎王的手里，我看你还怎么嫁。季月儿一惊，她还没弄明白父亲为啥会派个捕头来这尚未打理出来的府邸。这时候听季星儿一说，才恍然大悟。他又从荷包里取了5个铜板，再多买一份给刘捕头。莫要这样看着我，人家刘捕头来帮忙护院，请人家吃个早餐，这是应该的。快去快去！百姓种1年的地，却连一张普通的宣纸都买不起，因为古代宣纸50文一张，而百姓1年到头可能连50文都存不到。就算是县令、月俸，也只不过2两银子，1两银子等于1000文，也就是说，县令每月的工资也只够买40张纸。毫不知情的徐小贤主仆3人正悠闲地朝着3味书屋而去，准备买点宣纸、练毛笔字，顺便去竹林书院推销一下自己的蚊香。可当他来到3味书屋后，却看到了张桓公那丫鬟崽儿。许公子，你来干啥？我是鬼吗？那么怕我？本少爷来买点宣纸，有吗？有，才好的1两银子20张，你要多少？卧槽，50文一张纸，一张纸价值1只鸡，我特么还以为卖那蚊香是暴利，这看来卖纸才是。公子要吗？啊，暂时不要。他转身正要走出去，视线却落在了窗前的书案上，只见上面有一张写着簪花小楷的纸。许公子问：鸡兔同笼，共有头48，脚132。问鸡和兔各有多少？答：有鸡30，有兔18。这小妞算术还可以吗？也不知道她用了多久，用的什么方法解出来的。他提起桌上的毛笔，在这张纸的下面又写了一道题：有物不知其数，33数之胜2，55数之胜3，77数之胜2。问物最少几何？
那姑娘若是回来，叫她算算这题的答案。徐小贤踏出了3位书屋的门槛，又上了那辆破车，子儿才醒过神来。这个神经病，他跑这里来干啥？莫非他已经知道小姐了？昨儿晚上老爷说那徽书未曾送出去，他为了小姐决意放弃，可他又跑来这3位书屋作甚？严不服食的家伙！买纸，这么贵的宣纸是你许小贤用得起的吗？还不是找个由头想来撩我家小姐？哼！这又是谁在想我了？马车缓缓而行，路过了竹林书院。透过车窗，他看见了一大片的竹林里掩映着一排红砖碧瓦的房舍，那是这身体的前生待得最多的地方。哼，倒是勤奋，也难怪人家叫他书呆子。少爷，要不咱们也去报个名，还是在孔老夫子的门下求学，如何？徐小贤放下了车帘，不如何？真不去参加金穗科考了？去啊！不过少爷，我自学成才可以吧？何必去花那束修的银子？一路无话，马车来到了一大片的桃园前，三人下了马车。他看着这片桃园，职业病又犯了。这些不是黄桃，也不是蟠桃，更不是水蜜桃，而是最没有价值的毛桃。这玩意儿个头长不大，卖相还不好，要改良这桃树的品种，唯一的方法就是嫁接。穿过桃林，便看见了一道月亮门，踏入了月亮门，又看见几棵桃树。这张桓公是不是喜欢吃桃子？哈哈，樊之啊，你想死老夫了？桓公，您这是？啊，蚊子太多，不抽不行。怪不得说古人的脸皮厚，原来就是这么来的。来，樊之请坐。按说晚生早该来看望桓公了，只是这人活在尘世间，免不得有诸多俗事缠身。志蕊，将那蚊香点上。桓公，你这院子倒是清雅，就是这蚊虫有些多啊。可不是嘛，每年夏日受这蚊虫之苦，简直是苦不堪言。这可恶的小东西弄得老夫无法看书，更无法安心著书。等等，你刚才说把什么点上？蚊香啊，就是这个东西。徐小贤接过了来福抱着的一个匣子，放在了石桌上，从里面取出了一盘蚊香，递给了张桓公。桓公之苦，晚生感同身受，所以晚生这些日子就是在捣鼓这个。张桓公好奇地接了过去，仔细一看，这东西色泽黝黑，卷成一盘，看不出有什么奇妙之处。他又放在鼻子前嗅了嗅，倒是有一股药材的味道。这东西能驱蚊？这不今儿才刚刚晒干，晚生也还没有试用。晚生寻思桓公乃是大臣大儒，平日里肯定是著书立说的时间居多，便送了过来，正好试试这东西的效果。志蕊点燃了2盘蚊香，很快就能见其效用。若是当真能够驱蚊，这简直是天下文人的福气。樊之啊，你应该知道的，这读书人到了夏天，酷暑还好，至少有阴凉处可以内凉，但对这蚊虫却毫无办法。这小东西叮人，那是一叮一个包，还奇痒难耐，哪里还有多少心思醉心于书本？这才是最难受的。若是有了此物，解了此大困扰，学子们便能够心无旁骛的安心看书，简直是一件天大的功德呀！嘿嘿，我不要什么功德，我要的是银子。蚊香的味道弥漫开来，在这夜风里，那一缕香烟妙曼飘摇。徐小贤没有去说这东西已经有了效果，这效果得让张桓公自己去体验。桓公，而今之大臣，开国已经16载，按说一个国家兴利，正是锐意进取的时候，各个行业正当蓬勃发展之际，可咱们大臣为啥还是缺粮呢？樊之啊，你恐怕不知道，咱们大臣是太玄皇帝推翻了黎朝建立起来的，而今天下5国鼎立，东晋朝、南漠国、北魏国、西云国，其余4国建国皆已超过200余年，国力雄厚，国土辽阔，国民众多，唯有咱们大臣他就像一个刚刚出生的婴儿啊，偏偏占据的还是中原之地，四方列强环视，一个个对咱们大臣是虎视眈眈，垂涎欲滴，恨不得扑上来咬上一口。张桓公打开了话匣子，浑然没有注意自己已经许久没有打自己耳光了。黎朝留下来的是一个破破烂烂的摊子，太玄皇帝唐无妄算得上是励精图治了。这16年的时间里，与漠国一战安定了南疆，假三公主唐虞与云国太子2国结成了姻亲，暂时安好。宋武皇子唐布归于景朝为质子，算是稳了东边。至于咱们这北边，大臣的耻辱啊！张桓公没有说这耻辱何来，想来是文人要脸面，这国家之耻难以说得出口。徐小贤这才知道，这大臣皇朝面临的局面是多么的糟糕。大臣而今的重心依旧在军事，陛下虽然修建了文风阁，以期能够招募到治国之才，这些年也确实招募了一些，陛下还开了科考，但读书这个东西终究是有钱人家的事，平民百姓莫要说读书，就连纸都买不起，所以这文臣依旧奇缺，内政依旧不振，加上国家养了足足50来万的军队，这人吃马嚼的需要许多的粮草，田地的产出就那么多，还得看老天爷的脸色，你说哪里会有多余的粮食？另外，大臣建国的时候借助了前朝许多高门大阀的势力，这便是大臣鼎鼎有名的6大家，他们的存在
老夫这些年一直在想，有其利也有其弊。其利，他们算是一手推翻了旧朝，自然要维护新朝的秩序。他们和新朝绑在了一起，一荣俱荣，休戚与共，所以他们会不遗余力地抗拒外敌，稳定内政。但他们存在的弊端也极大，大臣心力自然要论功行赏。他们占据了大臣最多的资源，比如田产，比如盐铁，比如漕运等等等等，这些是国家的命脉啊！国家之税收的绝大多数本就来自于这些行业，可偏偏他们因为功勋可免去一应税收，他们占据了如此多的资源却不缴纳税赋。一个国家的发展需要的又是银子，这银子从哪里来？自然就落在了老百姓的头上，所以最苦的依旧是百姓。咦，老夫忽然发现好像这蚊虫真没有了啊！你终于发现了，这东西效果居然如此之好。繁之，此蚊香造价几何？可繁琐。桓公，此物需要10余味药材，耗时也极长。晚生初步估算了一下，这样一盘的成本大致需要40文钱。少爷的这张嘴，张口就来，那成本分明不过5文钱。哈哈哈，好东西，值！算上人工达50文钱，虽然略贵，但有了它却可安心于书中，读书那是无价的。繁之，你有多少？卖给老夫如何？他身为文坛大儒，却每天都要给自己10巴掌。众所周知，古代书院多在山清水秀之处，一到夏天必然蚊虫众多，学子们深受蚊虫叮咬之苦，就算是大儒也不例外。为了打蚊子，每天都把自己的脸抽得通红。这天，身患疯病的徐小贤登门拜访，还带来了一种名叫蚊香的东西。关键是，这东西对驱蚊真的有奇效。繁之啊，此蚊香造价几何？可繁琐。哈哈，凭着咱们之间的关系，可千万不要谈钱，谈钱伤感情。这样，晚生每个月送桓公100盘这蚊香。当然，桓公高洁肯定不愿占晚生这个便宜，所以晚生有一策，不知桓公可能答应。你说说看。就是给晚生提几个字。徐小贤从袖袋里摸出了巴掌大的一张纸，递到了张桓公的面前。就请桓公在这张纸上写一句“百花蚊香，天下无双”，就这样，可否？你小子想做这买卖？嘿嘿，读书费钱啊！晚生寻思这玩意既然有销路，那便赚取个3瓜2枣。其实不瞒桓公，这是晚生给百花村的村民寻一条生财之道。百花村您知道吧？说来也是可怜，晚生不是在百花村买了60亩田产吗？那些百姓过的那日子，晚生实在看不下去，左思右想，希望能够让他们赚点小钱，改善生活，这才有了这主意。这话一出，张桓公顿时对徐小贤高看了3眼，他还以为是繁之弃了书香要去惹那铜锈，却没有料到他是为了那百花村的老百姓。什么叫品性高洁？繁之，这就叫品性高洁。这字老夫提了。嘿嘿，智蕊，为桓公磨墨。繁之，老夫白活了这么些年，不如你活得明白啊！此后你勿要再叫老夫桓公，请叫老夫一声老哥儿。这如何使得？繁之以5相之年而知百姓疾苦，知其苦却不似老夫仅仅落于嘴上，繁之以行动而贯之，此乃大智慧，当受老夫一拜。桓公，你这是要折煞晚生吗？叫老哥。就在这时，季中坛走了进来。啊，老哥，君子之交淡如水，咱们不必纠结于礼节，可好？好一句君子之交淡如水，好好，老哥我这香了，老哥这就为你题字。这什么情况？堂堂大臣大儒张桓公，这是要和徐小贤拜把子？这小子又搞出了什么名堂？张桓公提笔在纸上留下了一笔漂亮的行书：百花蚊香，天下无双，张桓见。然后抬头便看见了季中坛。中坛，你这女婿不一般啊！哈哈，繁之老弟，老夫当年居于庙堂之上，寻思的就是如何救国救民。老夫寻思了一辈子，却没有想明白。今儿老夫才茅塞顿开，天下之大，一救一国，当从一隅而起。你这样做才是对的。从一个小小的百花村开始，老夫相信你定能让百花村的村民们过上好日子。你们稍等，老夫还有一坛好酒，星月璀璨，便以这星光月华佐酒。这繁之，他不是拒绝了我送去的婚书吗？怎么就成了我的女婿了？你对桓公做了什么？季大人好，晚生就是和桓公和我老哥聊了聊天。长幼有序，尊卑有别，你小子可千万不要没大没小的。张桓公抱着酒坛子出来了。中坛，你这话可不妥，文道有先后，勿以年岁论之。凡只见村民疾苦，便挂于心上。今儿个发明出了这驱蚊神物，首先想到的就是以此物来扶持百花村的村民们，这便是道。读书求的不就是这道吗？来来来，咱们月下煮酒，把酒论天下。徐小贤这是干了什么？为何桓公对他如此大加赞赏？季中坛扭头看到了地上的蚊香，才发现这凉亭里竟然没有蚊子。这是你发明的？嘿嘿，正是。对了，季大人，这玩意儿驱蚊效果极好，待会我也送你几盘。
不过还得请季大人在那衙门里帮晚生推销1、2。他和桓公称兄道弟，我又是桓公的弟子，这辈分若是要论起来，我岂不是得叫他一声小师叔？不行不行，得和月儿一样，各叫各的。若是真有驱蚊效果，本官自然会为你推荐。你是打算将这玩意儿放在百花村去生产？不瞒季大人，那百花村晚生去了2次，感触颇深。一个村子40、50户人家300来口人，从耄耋老者到垂髫小儿，过的那日子，不是晚生指责大人你，他们过的那日子猪狗不如啊，人人面如菜色，个个家徒四壁。晚生见不得别人穷，于是就想为他们做点什么。晚生并没有老哥说的那般大的理想，就是寻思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扫天下这种事情太大，晚生就想扫一屋罢了。好一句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来，樊知贤弟，就凭着醍醐灌顶的一句话，老哥敬你一碗。张桓公端起酒碗和徐小贤轻轻一碰，畅快地干了一大碗。扶贫干部接受酒精的考验，自然不怕，也豪气地干了一大碗。不好喝，酒味寡淡，水臭味太重。这小子原来有如此伟大的理想抱负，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他现在准备扫一屋，那以后是不是就能扫天下呢？樊知贤弟，单凭着这蚊香，老哥给你说句实话，这还看不出你能扫天下的才能。不过这是一个开端，很好的开端，关键在于你的心意。你能有这样的一份心意去全心全意的为老百姓做点事，这是老哥我佩服你的地方。老哥再问你一次，老哥举荐你入朝为官，你可愿意？站在徐小贤身后的智蕊捏紧了衣摆，一份泼天富贵再一次摆在了少爷的面前，只需要他点点头，这富贵就落在了少爷的身上。可是不瞒老哥，荆轲秋闱我打算去参加，不是老弟我要拒绝老哥您的这番好意，我有病啊，我不能去当官。参加科考，我想的是能挣一个举人的功名，绝非是为了当官。有了举人这功名，我能做更多的事，也方便做更多的事，仅此而已。老哥，我敬你一碗，这件事我心领了，当官真的就不必了。好，老夫生平佩服的人没有2个，樊知你是其中之一。功名利禄能看破的人能有几个？除了你之外，这偌大的大臣只有一个。中塔，你是梁邑县的父母官，你才应该为梁邑县的老百姓多想想，想想如何让他们的日子过得更好一点。恩师教训的对，我当向樊知学习。这就对了。樊知意图在百花村建设这蚊香作坊，这是一件天大的好事。他做好了，这也是你的政绩嘛，批地批文什么的。这年轻人要干一番事业，你这父母官当福气上马再送上一程，何况他还是你的女婿。我怎么就成了季中坛的女婿了？不过这创业若是能得到当地官府的扶持，这是事半功倍的好事。多谢季大人。来，咱们3人同干。扶贫干部穿越古代，手搓蚊香，本想借着大儒的名头赚银子，却不想一番操作下来，竟被大儒和县令刮目相看，又是免费题词推广，又是免费提供场地的。先生，徐小贤说什么需要500亩地来建设标准化厂房，这是什么意思？这个标准化厂房说明樊知要厘定标准，这是好事，说明他真的要用心去做这件事。总之你大力支持他就对了。先生，你刚才说功名利禄能看破，除了徐小贤还有一人，那人是谁？还能是谁？当然是云楼先生。先生为何没有告诉樊知云楼先生的事？那是很是复杂，老夫倒是希望樊知这一辈子都不知道才好，你万万不可向他提起，切记。智蕊，明儿个去看看这梁邑城有没有铺子，能买下来最好，若是买不到便租一间，大小都可以，位置不重要，咱们卖蚊香要用，这事儿得快一些。好，明我就去牙行问问。好几天没吃鸡了，也不知道明天能不能吃上鸡腿。来福，少爷，小人在。待会回去之后，我拟个方子，明儿个你带着那方子去周氏药堂把那些药取回来，要早一些，然后咱们去一趟百花村。好嘞，少爷，家里鸡没有了。来福，停一下，我看看3位书务官们没有。街巷上没有别人，对面这群人是冲着谁去的呢？不对，他们似乎是冲我来的。徐小贤，拿命来！徐小贤一个箭步冲了过去，他本想着去抢了黑衣人手里的棍子，却又没有料到他冲出去2步就撞到了一个人。兄弟们，上！不知死活的东西，看剑！嘿，且慢！我勒个去，这小娘子好狠！别怕，先解决这女人。
姑娘别怕，我来。徐小贤，徐小贤，你这登徒子，我要杀了你！我特么真不是故意的，你这小妞力气居然这么大，小心身后。徐小贤，许凡之，这三更半夜的你跑这三味书屋来做什么？说不说我一剑砍了你的脑袋？我若是说恰好路过，你信吗？哼，你这人诡计多端，哪里有这么巧的事？不过这一次是你撞了我，赔钱。我说把剑放下了好吗？我又不是坏人。呵呵，你不是坏人，你讹我银子，难道你还是好人？另外，我那大白马的毛是不是你薅的？说。我说你哪只眼睛看见我薅你的毛了？姑娘，咱们现在做正事要紧，赶紧将这几个匪人送去衙门。跑了一个，肯定是去通风报信了。我还想着问问这幕后的凶手。你的意思是说这群人本来是冲着你来的？其实我更希望是冲着你来的。这么说，本姑娘救了你一命，算是吧。那正好，拿银子来，你自己一条命值多少钱？自己估个价。徐小贤从荷包里摸出了一个铜板，递给了季星儿。季星儿顿时瞪大了眼睛：怎么，你的命就值一个铜板？多一个子儿也超过了我的命，不如你杀了我算了。那我就杀了你。不要，这位姑娘，要不你杀我好了。哼哼，没想到啊，徐小贤，居然还有人为你卖命，那本姑娘就成全了你们。季星儿银牙一咬，手里的长剑咻的一声举了起来。突然，一个声音从他身后响起：住手！是季县令，我们有救了！快跑！主仆三人飞快地上了马车，来福一鞭子抽在了老马的屁股上，老马吃痛，撒腿狂奔，消失在了梨花巷口。特么的徐小贤，对你小姨子下手也这么狠的？扶贫干部穿越到古代的第一件事就是手搓蚊香准备卖钱，却不想被一群黑衣人袭击。死里逃生的徐小贤回到府上，赶紧沏了一壶茶压了压惊。好险好险，幸亏少爷我跑得快。少爷，你说谁要害我们？还能有谁？用膝盖想也知道，只有那个周阎王。我们跑的时候，我看季县令来了，那4个匪人肯定是被逮住了。只要季县令一审，背后的主谋便会浮出水面。如果主谋真是周阎王，这个仇要报起来就有些麻烦。那厮毕竟在凉州，荆轲乡试我不正好要去凉州的吗？到时候再找他麻烦。徐小贤阴狠地想着。志蕊打了个摆子，他抬头望了望天，月明星稀。志蕊，帮我把来福叫来。来福战战兢兢地来到了徐小贤的面前。少爷，救我！你起来，少爷一定会救你的。小人就知道少爷比我爹还疼我，小人多谢少爷了。行了，你想活命就给我起来。2件事你记住：其一，明儿个去寻个武器铺子，买2张公2把刀；其二，我现在列个方子，你明儿顺便按照这方子去周氏药堂把药给买回来。少爷，您不是应该给我点银子，让我星夜离城去避避风头吗？卧槽，人才啊！你去避了风头，万一那姑娘真被你丫打出了问题，我特么怎么办？来福啊，你想想，那姑娘身手如此厉害，说不定还练过气功，你觉得你一棍子能将人家给敲死？再说了，季大人不是一心一意想要将他那女儿嫁给少爷我吗？若是你真敲死了那姑娘，少爷哪怕受点委屈娶了他女儿，这样少爷我就是季县令的姑爷了。你坐几天牢房，少爷自然会将你给保出来，怕什么？好像是这么个理儿。更重要的是，少爷为了我宁可去跳那火坑，少爷果然大义。好，小人全凭少爷安排。行动失败，4人被捕，扯呼呼。扯泥妹！周少爷安排下来的事没有办妥，谁他妈敢回凉州？为啥会失败？徐小贤早已知道我们的计划，他在梨花巷子的3味书屋里藏着一个女高手。这么秘密的计划都泄密了，不应该啊！那女高手有多高？以小人之见，怕是有3层楼那么高。还真特么高啊！第2天，胆小如鼠的徐小贤没敢再出门，那根电击棍也一直别在了他的腰间。3天过去，5月初1到了，没有听见任何风声，就连志蕊出去买鸡，也要刻意打探了一下最近梁邑县有没有发生命案，结果自然是没有。徐小贤觉得卖蚊香这个事不能因为遇见这么一点小挫折就放弃了，得去一趟县衙。一来是落实季县令答应的那山地，2来是问问季县令有没有审问的结果，3来问问张秀那货死了没有。主仆3人用了早饭，又乘着那老马破车出了门，直奔县衙而去。你可别乱来，爹爹可是吩咐过的，这事儿你不能寻他麻烦，爹爹可是还指望着他做些政绩出来呢。哼，我就不明白了，他徐小贤一个神经病能够帮爹爹做出什么政绩出来？
就凭那蚊香。妹妹，姐跟你说，许郎既然对先生和父亲如此说了，他就肯定能做到。所以呢，为了百花村的那些村民，这件事你就忘了吧。都叫许郎了，八字还没一撇呢。那群匪人来路不明，爹爹都没问出个子午。但想也想得到，肯定是周阎王下的黑手。我说某人，周阎王这一计不成，下一次。季月儿蹙眉沉思，因为季星儿这几句话是有道理的。徐小贤躲得过初一，可能躲过15，除非是让他多请一些家丁护院，或者请到武林高手来保护他。对呀，眼前不就有个武林高手吗？嘿嘿，我说妹妹，给你个赚钱的差事，你干不干？你还能有啥好差事？难道又是叫我去凉州进货？不是，姐姐请你保护徐小贤的安全。姐，你搞错了吧？他可是我的仇人，我巴不得他死。1个月10两银子。好，成交。我看谁敢动他。樊之作，谢大人。樊之啊，那日晚上那4个匪人倒是审了，他们也招供出来了一个人，这人名叫宋蛮子，是五花八门中挂门的人。五花八门是个啥？旁门左道，江湖中的玩意儿，五花指的是金菊花，就是卖茶的女人；木棉花就是行医的江湖郎中；水仙花就是酒楼歌女；火金花就是玩杂耍的；土牛花指的是一些挑夫，这就是五花。至于八门，就是金皮、彩挂屏、团条，撩你审视破案的那一套，就是典型的八门中的彩门的戏法。至于这个宋蛮子所在的挂门，就是江湖中卖艺的人。我还以为五花八门不过是个成语，没有料到他还真指的是江湖中的各行各业。抓不到宋蛮子，哪怕你我都怀疑背后是周阎王，我们也没有办法去定周阎王的罪。所以樊之啊，这以后呢，你得当心着点。不过你现在在为百花村的村民们做事，也算是在帮我做事。所以呢，我将刘能、刘捕头给你。从现在起，刘捕头将和你寸步不离。五花八门有他们的规矩，绝对不会和官府中的人为敌。所以有刘能在你身边，你大可以放心行事。站在一旁的刘能连脸都变绿了，想着那天在杨柳巷的情景，忍不住打了一个寒战，弱弱地问了一句：“季大人，小人能拒绝吗？”刘能，而今的徐小贤关系着百花村村民们未来的命运，待在樊之的身边，这就是在帮助着百花村的村民们。再说了，樊之有什么问题？本官觉得樊之比任何人都正常，莫要再想着拒绝。这件事做好了，本县会记在心里。刘能还能说啥呢？他心想，若是徐小贤正常，那天晚上就不会敲二小姐一闷棍。刘能摸了摸自己的后脑勺，怎么忽然觉得自己的后脑勺有点痛呢？刘大哥，从此以后，我的小命可就交到你手里了。百花村数百口人的命运，季县令的前途，可都交到你手里了，你可得接住啊！小人请季大人放心，只要小人还有一口气在，就保证许公子安然无恙。樊之要曲山前的500亩地，曲山前都是荒地，没什么用。你和杜师爷一起陪樊之去一趟，随便画画，多画点也没事，就画到樊之名下。对了，铺子找好了没有？还没去找呢。如果大人有知道合适的，晚生可买可租。杜师爷，待会儿一并把这事儿帮樊之解决了，把3位书屋隔壁的那间铺子收回来。樊之的蚊香可在那铺子去卖，至于租金等卖了之后再说吧。对了，大人，张绣那厮啊，忘了告诉张绣，那厮被提到凉州去了，恐怕……想来你也知道，张绣是中书舍人徐瑞徐大人的人。樊之啊，这件事你最好先忘记。另外呢，你最好经常去桃林小筑坐坐，毕竟桓公是你的义兄。晚生明白，那晚生先去落实作坊用地的事。众所周知，古代医疗落后，一条小伤口就可能要截肢，一次小的感冒就可能要命，更别说肺痨、风寒、天花这样的3巨头，一旦染上，就相当于直接宣判死亡。徐小贤在百花村买了60亩田，这60亩田的佃户李大爷家里的孙女就染上了肺痨。这天，徐小贤来到百花村落实蚊香工坊的用地，就想着顺路去李大爷家坐坐，结果却发现李大爷的孙女患上的根本不是肺痨，而是一种症状非常相似的病。少爷，差爷，这就是我家。少爷，差爷，你们请坐。老婆子，东家来了，去烧点开水。东家来了，东家，差爷，请坐。哈哈，烧水就不必了。李大爷，你也坐下，咱们聊聊天。大爷，家里有几口人？回少爷，就小老儿和老婆子带着一个生病的小孙女。你儿子儿媳妇呢？儿媳妇去年去山里采药，
结果失足落下了悬崖，还没抬回家就断了气。儿子嘛，说是去凉州闯荡，眼见着就快1年了，农忙都没回来过，连书信都没有一封，小老儿就当他死在外面了。这不好意思啊，李大爷，你孙女得的是什么病？治不了了，有没有请郎中看看？李大爷似乎有难言之隐，他不太想说这个事。多谢少爷问候，那都是命啊。你说说，我看看有没有办法帮点忙。东家，我那孙女去岁春开始犯病，请了郎中来看过，说是肺痨。都是些什么症状？咳嗽，咳得厉害。有没有咳血？这个倒没有。有没有痰？有痰，起初的时候还好，现在痰多而黏，一咳起来还时常会出现呕吐，怕是时日不多了。不对，这和肺痨的症状有些不一样，而且按照这古人的防疫水平，李大爷老两口怎么就没被传染上呢？反之，离远点，这病要命。无妨。少爷的胆子真大，他居然不害怕，好像还很专业的样子。难道少爷还懂得治病了？大爷，郎中当初来看你孙女的时候，没叫你们隔离吗？就是隔开的意思。你去看你孙女的时候有没有戴面巾？有说，少爷放心，小老儿进出我孙女的房间都会戴上面巾。小老儿和老婆子照顾我那小孙女这么久了都没事。李大爷忽然后悔对东家说了这事，肺痨这东西会惹人，现在东家知道了，会不会收回那些田呢？你别紧张，我再问问你，你孙女多大了？刚满8岁。虚岁什么时候发的病？虚岁3月。刚发病的时候是不是有打喷嚏、流鼻涕和低热现象？3、5天之后这些症状缓解，但咳嗽开始加重，然后越狱咳嗽时甚至会出现痉挛，就是抽筋。对，和少爷说的一般无二。现在他的咳嗽主要是发生在夜间，一旦咳起来就止不住，基本都是连续咳几声甚至几10声。对，少爷啊，我那孙女夜里几乎难以安睡，一旦发作就仿佛在鬼门关走了一趟。她才8岁呀，这才1年左右时间就瘦得皮包骨。徐小贤基本否定了肺痨这个诊断，因为这些症状更像百日咳，要想进一步确诊，他还需要听音。带我进去看看。不行，少爷，那是肺痨，一旦惹上……我知道，志蕊，把你手绢给我。万一？给我，没什么万一的，别怕。志蕊嘟起了嘴儿，不甘不愿地将手绢递给了徐小贤。杜师爷和刘能都看傻了，这徐小贤果然脑子有问题。走，带我去看看。少爷，这不好，危险。许公子，你不能进去。放心吧，少爷，我是华神医的徒弟，华神医知道不？咱们大陈治病最厉害的那一个，我不保证能够治好你孙女，但总得让我问闻问切之后再说吧。我操，这许小贤的病，莫非是又犯了？少爷，您的心意小老儿领了，若是少爷有个3长2短，小老儿这件命也抵不了啊。那我自己进去了。徐小贤走入了屋子里，里面的光线很是阴暗，他用手绢捂住了口鼻，里面有咳嗽声传来，然后有一个弱弱的声音响起：奶奶，我想出去晒晒太阳，好不好？妞妞，你不能出去。爷爷回来了呀。爷爷请了个神医来给妞妞治病，妞妞一定会好起来的。我这病我知道治不了，爷爷您就别费心了。再说妞妞知道咱们家也没钱抓药。多么懂事的小姑娘，得尽量治好她才行。妞妞，你听我说，吸气，深呼吸，呼气，吸气，呼气。然后他听见了明显的鸡鸣样的回气声。妞妞，是不是觉得呼吸有些困难？妞妞看着徐小贤点了点头。来，我扶着你坐起来。他收起了手绢，将妞妞扶了起来，靠在了床头。这样呼吸是不是觉得顺畅很多？妞妞放心，少爷我能治好你。真的？真的。若少爷真能治好妞妞，妞妞一辈子做牛做马服侍少爷。那就这么说定了。说完这话，徐小贤揉了揉妞妞的脑袋，转身走了出去。李大爷也跟着走了出去。首先，妞妞这并不是肺痨，而是百日咳，你得将妞妞弄出来晒晒太阳，增加一些抵抗力。其次，生活上得开好一点。徐小贤从袖袋里取出了那个绿色的荷包，从里面取了1锭2两的银子，放在了李大爷的手上。这是妞妞卖到我府上的定金，用这银子给妞妞多买些好吃的，鸡蛋，多买些鸡蛋，蒸成鸡蛋羹，饮食以清淡为主，忌油腻。买点米，给妞妞熬成米粥，然后明儿个我带药过来教你怎么熬。这徐小贤煞有介事的模样，难不成他还真懂得治病？少爷又在胡言乱语了，他哪里懂得治病？府上压根没有一本医书。李大爷伸出了手，哆嗦地接下了这2两银子，因为家里已经没几个铜板了。小老儿多谢少爷。你可别谢我，还有一件事少爷要交给你做。请少爷吩咐。带我们去渠山下看看，
县太老爷给少爷批了一片山地，这地方你熟，去帮少爷我长长眼，选块好点的山地。哈哈，少爷我要在那建一间作坊，但我很忙，从现在开始，你就是少爷我在百花村的管家了，月钱100文。县令把2000亩的荒地划给了一个疯子，随手挖起来一块，全是沙土和石子。沙土难以保存水分，所以作物无法保水生根。然而疯子看到这片地后，却高兴得合不拢嘴，因为这种疏松透气的沙土和他接下来要种的东西，简直像是量身定做一样。李大爷还以为自己听错了，赶紧捡了一根棍子，在这地上掘了一个尺许深的洞。少爷您瞧，这都是沙土，下面还是沙石，土壤贫瘠啊！哈哈，这简直是给土豆量身定做的土壤。土豆的灌溉不要多少水，而且它的果实在地下形成，最需要的就是这样疏松透气的沙土。徐小贤大喜，但并没有表露在脸上。哎，是啊，没什么大的用处，不过建作坊倒是无所谓。杜师爷，您看着办，你花多少给我都行，反正荒着也是荒着，尽量多给我一点，养鸡不错。听着这话，杜师爷大手一挥，刘捕头，你上马去跑一圈，圈住的就是许公子的地了。嘿嘿，这主意好，既然这破地方没用，那不如卖个人情给许小贤，老子就把这圈子跑大一点。刘能翻身上马，打马而去，很快就看不到影子了。过了足足1炷香的时间，刘能跑了回来，马儿还在喘气，看来跑得不慢。杜师爷，小人跑了差不多有2000来亩地吧，4个脚小人插了棍子做了标记，你觉得如何？这还能如何？杜师爷取出了一张梁邑县地契，又摸出了一支毛笔，在嘴里舔了舔，备注道：兹有渠山下山地2000亩，由梁邑县赠于徐小贤。此后为徐小贤私地年固定收取2两银子税赋。梁邑县县衙正。行了，这就是你的了，你想怎么折腾就怎么折腾吧，我得回衙门交差了。杜师爷坐在了马车上，哼着小曲，愉快地往县城而去。徐小贤这时候才拉着李大爷，带着智蕊和来福，在刘能的带领下，花了足足1个多时辰，才走完了他的这片地。刘大哥，多谢了。你放手。刘大哥，你这辈子都是我徐小贤的大哥。不是，你能不能先放开手？刘能顿时一哆嗦，身上的汗毛咻的一家伙就立了起来，杨柳巷子的阴影至今萦绕在他的脑海。李大爷，走，咱们去你家，就在这个地方，在这里建一处长10丈宽6丈的茅草屋子。走，去了你家里，我给你详细说道。回到李大爷家，把一应事情丢给了李大爷后，徐小贤还顺手取了100文钱作为李大爷本月的工资。一行人回到了梁邑县，他再一次来到了周氏药堂。这一次他是真的来抓药的，为了李大爷的孙女李妞妞。喂，徐小贤，你们看他是不是徐小贤？所有人的视线都落在了徐小贤的身上。华神医不是给他开了方子的吗？听说他卖了几道菜品方子给淡水楼赚了些银子，恐怕是来取药的。女儿啊，看看他就是徐小贤，别看生的一副好皮囊，可莫要被他的表象骗了。他是个病人，还砍了周阎王一刀，莫要同情他什么，他也不是个什么好人。这街坊的嘴是肯定管不住的，说啥都有。徐小贤毫不在意，他甚至伸出了一只手来挥了挥。大家好，我就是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大臣玉面小郎君徐小贤，很高兴认识。切，这个神经病！徐公子有何事？哦，取笔墨纸砚来，我要开个方子。他说要开个方子，难不成他还是个郎中？也许这就是久病成医。不是，我儿曾经和他同窗，说他两耳不闻窗外事，就算是久病成医，他也没可能开出什么方子呀。徐小贤提着笔，在众目睽睽之下沉吟3息。桑白皮10钱，黄芩10钱，贝母6钱，半夏6钱，苏子6钱。徐公子，这方子看这些药材之药性，多为舒筋理肺止咳平喘之功效，却和千金药方中的方子偏偏又不一样。敢问公子，这方子它究竟是治疗什么疾病的？徐小贤不知道咋说，总不能讲这是治疗百日咳2期症状的偏方吧？不是和你说过吗？本公子乃是华神医的弟子，这是华神医传授给本公子的药方，其余的你就别多问，取药吧。华神医可是大臣第一神医，莫非这徐小贤天赋秉异，虽然得了精神异常之症，却有极高的医学天赋？众人看着徐小贤的目光起了变化，那视线居然有些炙热起来，里面有5分羡慕，3分崇拜，2分敬重。徐公子，这方子一副100文钱，原本的账目你那家丁上次买药已经抵扣完了，您看减50副，5两银子。徐小贤一脸肉痛地取出了银子，这特么的是100只鸡啊！不行，得让李大爷赶紧将这银子给本少爷赚回来。本少爷的旺财呢？你们这群狗东西，把本少爷的旺财溜去哪里了呢？找不回来本少爷的旺财，老子打断你们的狗腿！那是他养了足足5年的狗，这都过去大半个月了还没找到，只怕凶多吉少。
朱重举看着那豪华狗宅，还有那狗盘子里的被旺财啃得光溜溜的猪骨头，悲从心起，却听门房来报说苏公子来访，再去找，活要见狗，死要见尸。家丁们顿时如蒙大赦，作鸟兽散。他才一声叹息走了出去，看见的是一脸喜意的苏家少爷苏平安。朱兄，听说季家那2位千金今儿个就要搬去梁月巷子那宅子里去了。苏少的消息很灵通啊，在下也是昨才听表妹周若兰说起，这可不是个好消息。朱兄何出此言？哎，你知道的，那宅子的隔壁住的就是徐小贤。我想3月3那晚在淡水楼吃了那2道菜，怕是把月儿给吃出了好奇心来。可那婚书已经退了，退了还可以再立。苏兄啊，这些日子在下多次邀请月儿，可人家不赏脸啊。在下知道苏兄对那季星儿有意，这非在下不帮忙，实在是约不出来。既然今儿个他们搬家，咱们以这个由头去他们的院子里朝贺一番，不知道朱兄意下如何？至于徐小贤，他不过就是做得一手好菜罢了。再说他那疯病可没好，季月儿也仅仅是好奇，哪里可能当真嫁给了他？苏兄不知，我爱的人已经飞走了。季月儿是铁了心的要寄给徐小贤，从此我与月儿之间再无缘分，便当个朋友吧。我也觉得季月儿和徐小贤蛮配的，一个郎才一个女貌，若不是徐小贤有病，确实是天作之合。不是，今儿晚上要不要去给月儿小姐乔迁庆祝一番？去，为啥不去？下午我去淡水楼订一桌席面送到季府。好，那就这样愉快的定了。到时候我再去拜访一下徐小贤，能有他同桌，这才完美。别乱捅，还能捅坏不成？要不我捅你试试？哼！季星儿回头继续观察着隔壁的院子，只见一只大黄狗正狗狗祟祟地靠近厨房。常威，今儿个给你啃个鸡头。哎，这条狗怎么看起来那么眼熟呢？朱家朱大少不是在满城找他的狗吗？哼，好你个徐小贤，原来是你偷了朱重举的狗，本姑娘一定要揭发你这恶行。都说了别乱捅，你看够了没有？看够了，快去收拾你的房间。季星儿转头望了望那堵墙，去了属于她的西厢房。季月儿也看了看那堵墙，又望了望这棵大榕树，心想小时候就应该听娘亲的话，若是和妹妹一起跟着娘亲习武，现在自己也能爬得上去。红杏出墙，煞是好看。对了，得去翻翻那登山包，李妞妞的百日咳进入了第2期，单单凭着这方子恐怕难治好，看看有没有抗生素之类的药。志蕊，把饭焖锅里就行，既让它在锅里继续卤着。去把后院里少爷我以前读过的那些用于科考的书整理一下，叫来福去搬到主屋子里来。好嘞。徐小贤离开了前院，回到了主院，从床下拖出了那登山包，将那鼓鼓囊囊的登山包里所有的东西都倒了出来，其中有一个塑料口袋，里面装的全是药。老婆啊，你做事真是细致，可惜咱们不能再见面了。红霉素片，这是个好东西，正好能够应了妞妞的病症。一粒玉米，我这背包里怎么会有玉米？他赶紧又将登山包倒了过来，使劲的抖了抖，却什么都没有。就他们一颗啊，这又是祖宗级别的神器。徐小贤死了心，将所有东西塞入了登山包，又将登山包塞到了床底下。他将那板红霉素片放入了袖袋里，拿着这颗玉米，就像拿着钻石一样，来到了后院。5月初1，要说起来播种玉米已经晚了一些，但这北境之地的气温还并不高，到正是时候。希望这玩意儿能够在这异世界生根发芽，开花结果。明儿个去百花村给妞妞送药，得弄点农家肥回来。玉米这个玩意儿比土豆略娇贵。二小姐，别嚷嚷，你就当啥都没看见。是非之地啊！徐小贤，你敲我闷棍，我敲你的狗一记闷棍，这是不能抵消的，所以再吃你一只乳鸡，算是给本姑娘补补。哇哦，好香，这味道可比街上那些卤味铺子里卖的香到不知道哪里去了。难不成又是徐小贤捣鼓的什么秘方？他取了筷子，将那整只的卤鸡给夹了起来，放在了盘子里。他端着这盘子，正要逃离案发现场，来福恰好走了进来。嘿嘿，很好，少爷和志蕊都没在，今儿个我先扯条鸡腿来尝尝。技能啥都别问，吃鸡啊！好，吃鸡。来福，来福。来福，来福，这家伙跑哪里去了？可能在前院。哦，我这就去叫他。徐小贤正提着笔在一张纸上画着，他画的并不是蚊香作坊的图纸，而是画的造纸的流程图。这个世界的纸太贵，用棍子擦屁股真的不舒服。为了过得更舒服一些，他现在决定在蚊香正式上市销售之后，在渠山前的那一大片地上弄一个造纸作坊，
渠山里有取之不尽的树，百花村的后面还有密密麻麻的竹林，这些玩意儿都是造纸的原材料。要造出纸来，首先要打浆。这个世界的科技树显然还点不出蒸汽机，那就得用到水车，所以得先造出水车来做动力源。这个玩意儿没啥难度，只要会木匠活，有图纸就能弄出来。于是他细致地画了一架水车的示意图，可这图还没有画完，前院突然传来了志蕊的惊呼声：少爷，少爷，不好了，咱们锅里的鸡它又飞走了。怎么回事？我来前院叫来福，没人应，我就看见常威躺在地上，然后我进了厨房就看见来福也躺在地上，然后那锅盖被揭开了，里面的鸡没了。这特么是第2次丢鸡了。来福，说是不是你偷吃了鸡，伪造了这现场？少爷，说来你不信，小人我就是想进厨房瞧瞧，结果还没来到灶台边就被敲了闷棍。对了，一定是有贼人进来咱们院子。贼人肯定是有的，不过这会儿贼人只怕早已逃之夭夭。难不成隔壁住的是能高来高去的江湖高手不成？这贼人也是奇怪，怎么就偏偏和我的鸡过意不去呢？难道他也喜欢吃鸡？对了，刘能呢？他应该在前院的呀，这时候跑哪里去了？来福，去将刘大哥请来，就说开饭了。他是城里出了名的书呆子，可是却从未见他看书，反而在家整天练武。一大早起来，徐小贤就练习射箭，来福就捣鼓着一把大刀，虽然没有章法，但气势却很是吓人。刘捕头受季县令之命住在了徐府，见到这生猛的主仆二人，心想季县令是不是搞错了？这徐小贤真的需要自己保护吗？这么大的一把刀啊，那个叫来福的家伙居然使得轻轻松松，难不成那刀是假的？擦，这刀起码20斤，这来福有点东西啊！差爷，咱们来练练。我果然不是练武的料，根本就入不了这位差爷的法眼。算了，就当是练力气吧。以后若是再遇见凶人，力气大也有好处不是？来福觉得跟在少爷身边似乎有些危险。力气大倒不是为了保护少爷，而是无论如何得比少爷跑得更快一些才好。未来的一代刀神来福，现在依旧是个胆小如鼠惜命的主，日上3竿。主仆3人上了那辆老马破车，带着骑着马的刘能往百花村而去。头儿，徐小贤已经出门，有几人同行？除了他的2个仆人之外，多了一个刘捕头。头儿，这五花八门可是有规矩，不能和官府中的人起了冲突。这事儿办还是不办？少爷的事必须得办。你们现在又不是挂门中的人，有何担忧的？办好此事，我自然会引荐你们加入这北境的挂门。多谢头儿，那小人这就去召集孙小二等人办了徐小贤。动作要快，在他们出城之后，在郊外办了这件事。然后你们可别再进凉邑城，径直去凉州城，我会在凉州城等你们，为你们庆功。谢头儿。黑衣人转身离开，飞快地跑去了城郊的一处荒废的城隍庙。这里聚集着当初被徐小贤赶出来的其余7个仆人。抄家伙，跟老子走，为张管家报仇去！一群人拿起了刀枪棍棒，往百花村狂奔而去。与此同时，季星儿腰挎宝剑，骑着他的大白马，英姿飒爽地出了门，拿人钱财替人消灾，保护徐小贤这个活儿可不能有半点闪失。而另一边，徐小贤等人已经行至郊外，他的腰间插着电击棍，肩上还背着一张木弓。志蕊，等少爷我有了银子，咱们就在百花村那里弄一块地来建一座庄园。咱们家距离这百花村也不远啊。嘿，杀呀，弄死他！有刺客，少爷快跑，我来拖住他们。弟兄们，杀啊！卧槽，这不靠谱的东西！你不是说你来拖住他们的吗？来福，给老子回来！嘿，去死吧！公子快跑！这么近居然没有射中，活该你！我特么被废了！来个人和我拖住官差，其余人你们给老子去砍死许小贤就扯呼！志蕊，上车！少爷，我不。志蕊，你挡着我射箭了。哦。给老子弄死他！匪人距离他仅仅只剩下5步，眼看刀枪棍棒已经举了起来，徐小贤想都没想，拔腿就跑，正好和来福逃跑的方向相反。而此刻，来福又跑了回来，倒不是为了回来救少爷，而是觉得带上他的那把刀会安全些。来福握住他的刀，定睛一看，那群匪人全都追着少爷去了。我若是冲到他们的身后，给他们来一记闷刀，就像那晚上敲那姑娘的闷棍一样，效果一定极好。于是来福扛着大刀就追了过去，常威也跟在身后。
于是那些田间地里干活的农夫们便看见了怪异的一幕：徐小贤没命地跑在最前面，然后是5个蒙面匪人在疯狂地追。5个蒙面匪人的身后是一条越来越近的狗，狗身后是一个扛着大刀狂奔的壮汉，壮汉身后是一个穿着官服的捕快，捕快的身后又是2名匪人。徐小贤一路狂奔，却不想正好遇到骑着大白马悠悠而来的季星儿。果然有凶人要杀徐小贤，小妞快跑！都给本姑娘站住！小贼，拿命来！我操，不是有4个兄弟跟着自己的吗？怎么全他妈躺了？不是，你这混蛋怎么跑我前面去了？哼！刘大哥，你快马回衙门，带几个弟兄，将这所有的匪人押回大牢。好，来福，小人在。说，你为何会弃了少爷跑路？少爷，小人不是想跑路呀，小人想的是引开那些匪人，却没料到那些匪人不来追小人，这不，小人又杀回来了，还伤了1个匪人呢。我告诉你，别他妈在少爷面前扯犊子，这是最后一次，再有下次，你自己给本少爷滚！小人再也不敢了，少爷，再有人来杀少爷，小人一定冲在最前面。少爷给你吃，给你喝，少爷我哪里对不住你？今儿这事我记在心里，若是你连常威那条狗都不如，少爷要你何用？起来，去把所有匪人绑好，等刘捕头来拿人。多谢少爷，来福一定会比常威有用。季星儿此时双腿发抖，刚才战斗时好像扯着垮了，他想揉揉，但又不好意思，于是赶紧牵着大白马离去。徐小贤看着红衣少女的背影，就有些纳闷了。他这是故意来救我的呢，还是恰好路过？无论如何，这小妖精救了我2次了，这份情德承下，若是无以为报，要不要以身相许呢？李居根，你咋不叫李居基呢？是不是觉得少爷我好欺负？说谁他妈派你们来的？是不是张绣那个王八蛋？来福，把刀拿来。好嘞。少爷，刀来了。老子给你们3息的时间，若是不说，本少爷今儿就宰了你们。3。李居根作为曾经徐府的家丁，他知道这少爷有病，这病若是发作起来，真的会杀人的。少爷，我坦白，说是谁？是宋蛮子。又是这个宋蛮子，挂门中的人，少爷我记住你了。宋蛮子现在在哪里？快说，不然少爷我一样会砍死你。去衙门带人回来的刘能正好看到了这一幕。喜公子，刀下留人！妈的，算你命大，老子居然砍偏了。喜公子，县令大人还请公子去衙门做个笔录。好，我马上就来。主仆3人加1狗上了老马破车，向凉邑县县衙而去。与此同时，5里外的将军亭里，宋蛮子正悠闲地喝着茶。宋堂主行动失败。一帮蠢货，对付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居然2次都失败了。上次说是徐小贤恐怕有觉察，在那3位数屋里藏着一个3层楼那么高的高手，那么这次呢？回堂主，这一次在下认为徐小贤同样知道，因为那个3层楼那么高的高手，他又来了。不是巧合。在下觉得真不是巧合。徐小贤一行出城，李居根等人就开始行动。徐小贤眼见不敌，落荒而逃。他逃跑的方向正是凉邑县，而那个3层楼那么高的高手，恰好也是从凉邑出来，就像早已计划好的一样。是谁走漏了风声呢？堂主，在下就是这凉邑县人士。我觉得这徐小贤有些奇怪。说来听听。这个徐小贤去年都还是一个被府上的管家骑在头上的书呆子，后来听说他疯了，不，他真的疯了。小人亲眼见到他在风雪中裸奔，然后季县令请了华神医为他诊断，确定是得了精神异常之症。可说来也怪，就是他这个疯子干出了审视破案这样的匪夷所思的大事。他帮季县令破了案，让州巡查使无法要挟季县令。对，一定是这样。堂主，徐小贤他会通神。通个屁的神，不就是彩门中的把戏吗？同为5花8门中的人，宋蛮子对彩门多少有些了解，他绝不相信徐小贤真有通神的本事。可现在这事儿又如何解释呢？凉邑县是肯定不能去了，现在的问题是如何向周少去解释。你回去吧，任务结束。小人遵命。那徐小贤这事，本堂主自有安排。
黑衣人走后，宋蛮子想了片刻，写了一张纸条，放飞了一只鸽子，然后阴恻恻一笑：“姐姐，我觉得那许小贤就是个天杀孤星，这银子我不要了。妹妹，这女人家每个月不都得流点血吗？你这扯着胯了也不算啥。要不这样，你依旧保护徐小贤，这银子涨到20两一个月，怎样？”季星儿抬起了头来，擦了擦脸上的泪痕，终究觉得银子更重要一些。那好吧，姐，帮我揉揉。按理说，有刘能在你身边，五花八门中的规矩是绝不与朝廷作对的。这8个人不是挂门中的人，但李巨根说，若是这件事办成了，那宋蛮子会收他们入挂门。宋蛮子是挂门中的一个堂主，为啥五花八门中的人就不会与朝廷作对呢？这是皇上当年推翻离朝的时候就给五花八门立下的规矩，至于其中缘由我不明白，但既然是陛下立下的规矩，这些歪门邪道自然就必须遵守，不守会怎样？哼，当然是会剿灭他们啦。那现在咱们能不能请凉州城的府兵剿灭这挂门呢？怎么剿？理由呢？人家宋蛮子又没有亲自出手，要杀你的和挂门屁关系没有。再说，假如我说的是假如，这宋蛮子本就是周阎王指使，他爹是凉州巡查使，他外公是凉州刺历，你觉得这事报到凉州有用吗？那咱们凉邑县可有挂门的堂口？凉邑县太小太穷，就连五花八门中的人也瞧不上。反之啊，现在咱们拿着宋蛮子和周阎王也没啥办法，这以后得更加小心才行。季县令突然想到了什么，不过若你受了桓公举荐，成了朝廷命官，这事儿便可迎刃而解。当官这辈子都没可能当官，老子要是有了银子，找几10个家丁，身边随时带着几10个有点身手的家丁，这样总安全了吧？所以卖蚊香这事才是迫在眉睫。大人，您和桓公的好意，晚生心领了。还是那句话，晚生也想报效朝廷啊，奈何命不可违，晚生要去百花村了，再会。樊之稍等。季县令从怀中取出了3张银票，递给了徐小贤。徐小贤大吃一惊，听说了樊之要为百花村的村民谋福祉，咱们凉邑县首富之家的公子朱重举决定为樊之捐赠纹银300两，以助你一臂之力。朱重举这名字仿佛听过，他大意啊，这样的公子当结识一番。大人，他可有啥要求？他还真没要求，你放心大胆的用吧，不过可得用在作坊的建设和原材料的采买上。晚生知道，那便告辞。等作坊建成之后，生产出了那蚊香，晚生再送几盘给那位朱公子。若是抓住了那个宋蛮子，还请大人告诉晚生一声。对了，樊之老夫也搬去了你家隔壁，以后晚上若是有暇，常过来坐坐。我隔壁那处院子是大人你买下来的？哈哈，这倒不是，这是我那长女季月儿买下来的。樊之啊，咱们现在就一墙之隔，这婚书你若是收下，那堵墙就可以拆了嘛。你伯母过些日子也该回来了，到时候你和月儿成了亲。大人，我其实很好奇一个问题，令媛是不是对病人有什么特殊的喜好，或者他脑子是不是也有病？滚！季县令吹胡子瞪眼，徐小贤灰溜溜地滚出了县衙，站在明媚的阳光下，他才忽然发现那个叫季月儿的女子简直比匪人还要可怕。她究竟想干什么呢？为啥扒着我这个无药可救的病人不放？她脑子若是没病，徐小贤绝不相信。来福，走去百花村。城里出了一个奇怪的少爷，干净整洁，到处都是石板路的城里不呆，非要往出门就是稀泥地的农村跑。这对百花村的村民们来说可是个新鲜事儿。左妞妞坐在门槛上晒太阳，李大娘来河边洗衣服。她说那少爷了不得呢，是什么化神医的弟子。妞妞不是费老吗？怎么能出来？这要是惹上别人怎么办？以后可莫要从李大爷家门前过来。人家李大娘说了，那小神医昨儿给妞妞诊断过了，不是费劳而是什么百日咳，说那小神医能够治好妞妞。喂，昨儿李大爷去赶场了，领回来一大篮子的鸡蛋。他家不是都穷得揭不开锅了吗？还有钱买鸡蛋？你们不知道，那位少爷买下了妞妞。一个小病篓子他买来做甚？谁知道呢？不过这也是妞妞的福气，如果那少爷真能治好他的病，去给人家少爷当丫鬟总比窝在这百花村好吧。也不知道昨晚李大爷说的是不是真的，若是这少爷当真要在咱们后村建作坊，这简直是个天大的好事。希望是真的吧，每天给20文钱呢，这可比种田划算多了。徐小贤在众目睽睽之下走入了百花村。百花村，村如其名，这一路而来有许多的桃树、梨树、杏树和李树，但树上挂果的效果并不好，没人修枝，树下杂草丛生。难道这世界的人不喜欢吃水果？少爷，哈哈，妞妞，少爷给你送药来了。奴婢
多谢少爷。不要和少爷客气，你是少爷我的人了。来，坐。李大爷，我给你说说这药要怎样煎。李大爷颤抖着接过了这一大包药，徐小贤坐了下来。这里是50副药，每一副药用2碗水煎至大半碗，1日服用3次，一副药服用2天。徐小贤从袖袋中取出了一板红霉素片。这个玩意儿，这东西每日饭后给妞妞服用半片，1日2次，就这样。这是什么药？李大爷觉得很是惊奇，但他没有去问，因为少爷是华神医的弟子，自然有些不一样的药品。妞妞，可要记得好生吃药，等你好了，少爷就把你接去府上。小丫头坚定地点了点头，眼里冒出了难以名状的光芒。接着，徐小贤便和李大爷拉起了家常。我看这百花村果树众多，为啥不好生打理？这又不耽误农事。哈哈，少爷不知，城里的贵人们不喜欢吃这东西，比如这毛桃子，个太小和太大没有品相，这梨树、杏树、李树也如此。咱们农人哪里有那闲工夫去照看果树，所以也就没人去打理这东西。原来如此，那昨儿我让你做的事可有了消息？回少爷，昨晚小人召集了百花村的村民们，告诉他们少爷您开了1天20文钱的工钱，要盖一间房子来生产蚊香。村民们自然愿意，少爷准备何时动工？明儿就动工，按照少爷我画的那个图来盖。另外就是让一些妇人去收集艾草和浮萍，将它们晒干了，少爷我有用。还有，徐小贤从怀中取出了他造纸的图纸。这玩意儿一并建了，建在那条河的下游，切记。李大爷接过来一瞧，表情很是复杂。这是什么东西？你得找个识字的助手。接下来，徐小贤花了足足1个时辰，给李大爷讲了这造纸作坊以及所需要打造的那些器具，比如水车，比如磨坊，比如烘干炉子等等等等。直到李大爷彻底将这东西给弄明白了，并讲述了一遍给徐小贤听过之后，他才放下了心来。暂时就这2件事，这蚊香作坊先建起来，然后让村里的妇人孩童们做蚊香，我到时候来教你们。其余男子就接着弄这造纸作坊，若是没有匠人，可以去请来，需要多少工钱你到时候告诉我一声。对了，少爷我很懒，没可能天天跑这百花村，改天你随少爷我进城一趟认个门，这以后你遇见什么难事就去少爷我府上找我。眼见着天色渐晚，徐小贤站了起来。这是10两银子，作为启动资金，账目得做清楚，你每次来我府上都得带上账册。好了，记住给妞妞多吃鸡蛋羹，按时吃药。就这样。徐小贤甩手就走了。李大爷捧着这一锭银光闪闪的银子，看着徐小贤的背影，忽然间老泪纵横。爷爷，你怎么了？妞妞啊，可能咱们百花村的好日子要来了。真的？真的。看这样，徐小贤真是要在百花村做点什么。这一瞬，他怎么又会造纸了呢？少爷居然懂得怎么造纸，纸这个玩意儿可老贵了，所以若是少爷真的造出了纸来，徐府岂不是发达了？少爷，你怎么就会造纸了呢？少爷死了一次，这活过来了之后呢，脑子里就多了一些东西，造纸就是其中之一。姐姐，徐小贤真的是给百花村的李大爷家送了药去。他走了之后，我也去了一趟李大爷家里。李大爷说他是活菩萨呢，嘻嘻。这么说，他当真自己开了个方子给李妞妞治病？是呀，李大爷说徐小贤说他是华神医的弟子。姐姐，你说华神医要是啥时候再来凉邑县，忽然听说了自己有个弟子，这弟子还将病人给治死了，说华神医会是怎样的心情？季月儿瞪了季星儿一眼，心想恐怕华神医会亲手打死徐小贤，也不知道那方子究竟有没有问题，得去周氏医馆问问那里的大夫。若是徐小贤真将人家妞妞给治死了，一来他会惹上许多麻烦，他决定尽快帮徐小贤解决掉这件事的后遗症。蚊香作坊那事是真的吗？厉大爷说下午就准备召集村民们开始弄了。对了，徐小贤除了这蚊香作坊之外，还让李大爷弄个造纸的作坊呢。造纸？对呀，造纸，我看过他给李大爷的图纸，看不懂，但有模有样的，恐怕也是真的。季月儿微蹙着眉头，陷入了沉思。而今的大臣虽没有明文规定不许民间造纸，但这些行业却统统掌握在大臣的6大家族手里，他们绝不会把造纸的技术外传。那么徐小贤是如何知道造纸的呢？若是他真能造出纸来，动了6大家族的蛋糕，到时候肯定会惹来杀身之祸。妹妹，这事儿你留点心，主要还是以保护他的安全为主。可真麻烦，要不给娘亲去一封信，请娘亲派个人去把周阎王给杀了。别瞎想，等娘亲回来之后再说。徐小贤整个下午没有再出门，后院那一畦地里的土豆长势良好，看样子得追肥了。来福，小人在，你去一趟李大爷家，弄一包农家肥回来。好嘞。来福兴冲冲地跑了出去，片刻他又走了回来，带来了一个老头。少爷，张桓公来了。樊志，你这是在做什么？除草。此物是什么？哼哼，此物名为土豆。可食否？有毒，暂时吃不得。
他是城里出了名的书呆子，可书呆子却从不看书，反而天天宅在家里种地。当今的大儒想见他一面，还得亲自登门拜访。贤弟啊，你这首《长相思》变水流，文采极高啊！老哥，这词你又是从何得来？哈哈，这自然是从我那学生季月那里得来，寥寥数句便将那相思之情描绘得入木三分，实在是令老哥我佩服得五体投地。老哥知道你对季月的心思。徐小贤有口难言，总不能说这首词是为了纪念上辈子的妻子所写吧？昨得了你这首《长相思》，老哥我是辗转反侧，一宿未眠啊！哦，原来是被这首词给惊艳了。蚊虫太多，老弟，那蚊香还有没有？感情是借着这首词来要蚊香的？这个目前真没有。我不是在百花村弄了个蚊香作坊吗？明儿才开始建，估摸着得10天半个月才能正式生产出来。好吧，另外还有一事，这件事你可无论如何都得答应老夫。何事？端午竹林书院文会，你那本来也是竹林书院的学子，老哥盛情的邀请你届时前来参加。原来是这破事，没兴趣。老哥，你这是太看得起我了。竹林书院学子800，何需要我去凑个热闹？再说，我不是已经没去读书了吗？理应被书院除名了。等等，你没有被书院除名，若是除名了，你如何去参加金秋乡试？另外就是张桓公老脸微红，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老哥，我可是和凉州城北秀书院的魏老夫子打了赌的。打什么赌了？我给他说，本次文会文魁必然落在梁邑县。徐小贤瞪大了眼睛，自古文无第一，不过若是自己真出马，凭着脑子里的那些诗词，要夺个文魁好像不太难。可两世为人的他，真的不想去出这风头呀。拿了文魁有什么好处？第一就是得老夫举荐，这第二嘛，就是可得文银100两。徐小贤双眼发光。这第三就是诗词可推荐入文风格。100两不老少呢，得去。老哥啊，仅此一次，我本闲云野鹤，非为名利，你是知道的。另外呢，我有一个条件。你只管说，老哥统统应下。好，我要这次文会的冠名权。啥叫冠名权？就是将这场文会命名为百花蚊香端午文会。另外，我要在竹林书院投放广告，就是拉几道条幅，弄一些小旗这样的玩意儿，这不也能给这文会增添一抹亮丽的色彩吗？张桓公张大了嘴巴，百花蚊香端午文会，这好像有些违和。不过他和北秀书院的魏老夫子的赌注是1000两银子，看在钱的份上，还是咬咬牙答应。好，只要老弟你拿下魁首，你想弄啥都行。徐小贤顿时乐了，他坚信这场文会办下来之后，百花蚊香甚至百花纸业这个8字还没一撇的东西，都将名动梁邑县，甚至传播到凉州城去。好，我到时一定给老哥你长脸。张桓公心满意足地走了，虽然没有得到蚊香，但得到了徐小贤的这一承诺。有了这个承诺，凭着徐小贤的水准，1000两银子仿佛已经装入了他的口袋。张桓公刚走没多久，来福一身粪臭的回来了。少爷，您要的农家肥小人弄来了，放到后院去。好嘞。徐小贤来到了后院，让来福在旁边看着。他仔仔细细的将这些农家肥用水稀释之后，灌到了土豆苗的根部。那么臭还那么恶心的东西，少爷居然眉头都没皱一下。看好了，浇肥尽量浇在根部，得缓缓的浇，让根部的土壤将所有肥水全部吃下去。徐小贤扭头看着来福，魂游天外。来福，少爷，小人在。你给少爷我过来。好。隔壁的季星儿窜到了他家后院的一棵大树上，手搭凉棚，定睛一瞧，咦，徐小贤又在侍候他的那片地，也不知道他种的是个什么玩意儿。等秋熟了，去拔出来看看。少女左右眺望了一下，觉得在家里他应该没啥危险，便又跳下树来去了主院。你那情郎在锄地。前面时候张桓公来过，两人在那闲云水榭聊了大半个时辰，太远了听不见。不过张桓公离去的时候很是欢喜。这不端午将近，先生偏偏和北秀书院的院长魏老夫子打了个赌，想来是来请许郎参加的。你的许郎会去参加？他一定会夺得文魁。切，梁邑县的一个文魁有个屁用，又不是长安书院文会的文魁，看把某人给乐得。你知道什么？这次文会文魁的诗词，先生说了，可是会送去长安被选入文风阁的。你真想他出名吗？可别忘记了他有病。这话一出，季月儿脸上的喜悦渐渐淡去。万一徐小贤的诗词真入了文风阁，他的名字可就会响彻大臣，并且会进入陛下的视野。陛下召他去长安，甚至授予他一官半职，也是极有可能的。可他有病，还是不治之症。这要是当了官犯了病，岂不是落个欺君之罪？那可是会掉脑袋的。季月儿顿时冷静了下来。不行，这事儿得给先生说说。就算是徐小贤的诗词得了文魁，也万万不可送去长安。季月儿起身就走。季星儿愕然地看着姐姐的背影，摇了摇头。情啊，当真害死个人了。总有一天，本小姐会将你炖来吃了。不容易啊，
300两银子的入门费确实不容易啊。他是城里出了名的书呆子，可书呆子却从不看书，反而天天宅在家里种地。富家公子想见他，还得先交300两纹银，不容易啊。300两银子的入门费确实不容易啊。这狗叫声怎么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就在朱重举一脸疑惑之时，徐小贤却迎了出来。在下徐小贤，敢问哪一位是朱公子？这就是徐小贤，我的情敌。不，人家季月儿已经心系于他，我哪里还有资格拿他当情敌？徐公子好，这位就是朱重举朱公子，在下苏州苏平安。在下朱重举，你得好生对待季月儿，否则我饶不了你。卧槽，这什么情况？难不成姬月儿在梁邑县宣布了我是她的丈夫不成？朱兄，你怕是有些误会。许兄，听说你要为咱们梁邑县百花村的村民们做一些事情，我朱重举敬重你的为人，但男儿汉大丈夫当敢做敢当。我是喜欢月儿小姐，可自从知道月儿小姐唯独钟情于你，我便打消了这个念头。人家都搬到你隔壁了，你还要怎样？难道非得那堵墙拆了你才敢承认？不是你若是个男人，就拿出作为一个男人的担当来，否则我朱重举看不起你。徐小贤被朱重举噼里啪啦一番数落，脑瓜子顿时嗡嗡的，可他又无法解释，难道说自己是穿越来的？那几首诗词都是想念妻子写的。哈哈，朱公子果然是性情中人，爽快。来，两位请坐，容我煮一壶茶招待两位贵客。听苏公子口音，不像是咱们梁邑县的人吧？在下从苏州而来。哦，怪不得，北山春跳，南是小烟，水村鱼笛，长山蓝翠，苏州实在是不可多得的好地方啊。这徐小贤曾经当真是个书呆子吗？他是如何知道苏州的？居然还滔滔不绝，如数家珍，仿佛他曾经亲自去过一样。关键是他说的这些，我怎么啥也不知道？难道我生在了假的苏州？许公子博学，在下实在佩服得紧。哈哈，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行万里路不如阅人无数。苏少爷，你家是做丝绸生意的？不，在下家里主要是当官的，这丝绸生意是顺带做。有如此家世，得和这位苏公子打好关系。朱少大名，在下仰慕已久，今日的见，果然是人中龙凤。惭愧，还是许少的理想才叫崇高啊！令在下汗颜，实为我辈之楷模啊！嘿嘿，要的就是你丫有这个想法。不瞒朱少，有了朱少大义相赠的300两银子，百花村最多只需要2年时间就可脱贫致富奔小康。两位公子一脸呆滞，显然不懂啥叫奔小康。这蚊香是百花村脱贫的第一步，算不得什么大事情。这第二步，我打算在百花村建立一个造纸作坊，这东西是未来百花村的主要支柱产业。我想的是将这个产业做大做强。这个造纸作坊的规模大致占地300亩，日产纸张3000斤，比宣纸略差，比桑皮纸要好。谈笑间，一个巨大的饼就这样被徐小贤给画了出来。苏平安和朱重举一听，顿时觉得徐小贤惊为天人，这才是高瞻远瞩。这里面有朱少的功劳，我徐小贤不可独享，故而在下想邀请朱少共同来做这一件有意义的事情。当然，这件利国利民的事，参与的人越多越好，人多力量大嘛。比如苏公子，我估摸着苏公子以后也是要入仕途的，这件事可是一件不大不小的功劳，唾手可得之，不知苏公子愿不愿意？此话一出，朱重举顿时觉得自己刚才说话有点小气了。而反观徐小贤，这件事他本可独自去完成，可现在却大大方方地拿了出来，要与自己和苏平安同享。这是一种怎样的精神？这就是大公无私的奉献精神。这样的人才能堪称人中龙凤。许公子高义，我朱重举以你马首是瞻，此后听凭许公子差遣。许公子，在下也愿意奉上纹银300两，再为百花村百姓对，脱贫致富奔小康的伟大事业献上一份微薄的力量。少爷这张嘴张口就来，那造纸作坊8字都还没一撇呢。这两位公子是不是脑子不太好使？这件事就以我们3人为核心，其中我呢主要是出谋划策，朱少为主要负责人。苏少，你家的生意既然都做到了梁邑县来，想来销售的渠道建立得不错，这蚊香和纸就依托于苏少的渠道去打开销路。但有句话我得说在前头，这2件事是公益事业，它没有利润可言，渠道回款的银子得交给我来统筹，为的是百花村将来能够更健康的发展。若是你们2位同意，咱们得白纸黑字写清楚，共同署名，算是这公益事业的协议。不知2位可有意见？没有利润可言，成本5文卖50文，少爷说没利润。许公子，我反对。看来这古人还是不好忽悠。此事为许公子发起，并且已经在执行之中，我自己有几斤几两我清楚，万当不得这事儿的负责人。原来是不敢当负责人啊。朱兄啊，你知道我有病，我拒绝了华神医为我复诊，是因为我知道自己的情况，这是一件持久要做下去的大事。若是在百花村取得成功，我的计划是将这成功的经验覆盖到整个梁邑县，这需要较长的时间。而我在这件事中的影响力越小越好，最好是无人知道，这样才便于朱兄以后去继续完成这伟大事业啊。
朱重举懂了，苏平安也懂了。对于朱重举而言，他会成为凉邑县的大善人，他会得到凉邑县所有百姓的尊重，甚至极有可能名动凉州。对于苏平安而言，这仅仅是他一句话的事，但他收获的却是将来当官的一个绝佳考评。但徐小贤得到了什么？他什么都没有得到，他甚至还要操心账目的问题。徐小贤估摸着命不久也，这件事我们二人当一肩扛下，尽量让樊芝能够轻松一些。许兄，感激的话我和朱少就不多说，从现在起你就是我们两人的兄弟。今儿晚上我做东在淡水楼请许兄喝一杯酒，以表达我苏平安的感激之情。这是300两银票，让许兄操心了。徐小贤伸手接过了，随手就放在了桌上。如此，我便起草一份协议，一式3份，各持1份，明确责任，也明确一下未来的方向。至于淡水楼就不去了，有那银子，莫如投入到这公益事业中来。苏平安顿时觉得有些愧疚，徐小贤心心念念都是这伟大的事业，而自己呢，想的却是在淡水楼吃酒，这就是境界的不一样。当以樊芝为镜，三省吾身。他用一道现代的数学题去考古代的人，题目是这样的：有一堆物品，不知道具体有多少个，如果3个3个数，最后会剩下2个；5个5个的数，最后会剩下3个；7个7个数，最后会剩下2个。问这堆物品最少有多少个？这是前段时间徐小贤路过3味书屋时留下的。季月儿虽然算出了答案是23，可他一直都不明白，别人都是用花用物来当做定情信物，可这用算术题的还是头一回。就在季月儿颇为烦恼的时候，季星儿飞一般的跑了进来。姐姐，我算是弄明白了。弄明白什么？前2天徐小贤带着朱仲举和苏平安去了一趟百花村，看模样那2个公子似乎在跟着他捣鼓蚊香的事。昨儿个朱仲举带着他的10来个家丁弄了许多的条幅，最大的那张条幅长估摸着有10丈，就挂在了竹林书院外的牌楼上，上面写着一行斗大的字：百花蚊香端午文会，欢迎您的光临。徐小贤这是要带着朱仲举和苏平安一起做这个事？不知道，反正书院里挂了足10来张条幅，我看张老夫子的脸都绿了。姐，他那条幅其中有3幅不是写的许是蚊香，那是写的啥？写的是百花纸叶，恰似你的温柔，百花纸你值得拥有。这么说他真要造纸？肯定的了，刚才遇见周若兰，他说他那表哥仿佛得了魔障，那些用来做条幅的布全是朱仲举从自家铺子里取的，据说差点被他爹给暴打一顿，简直是疯了。他这宣传商品的法子倒是不错，只是这是文会啊，会不会有点不妥？走，咱们去书院瞧瞧。桓公，这算个什么事？书院乃文气之地，明儿各地的学子们来了一看，可是会耻笑咱们竹林书院的呀。大意了，樊芝不是说就拉一条横幅吗？怎么搞这么大的阵仗？这一幅挂在文台前面，那谁，茅房的屋檐下也去挂2幅。这文会要开那么久，他们肯定得要入宫。还有，把所有的桌上都贴上这小广告，蚊香和百花纸的贴1张。老张啊，你不觉得这样气氛更浓郁了吗？你说这文魁当真会落在咱们凉邑县？是落在你竹林书院。好，在竹林书院就好。就在这时，季月儿正好到来。先生，哈哈，是不是很震撼？你从踏入书院到现在，记住了什么？学生只记住了百花蚊香和百花纸叶。你看，这就对了，这就是樊芝药的效果。凉邑县，这里可是皇上当年起事之处。你们可能不知道，这淡水楼也有一些来头。24年前，皇上就是在这淡水楼和云楼先生见的面，也正是那一次见面，才有了皇上兵出凉邑，逐鹿天下。文杰兄，这云楼先生是何许人？这事莫问，以后你若是当了官，就更不能问，忌讳。你们瞧瞧，那是不是水阳县的大才女柳烟梅？还真是她。去岁她来参加咱们北秀书院中秋文会，做的那首《临江仙》，中秋可是获得了满堂喝彩。可最后还不是输给文杰兄你了吗？呵呵，她是一女子，能有如此才华，已经极为少见了。文杰兄，咱们3人来吃饭也不够热闹，不如请了这柳烟梅同席，如何？宋旭杰便抬步向柳烟梅走去。柳姑娘好，去岁中秋一别，转眼半年过去，能够再次在这凉邑县相遇，倒是个缘分。我家师兄说柳姑娘不让须眉，令他极为佩服，能否请姑娘同聚？小女子未曾料到这凉邑县的小文会还惊动了3位师兄，既然3位师兄来了，这凉邑县的这场文会便没有了悬念，恭敬不如从命。哈哈，姑娘请。 3位公子好，你就是这里的掌柜，给我们来一间雅间。不好意思，这位公子雅间没了。陶掌管，老规矩。好嘞，2楼仙居客雅间请。齐文杰脸上的神色陡然一变。怎么，这淡水楼还不一个先来后到了？我们从凉州而来，你是怕我们给不起银子，还是咋的？
公子是这样，这位朱公子早就订了一间雅间，诸位公子确实来迟了一些，楼上的雅间真没有了。哼，他给了多少定金？我出10倍。啊，这，朱公子不是给了100两银子的定金吗？朱仲举给个屁的定金！作为这淡水楼的大金主，他根本就不需要给定金，但这却一下子让这凉州来的北秀三杰下不来台。这位兄台看起来也是个读书人，是来参加文会的。是呀，准备拿个魁首。那不是凉州北秀书院的北秀三杰吗？完犊子了，他们来了，我们哪里还有希望？哼，北秀三杰是什么东西？很出名啊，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不管他，又不影响你夺得魁首。走走走，喝酒要紧啊！等等，咱们打个赌，我这有一副对联的上联，若是你们能对得出下联，咱们甘拜下风；若是对不出来，也不需要你们赔礼道歉，把雅间让给我等，如何？切，神经病啊！那本来就是我们的房间，谁吃饱了和你对对联？再见。烧鸡才100文一只，可豆腐却要卖200文一块。掌管的，你家开黑店呀？一道豆腐200文钱，你怎么不去抢呢？端午文会将至，北秀3大才子专程赶来参加，可刚踏进当地的酒楼准备吃饭，就看到了这反常的物价。这道菜叫平桥豆腐，是本店特色。公子若是觉得贵了，可点这后面的。您瞧瞧，凉意烧鸡才100文钱，这道干腰合炒才60文钱。这3大才子从凉州而来，人称北秀三杰，也算是大名鼎鼎。可不知为何到了这小小的凉邑县，先是被2个乡巴佬抢了雅间，现在又被掌柜的阴阳，所以气就不打一处来。哼，你这是瞧不起本少爷？那就把你们的特色菜全给本少爷端上来，咱先把话搁在这里。若是不好吃，别怪本少爷砸了你的店。啊，这人家明码实价，若是吃不起，这凉邑县还有别的馆子，若是怕味道不对，本少爷这里还剩下了少许，你大可以来尝尝。为了几两银子，难为人家掌柜的。身为读书人，还要不要点脸面了？你又是谁啊？本少爷坐不改名，行不改姓，北都侯府老三罗灿灿。怎么，是不是要本少爷也对你那对联？北都侯府大臣5后之一，曾经的大臣刀旗右指挥使。莫要说北秀三杰，就算是北凉府的府台大人，到了北都侯府，也得恭恭敬敬的等待侯爷的传唤。掌柜的，你家的这几道菜味道确实不错，比我家里皇上赐给父王的御厨做的还要好吃。我就想问问，你这方子从何而来？韦三少爷，小人不敢欺瞒，这方子是从咱们凉邑县徐小贤处得来。徐小贤，就是那书呆子后面还得了疯病的徐小贤。韦三少爷，正是。哈哈哈，那掌柜的能否带本公子去见见那位徐小贤？怎么不方便？不是，三少爷，刚才上楼的那3人中间那位，就是徐小贤许公子。啊，就是说要夺了这次文魁的那小子。正是，看来有点意思。哼哼哼，可能真有点意思。要不咱们上去认识一下？三少爷，这事再等等。好，也不知道那疯婆娘追到哪里了。哎，走吧。罗灿灿站了起来，抓起了放在桌上的剑。路过宋旭杰身边的时候，忽然拍了拍宋旭杰的肩膀。做人大气一点。另外呢，在凉邑县收敛一点。你瞧，本少爷都不敢在凉邑县嚣张，你狂吠个屁啊！然后他就双手抱剑在胸前，带着一个老者，还有2个带刀侍卫出了门，消失在了渐暗的夜色之中。淡水楼的大堂里，才陡然传来一阵唏嘘之声。卧槽，居然在这里遇见了北都侯府的三少爷。据说这位三少爷的剑可厉害了。当然，人家师傅听说是西来剑宗那位宗主大人。大臣剑圣李黑白。是啊，听说三少爷的剑已经得了这位剑圣的7分火候，放眼天下也已经是了不得的高手了。你们说像他这样高贵的人，跑这破地方来干啥？听他刚才说的那话，好像是被哪个女人给追到这里来的。他那身份还怕什么女人？难不成是某个公主？别瞎说，小心祸从口出。我倒是对这徐小贤有点兴趣，听说这徐小贤脑子有精神异常之症。可不是吗？李兄出来凉邑县不知道，那徐小贤去岁乡试本来高中。人们议论纷纷，居然所讨论的全是那徐小贤。大名鼎鼎的北秀三杰就这样被所有人给忽略了。和三杰同坐一桌的柳烟梅也被徐小贤的故事吸引，她忽然问了一句：听说继府姬月儿和那徐小贤有了婚约？解除了，季县令哪里会将女儿许配给一个疯子？你恐怕不知道吧？听说季月儿在徐小贤隔壁买了个院子，好像是要回心转意了。人家徐小贤和季月儿郎情妾意，你们特么的吃饱了在这嚼啥舌根子？你又是谁啊？我就是朱仲举，土生土长的凉邑县人。我可告诉你们，看你们都特么的是读书人，这背后论人是非是读书人该做的事吗？有关心别人私事那闲情，还不如多想想明个的文会。我告诉你们，徐小贤既然说了他要那魁首，其实你们吃了这顿饭就可以回去了，因为你们根本就不是他的对手。
那疯子若是都能夺了文魁，本少爷明个当着所有人的面跪在他徐小贤的面前，叫他一声贤爷。徐小贤若是夺了文魁，老子吃响半斤。你们也是，和这凉邑县的土鳖较个什么真？他们就是井底之蛙，哪里知道这天下之大？好，老子记住你们了。明个若是徐小贤真夺了文魁，你们这些发过誓的，一个都跑不了。等等，你若是输了，又当如何呢？我若是输了，请你们所有人在这淡水楼吃3天3夜，再去对面的兰桂坊逍遥3天3夜。好，一言为定，请北秀三杰3位作证。好，若有违约者，天打五雷轰。等等，原本已经走出去的北都侯府3少爷，居然在这时候又走了回来。刚才你们打赌这事儿，本少爷听见了。恰好明儿个本少爷也想去那什么文会上看看，这裁判之事就由本少爷来做，保证公平公正，如何？本少爷是个讲道理的人，愿赌服输，却也要笔墨为证，取笔墨纸砚来。刚才你们的赌约得白纸黑字落在纸上，免得有人过后不认账。各自写吧，别怕，那文魁是那么好拿的吗？在3少爷的监督之下，刚才立誓的12客人写下了誓言，签了名，还摁了手印。朱仲举当然也不例外，他将这张按了手印的纸递给了身后的那老者，忽然对朱仲举说了一句没头没脑的话：“我是北都侯府3少爷罗灿灿，你告诉徐小贤一声，好生活着，来日方长。”姐姐，这银子不好挣啊。我是北都侯府3少爷罗灿灿，你告诉徐小贤一声，好生活着，来日方长。撂下这句话，他就转身走入了夜色之中。一行4人路过树下的时候，罗灿灿抬头望了一眼，3少爷说好的绝不惹事，可也说好的要来见徐小贤一面。明儿个3少爷您不是要去看看那文会吗？到时候再见也不迟。好吧，咱们先去找个地方住下。罗灿灿又望了望那树上，季星儿早已屏息住了呼吸，但在经过那棵树的时候，罗灿灿陡然一剑，然后入鞘，就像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一样。等他们走远，季星儿这才松了口气。这凉邑县啥时候有这么厉害的人了？单凭这份感知，似乎和娘都差不多了。这小小凉邑县还能有谁？那公子是北都侯府的3少爷，生得剑眉星目，身上带着一股我连问都不敢问的气势。赌约就是在那3少爷的见证下签的，我也落下了名字。所以你说的你要拿下那文魁，我刚才算了算，若是我输了，至少得损失文银1000两。许兄，这事儿可就全看你的了。你就放心吧，那文魁真的是我的，我答应过张桓公的，可不能忽悠了他。好，来，咱们吃菜，明儿个看他们吃翔。许兄，其实我一直想问，你凭什么觉得自己会夺了那文魁呢？胸藏文墨虚弱骨，腹有诗书气自华。不是我徐小贤小看天下文人，若是要论作诗词，我恐怕天下无敌。对了，刚才那位3少爷似乎对你起了一点兴趣，他叫我带句话给你，他让我告诉你一声，好生活着，来日方长。这3少爷是谁？记忆中好像没这个人啊。嘿嘿，许公子，莫非你的真实身份是北都侯府的私生子？想啥呢？你见过这么凄惨的私生子的吗？徐小贤，你总算是吃完了。行了，明儿见，你们先走，我自己回去。一旁的朱重举等人彻底石化了。怎么又是你？你属猴的。我说姑娘，你我前世无怨，今世无仇。我徐小贤每日3省吾身，没有觉得哪里有对不住姑娘的地方。姑娘对我徐小贤的2次救命之恩，我徐小贤铭记在心。但我必须得告诉姑娘，我真的有病，不值得你如此的苦苦追求。姑娘如花似玉，身手极好，未来一定能寻到疼你爱你的夫婿，所以还请姑娘将我忘记。再见。说完这句话，徐小贤转身就走。朱重举等人顿时在这夜风中凌乱。等季星儿回过神来时，徐小贤已经走远。徐小贤，你去死吧！朱重举冲了过去，一把拽住了徐小贤。季星儿就算做的再不对，你是个男人，理应谦让着他一点，有什么矛盾是不可调和的。等等，他叫什么名字？他叫季星儿啊，季月儿的妹妹。莫非你那病又犯了？卧槽！徐小贤陡然一惊，季中潭的形象在他脑子里再次出现。不对，这恐怕是一个天大的乌龙，得捋捋。季星儿长得像个小妖精，活脱脱照例引了翻版。既然是双胞胎，那他姐姐季月儿是完全没理由长得差的。那就是说，季月儿当真是这凉邑县的大美人。对了，前些日子在3味书屋见到的那个和季星儿一模一样的女子，那个在3味书屋里端庄大方、楚楚动人的姑娘，她一定就是季月儿。徐小贤大步走了回去，站在了季星儿的面前。嘿嘿，那个星儿啊，这大半夜的，你爬树上去干什么？以后可别去爬树了，危险。那树真不是我拍断的，我可没那本事，这是你知道的。走吧，你的大白马呢？快些回去，可莫要让你姐姐担心。本姑娘高兴，你凭什么管我？星儿，我是你姐夫，当然要管你了。卧槽！姐夫，这8字可还没一撇呢，你怎么就成我姐夫了？
徐小贤，你不要脸！仙儿，小声一点，此刻万籁俱寂，连鸟虫都歇息了，惊醒了他们不好，万一把人给惊醒，还以为我欺负了你。走吧，我送你回家。你那大白马呢？妹妹，你怎么了？又有人刺杀徐小贤？哼，心里就装着你那许郎。季月儿，我告诉你，你这活我不接了。少爷，发生了什么事？没事，帮少爷准备点热水。少爷，我要洗个澡。季月儿是我媳妇，那么漂亮的人呢，她居然就是我的未婚妻。季县令这老丈人也真是，早些让我瞧见季月儿的模样，哪里会生出这么多的是非来？不对，季仙儿有着那么强悍的身手，季月儿想来也不会弱到那里去。若是季月儿也如此厉害，她进了这徐府的门，我岂不是会被她给完全镇压了？也行，有个身手高强还极为漂亮的老婆在身边，似乎也没有再去外面打野的必要。徐小贤举头望天花板，第一次期盼着季月儿是个温柔贤惠的女子，可千万不要像季星儿那般泼辣火爆才好。大陈16年5月初5，梁邑县竹林书院举行了端午文会，大陈名士张桓公将在本次文会上用出今年手里唯一一个举荐名额，导致了整个凉州许多的学子们蜂拥而来，其中最为有名的当然是来自凉州城北秀书院的北秀三杰。你们听说没有？这次文会凉州的北秀三杰都来了，看来咱们是没希望了。谁说不是呢？听说他们的诗篇都已经开始流传起来，直追江南4大才子的天赋。等等等等，你们这说的好像这魁首就定然会落在了他们仨头上似的。我可听说昨儿晚上在淡水楼，这梁邑县的徐小贤可是放出了话来，说这魁首非他莫属。兄台，徐小贤是何许人也？就是去岁本应的解元却榜上无名的那位竹林书院大才子啊。哈哈，你们这些贵人开什么玩笑？徐小贤去岁确实得了解元，却榜上无名，正因如此，所以啊，这小子也是可怜，他疯了。吓我一跳，还以为这徐小贤是哪里蹦出来的神仙，原来是个疯子。试问天下，谁敢说自己定能夺得魁首，还非他莫属？我看呀，他这就是疯病发作的痴心妄想。行了行了，吃饭，吃了饭去竹林书院先看看。这么说，徐小贤是真的？恐怕是真的疯了。可昨晚那6道菜着实好吃，那掌柜的肯定没有骗我们，那可是徐小贤弄出来的。可是三少爷，昨儿他说准备拿个魁首，若是有大才之人，断然不会说出这样的话。如此，咱们就回去吧，不去见见徐小贤了。还以为他有点意思，现在看来是我想多了，不如不见。算了，既然我昨晚答应了要当个裁判，今儿这文会还是去瞧瞧。百花闻香端午文会，欢迎您的光临。百花闻香，天下无双。这，我们是不是来错了地方？不是竹林书院端午文会吗？怎么叫百花闻香端午文会啦？咱们是不是走错了地方？这蚊香是个啥东西？听说是驱蚊加甜，点上一圈，蚊虫退避三舍，可安神读书。还有这种好东西，谁研究的呢？就是刚才我给你们说的那徐小贤啊。福伯，你都听见了？老奴听见了，是不是有点意思了？呵呵，好像还真有点意思。走，咱们也进去瞧瞧。众人走入了书院的广场，只见四面八方铺天盖地的横幅，视线所及之处皆是百花蚊香和百花纸叶。百花纸叶一叶云彩，缕缕清香；百花蚊香一缕青烟，还你一片夏日清凉。这都是些什么东西？志蕊来福，准备一下，待会该出门了。先去咱们那铺子看看。少爷，不是要参加文会吗？赚钱重要，先去看看季县令答应我的那铺子。劳累少爷。公子又来买农书了？不是，进去看看月儿在不在。你家小姐啥时候来？不知道。徐小贤郁闷的一屁股坐在了书桌前，视线落在了桌面的那张纸上。有物不知其数，33数之胜2，55数之胜3，77数之胜2。问物最少几何？答有物最少23。他翻开了这张纸，视线落在了下面这一张。鸡兔同笼，共有头48，脚腰32。问鸡和兔各有多少？答有鸡30，有兔18。哟，这老婆的数学可以啊，莫非是捡到宝了？那我再给你出一道。今有圆厚5尺，两鼠对穿，大鼠日1尺，小鼠1尺，大鼠日自背，小鼠日自半。问何日相逢？各穿几何？不行，这事儿得弄妥当。对了，找季县令将那婚书给要回来。徐小贤前脚走，季月儿后脚就来了。听到子儿说徐小贤来过，他又脚不沾地的去了竹林书院，
当他看见竹林书院那些神奇的布置的时候，也是吃了一惊。他知道这肯定是徐小贤的手笔。精于营商的他很快就明白了徐小贤的意思。可就在这时，耳畔却忽然传来了一个声音：“请问您就是季月儿？我就是水阳县的柳烟梅。这3位，他们便是北秀3杰。”在下北秀书院齐文杰。哦，奴家梁邑县季月儿，我还有事，再会。他说完这句话，抬步就转身离去，就是想赶紧找到徐小贤而已。可柳烟梅他们就不这样认为了，觉得这季月儿十分的不尊重人。切，昨晚上那个徐小贤口出狂言要夺了文魁，今儿一大早又遇见了一个眼高于顶的季月儿。3位师兄，想来你们也已经准备好了，今儿这文会可就看3位师兄的了。要说我还真希望徐小贤那个神经病来，赌约可是在3少爷的手里，若是能够当着3少爷的面让徐小贤把脸丢尽，或许我等还有机会进入3少爷的法眼。我想那徐小贤既然夸下了海口，他应该是会来的。对付一个神经病倒不需要费什么周章。柳姑娘，那季月儿看他似乎胸有成竹的模样，你可要当心了，也不知道这是谁的手笔。好主意啊！百花蚊香和百花纸叶，你看你也记住了不是？意图乱了我等的心智，不入流的手法罢了。不，我倒是觉得弄这玩意儿的人不是这样想的，他就是要让我们记住这蚊香和纸。文会结束，我倒是想要去买点来试试。好了，不说这个了。听先生说今儿是张桓公命题，难说就一定是以端午为题。咱们先去找个地方坐下，安稳心神，准备接下来的诗会吧。竹林书院文台上，竹林书院的院长张长举张老夫子，北秀书院的院长魏长青老夫子，以及大臣名士张桓公老大人3人携手登台，宣布了本次文会正式开启。诸位学子们，肃静！百花蚊香，天下无双。现在我宣布，百花蚊香，你值得拥有。由百花蚊香冠名的百花蚊香端午文会，现在正式开始。徐小贤，老夫可是按照你的吩咐完全照办了。你若是拿不下这文魁，看老夫怎么收拾你！张桓公的视线在学子中徐徐扫过，心里顿时咯噔了一下。咦，徐小贤人呢？还没来？算了，反正这文会要弄1天的时间。老夫便是张桓，想必诸位都知道，本次文会老夫将行使手中的这份举荐名额，所以诸位学子们，请拿出你们的真本事，在这场文会上证明你们的能力。接下来我宣布，本次文会诗词之主题为夏荷。百花蚊香，天下无双。买蚊香请认准百花蚊香。诸位，百花蚊香端午文会评审团由竹林书院的院长张长举张老夫子、北秀书院的院长魏长青魏老夫子以及老夫3人共同评审。百花纸业，擦亮生活，快乐由我，请学子们开始构思作答。宋旭杰觉得自己脑子嗡嗡的，倒不是因为题目，而是这无处不在的百花蚊香、百花纸业。他坐在桌前，低头看向了桌面，就连这桌面上也贴着一张关于百花蚊香的广告。魏长青3人坐在文台上，他端着茶盏，皱着眉头看了看张长举张老夫子。老张啊，你这究竟是个啥意思？这个就是想让这文会的气氛不要那么压抑。这百花蚊香真有那么好？真的，老夫用过，蚊虫不近身，读书安然啊。这东西谁做出来的？徐小贤、许凡之。就是去岁乡试未能上榜的那个解元徐小贤。正是。他不是疯了吗？疯不疯我不知道，他还要来参加本次文会呢。是哪一位？这个还没来了。徐小贤没来，这是啥意思？老奴不知。昨儿听说了许多徐小贤的事，他似乎对季月儿用情极深。不过那季月儿确实生得漂亮，倒是能配得上他。罗灿灿珠子滴溜溜一转，脑子里冒出了一个主意。许家可不能绝后啊！这么些年也倒是可怜了徐小贤。季月儿他爹好像是这梁邑县的县令福伯，要不这样，让季县令将他这女儿嫁给徐小贤，把季县令调去凉州任次吏。凉州次吏曹不动，是该动动了。3少爷，曹不动可是东郡侯府夏家的人，就因为他是夏家的人，才更应该动动了。查吧，先隐而不发。等玉立台童老头开始经查的时候，报上去让齐文俊把这事办了就行，也让齐文俊亲自来梁邑县，将徐小贤和季月儿这桩婚事一并办了。徐小贤压根不知道，有个脑子清奇的大人物为了他跑到了梁邑县来，还顺手弄出了一场惊动大臣政坛，并彻底改变了他命运的破事。而此时的他来到了梁邑县县衙，季中坛正在过问今岁梁邑县各地麦田的长势状况。今儿个不是竹林书院端午文会吗？我听说你要去参加的呀，怎么跑我这里来了？嘿嘿，伯父，是这样，今岁的雨水极少，麦子最多还有半个月就能收获，这天气倒是影响不到麦子的收成。可若是这老天爷再不下雨，
恐怕会影响到田里的稻谷。你小子不去竹林书院跑来这里，就是告诉我这个不用你说我也知道。但农业不都是靠天吃饭的吗？伯父，这凉邑县的其余地方我不知道，但百花村那地方我去过2次了。伯父啊，我可不是去游山玩水的，我是在实地考察。百花村外的那条渠河理应发源于渠山，河里的水据说4季不断，这说明了渠山下有一条暗河。有了这条渠河，沿河一线的稻田灌溉没有什么大问题。可距离渠河稍远一点的地方呢？若是再有个把月不下雨，这些地方的庄稼可就遭了殃了。伯父完全可以在渠河上游修筑一处水库，老百姓不是需要服徭役的吗？就让这些地方的老百姓去干这活儿。渠河水库建成，可开挖灌溉沟渠至这些缺水的乡镇，如此一来便可解决靠天吃饭的问题。果然是个好主意。你来就为了这事？当然。哦，对了，那婚书，伯父，其实我没病，那婚书给我如何？之前送你不要，现在又跑来取，事出反常必有妖。哈哈，贤侄啊，修水库呢，伯父不瞒你，早些年伯父就想了这个事，但是粗算了一下，哪怕是给劳工们吃粗粮，水库修建完成，至少也需要耗资纹银万两。你刚才说到那婚书，贤侄啊，这事儿不急，你先说说这万两银子从何而来？靠，这老狐狸，让我想想。对了，其实小侄认为现在咱们凉邑县的商业已经开始抬头，据小侄的观察，出入凉邑县的行商还是不少的。小侄觉得吧，这些行商通过咱们凉邑县赚到了银子，是不是应该分润那么一点点给凉邑县呢？这商人逐利，咱们要拔下他们身上的一根毛，恐怕不容易。咱们可不是要拔毛，这进城入城采了咱们凉邑县的地皮，收点入城税用来维修凉邑县的地皮，这是应该的吧？季中坛俯过了身子，一老一小两狐狸的脑袋差点就碰到了一起。贤侄以为收多少合适？进出城各10文，不多，但想来县衙再补贴一些，用于维持挖掘水库应该够了。可是咱们大臣还没有这先例。伯父，开拓者敢为天下先，这不是为了凉邑县的老百姓吗？这会被人骂死的。被骂又不会少一根汗毛，何况当水库建成之后，那些受益的老百姓恐怕会给伯父立长生牌。季中坛静默了片刻，倒不是想的徐小贤说的这好事，而是想着长女季月儿。这徐小贤不知道那根筋出了问题，居然主动跑来要这婚书。这婚书一旦给了他，月儿的命运便算是定了下来，恐怕再难以改变。可这毕竟是夫人的主意，也是月儿的念想，便成全了他们吧。他从怀中取出了那婚书，慎重地放在了徐小贤的手里。贤婿，对我儿定要好一点。岳父，您就放1万个心吧。徐小贤小心翼翼地收起了这婚书，这才悠哉悠哉地乘着老马破车往竹林书院而去。徐小贤这小子还不来，莫非是怕丢脸？三少爷，许公子那精神异常之症，经查确实是华神医前来诊断的，那就错不了。况且云楼先生之才，100年难得一遇，他的儿子怕是不及他万一。一手缔造了大陈刀旗的风云人物，生的儿子怎么就得了疯病呢？要说起来，这事儿的源头在去岁徐小贤的名落孙山，可这其中牵涉之深，哪怕是咱们北都侯府也不敢轻易去动。能够活到现在，说明陛下还记挂着当年淡水楼的结义之情。待会儿我修书一封，请恩师出山。无论如何，我罗家不能再对不起云楼伯父的后人。不可。为何？大臣见圣里黑白为北都侯府客卿，若是他出现在徐小贤的府邸，这必然落入有心人的眼中，如此一来，后果难料。那你说要怎么办？反正我不能让徐小贤死于非命。三少爷，你忘记了季月儿的母亲？罗灿灿一怔，是啊，季月儿的母亲可是正儿八经的武林高手，这北境之地的马帮头子。若是徐小贤成了他的女婿，安全自然无忧。好吧，福伯，你说徐小贤若是在这里，这时候他做出了那诗词没有？我看这文会搞了这么久，交卷的人却没有一个。诗词这种事情需要灵感，更需要天赋，就像三少爷你学剑一样，世子殿下苦练10年难悟，可三少爷您当年抱剑即悟，所以李先生才会称三少爷您为剑道奇才。哼，这么说也对，徐小贤来了。百花蚊香，天下无双。这位兄台，待会去买蚊香给你打个8折。小贤直接登上了文台。他是谁？他就是徐小贤。那他不做诗词，空着手跑上来干啥？季月儿，相公我来了。季月儿抬起了头，那星眸充满着万种柔情地看着徐小贤。娘子，等相公我做首诗词就来陪你。老哥，今儿的题是什么？题为下河。哦，这么简单。老哥，借你支笔一用。小辈，诗词不是儿戏，你看在场的学子们都在苦思，就连北秀3杰都还没上来交答卷，你一来便有，可要想清楚。文章本天成，妙手偶得之。诗词这个玩意儿，简单。
不再好生酝酿一番？没空，我媳妇还等着呢。徐小贤坐在了张桓公的桌前，提笔在众目睽睽之下落了下去。福伯，你说他真能马上做出这下河的诗词来吗？哈哈，天下能七步成诗者，至今仅听说有一个北魏的花中举花老大儒，但就算是花老大儒，穷其一生也仅只有3次做到了七步成诗，故而人们尊他一声七步老人。就连花老本人都说那是天赐机缘，实难得一窥。徐小贤怕是不行。徐小贤就在所有人的视线中落笔。老哥，搞定，我走了。小池，泉眼无声惜细流，树阴照水爱晴柔。小荷才露尖尖角，早有蜻蜓立上头。短短4句，看似平平无奇，但这首诗里却有着不平凡的意境。妙啊，太妙了！且慢，我不是作答已经完成了吗？许公子平日可有作诗词？偶尔。可老夫听说许公子以往醉心于圣贤，在竹林书院读书10余载，可从未曾作过诗词。敢问您是？老夫北秀书院院正魏长青。哦，魏院正，你这话的意思是不相信这诗是我所作了？哼，老夫还听说许公子去岁落榜，在冰天雪地中做出了裸奔之事，被华老神医确诊为精神异常之症。老夫对许公子做的这首诗颇为怀疑。哈哈哈，那魏院正认为这首诗是好还是不好？老夫承认这首诗确实不错。哼，不错，老夫却认为这首诗极好，甚至老夫还敢说这首诗定然是今日之魁首。什么？徐小贤做的那事能夺魁首？张桓公会不会是偏袒了徐小贤？咱们都还未曾交上答卷，桓公就做出了这样的定论，会不会是太武断了一点？桓公息怒，老夫并不是说这首诗不好，老夫的意思是，徐小贤得了精神异常之症者，还能做出如此好的诗来，这说出去恐怕无人会信。那你想怎么办？很简单，徐小贤要证明这首诗是他写的，那他就再写一首诗词出来，同样是下河，老夫可以给他充足的时间。若是水平和这首小池相当，老夫便相信这确实是徐小贤所作。徐小贤确实有经世之才。哼，福伯，这算不算是那老头的阴谋？不，这是阳谋，徐小贤必须接下。若不接呢？不接，下面的学子们恐怕不同意。我们不相信徐小贤能够写出好的诗词来。这文会不公，只怕那徐小贤早已知道题目，并请了枪手早已写好。为老夫子所言有理，徐小贤，你若是男人，就证明给我们看。季大才女，你确实长得漂亮，这双眼睛更加漂亮，可为啥偏偏就瞎了呢？徐小贤，呵呵，也不知道抄了谁的诗，可惜啊，他终究没能蒙混过关。哼，井底之蛙，我是井底之蛙，那就看看某人瞎了眼找的夫婿如何下场吧。你特么有病啊！我姐夫如何下场关你屁事？你再避避信，不信我削你！哟，这小姨子为了姐夫也是要拔刀相助啊！本姑娘告诉你，嘴里积点德，不然我撕烂你的这张臭嘴！而此刻台上的徐小贤，他面对数千学子，背负着双手往前走了几步。我知道你们不服气，我知道你也不服气。他走回了张桓公的那张桌子前，右手握住了笔。我告诉你们，我的病早好了。我再告诉你们，和我比什么都可以，千万不要和我比做诗词文章。接下来我再做几首关于下河的诗词，但有一个小小的要求，若是为老夫子觉得我的诗词文章还不错，你们所有人都得去梨花巷子的百花蚊香院里买点蚊香。另外还得去隔壁的3味书屋里买一些宣纸。下面许多的学子顿时又炸开了锅，可徐小贤却淡然一笑。就在季月儿火辣辣的视线里，就在志蕊不安的目光中，就在台上张桓公的期许下，就在魏长青震惊的神色中，他再次落笔。在一场题为下河的文会上，众多学子苦思冥想，硬是半天没做出一首诗来，就连大名鼎鼎的北秀3大才子也是毫无头绪。然而就在此时，城里一个出了名的疯子却是提笔就写了3首，而且每首都惊为天人。浣溪沙，荷花，四面垂杨十里河，问云何处最花多？画楼南畔夕阳河，天气乍凉人寂寞，光阴须得酒消磨，且来花里听笙歌。荷花5寸荷花娇，撇波不爱画传谣，香到熏风4、5月，已能遮住美人腰。够了吗？能证明我了吗？你倒是说话呀，不说我可就去和我娘子赏荷花去了。荷花，毕竟西湖6月中，风光不与40同，接天莲叶无穷碧，映日荷花别样红。一首词2首诗，徐小贤有吟诵出来，全场的人都听了个清清楚楚，何况是在台上与徐小贤近在咫尺的魏长青，他早已惊呆了。莫要说他，就连张长举和张桓公2人也早已震惊当场。这是多么惊艳的3首诗词！北秀3杰听见了这3首诗词，一个个顿时面无人色。柳烟梅怔怔地看着台上的徐小贤，
此刻他眼里的徐小贤哪里有什么疯病，简直就是风流倜傥、玉树临风、俊美潇洒。好啊，太好了，福伯，这徐小贤是不是比七步老人还厉害了？远超七步老人。三少爷，他说他的病早好了。莫信，他的病没好，就算好了也不能好。老奴明白。想要徐小贤不引起京都的注意，最好的法子就是他得了不治之症，所以他的病不能好。哈哈哈，看来我也不会寂寞了。我是武学天才，他是文学天才，这样才更有意思嘛。梁邑县果真是藏龙卧虎之地啊！那么多人说徐小贤是个疯子，他确实是个疯子，与众不同的疯子。他那是文疯，疯起来太可怕，恐怕就算是江南4大才子也自愧不如。何况你我，我放弃本次文会，你们继续。淡水楼的平桥豆腐很好吃，齐兄、宋兄，你们继续。小弟早些去淡水楼订个雅间。宋兄，何事如此欢喜？宋兄，何事又如此悲伤？老天不公，既生贤何生劫？我等前来，可是在书院的同窗面前夸下了海口的。我3人必有1人夺魁首而归。齐兄，这魁首还能夺否？我等3人无颜见书院同窗好友，在下顿觉生无可恋。莫如投了奈何塘，一死了之。神经病啊！你是不是早就准备好的？真不是，做事这种事情真的太过简单。那你现在再做一首给我听听。好。福伯，季县令调任凉州这件事先缓缓。三少爷，刚才你不是才说凉州刺史曹不动该动了吗？我改主意了，不行，这徐小贤好事都被他丫给占完了。曹不动查还是要查，让季中坛在这破地方再待2年。另外，徐小贤成亲这事儿让齐文俊亲自来主持，但现在不行，得等本少爷成亲之后，他徐小贤才能成亲。三少爷，徐小贤有病，许家得尽快留个后人。他不是说他没病了吗？不管，这件事就这么定了，让齐文俊给季中坛写一封信，反正本少爷没有成亲之前，他徐小贤别想进洞房。哈哈哈，今日文会，而今已得4首极佳诗词，全是老夫的忘年好友徐小贤所作。当朝大儒怎么会和一个疯子结为忘年之交？徐小贤的诗词，老夫此前就已经见过，毫不夸张地说，你们输给他是不冤的，因为就算是老夫在诗词上的造诣，也远不及他。老夫也不瞒大家，我这小兄弟捣过的这蚊香，老夫早已用过，效果极好。另外就是他售卖这蚊香可不是为了给自己赚银子，知道这蚊香为啥叫百花蚊香吗？因为就在咱们梁邑县外10余里的处，有个地方叫百花村。老夫这小兄弟高义，他去过了百花村，见到的是百姓生活困苦的模样，于是产生了带领百花村村民致富的想法。这百花蚊香正因此而问世。你们所买的每一盒蚊香，都是在帮助百花村的村民们繁殖，他分文未赚。看来这家伙比我想象的还要有意思一些。终究是小道，没有小道何来大道？可是老奴听说他放弃了张桓公的举荐，一个小小的百花村，他能折腾出个什么东西来？师傅教我练剑，仅仅教了我一招，拔剑削他。完事，师傅说大道至简，关键处在于静心、恒心、决心、专心，还有平心。徐小贤能够放弃这么多学子梦寐以求的举荐资格，这就说明他能够静心。你再看看这处处皆是的条幅，这说明了他要办成这件事的决心，他不取分文利润，这是他的平心。至于恒心和专心，想来他也是有的。那是不是往后侯府也多采买一些蚊香，帮许公子一把呢？这个主意好，就这样定下来，每月采买2000两银子的蚊香，这件事你去安排。徐小贤没有料到，他莫名其妙多了一个大主顾，而后这位大主顾还将他的蚊香给送去了长安的皇宫里。此刻张桓公依旧站在文台上，看了看下面斗志全无的少年们，觉得与其在这里浪费时间，不如让他们去买蚊香去。诸位，若是你们有信心能够胜过徐小贤，就请快快落笔；若是你们放弃，百花蚊香天下无双。本次由百花蚊香冠名的百花蚊香端午文会就此结束，不做评比，请诸位记住，是在梨花巷子的百花蚊香院买蚊香，莫要走错了地方。且慢，昨晚上在淡水楼立下赌约的12人，你们给本少爷自觉地站出。这是一场奇葩的考试，只要没拿到第一，就必须吃屎。昨晚上在淡水楼立下赌约的12人，你们给本少爷自觉地站出来。真的假的？愿赌服输。你们这些文人想来也明白这个道理。本少爷数3声，3声之后再不主动站出来，左右卫在，不主动站出来的，给本少爷揪出来，就地砍了。吃翔，说好的输了吃翔，徐小贤赢了，你
你们特么的可不能做言而无信之人。三少爷罗灿灿落实了那份赌约，12个从凉州而来的少年生不如死的履行了那份赌约。他们没有记住罗灿灿的淫威，反将这笔苦大仇深的账记在了徐小贤的头上。本少爷是个讲道理的人，从来不拿北都侯府的地位来欺压任何一个人。这是赌约，依旧是那句话，愿赌服输。本次文会徐小贤赢了，他们自然就是输了。既然输了，当然得承受输了的代价。百花闻香，天下无双。就在刚才，徐小贤说，若是他还能做出诗词来，你们就得去那什么地方？梨花巷子。对，梨花巷子的百花闻香院。本少爷是个讲道理的人，你们所有人，你们输给了徐小贤，这个承诺你们必须去兑现。你们一个都别想跑，如果有谁没买蚊香，还是和刚才一样，本少爷是个讲道理的人，打断一条腿，再发配到边疆充军。那个女人，你站在这里干啥？你也一样，快去！哼！偌大的文会广场上，原本密密麻麻的人群，在短短的时间里走得干干净净。当然，除了依旧呆立在文台上的3位老夫子，三少爷也走了，走得得意。福伯，本少爷这样做，算是对得住徐小贤了吧？对了，说好的咱们侯府上往后的日子里，每月得买2000两银子的蚊香，这事儿就从这个月开始。我看徐小贤穿的还是布衣，他不容易啊，伯父的儿子怎能过得如此寒酸？他肯定是极为缺银子的。对了，他不是要弄那什么纸业吗？以后北都侯府的用纸也在他这里采买，就这么定了。三少爷，可府上采买这些东西的事是世子殿下在打理，老奴无权从世子殿下手里拿到这采买的文书啊。那个傻货，算了，从本少爷的府上支出吧。不是，三少爷，您府上今年的用度你都花光了，你骗了你未婚妻叶欢欢的嫁妆，这是才月余，难不成你就忘记了？走吧，这事儿回头再说。3位书屋，智蕊和子儿站在门口，突然巷子的那一头忽然传来了闷雷般的脚步声，他们转头向那处望去，顿时被惊得目瞪口呆。许多的学子涌入了梨花巷子。不好，会不会是你家少爷得罪了他们？智蕊慌忙一步跨入了3位书屋，看见少爷正在和少奶奶窃窃私语。少爷，怎么了？外面来了好多的学子，我担心他们是来找少爷你算账的，少爷快跑！徐小贤也吓了一跳，他走了出来，看见那些学子们如洪流一般滚滚而来。在这一瞬间，他哪里想那么多？他转头对季月儿打了一声招呼：晚上回来吃饭，我得躲去了。徐小贤一把牵着智蕊，几步上了老马破车，扬长而去。季月儿也站了出来，看着那些少年们，心想难不成就因为徐小贤在文会上风头太盛，惹了他们？就在季月儿心存疑惑的时候，前面的学子们已经来到了百花闻香院的门口，里面的李掌柜和小二正在打瞌睡。这些学子们涌入了那扇门。掌柜的，蚊香给我来1盒。掌柜的，这里。什么？这么个玩意儿50文钱1盒？徐小贤他真是抢钱！不要就让开，掌柜的，我要1盒。仅仅一炷香的功夫，李掌柜骇然发现放在架子上的1000盒蚊香被抢购一空。没有了，请诸位改日再来。就在这时，满头大汗的宋旭杰终于挤了进来。掌柜的，你家做的什么生意？怎么就备了这么一点货？你现在叫我们怎么办？赶紧的，叫你家作坊再多生产一些出来啊！李掌柜一直懵逼到现在，当了一辈子的掌柜，他就没见过有什么生意能够好到如此地步。李掌柜弄不明白，季月儿同样也弄不明白，但他在人群中看见了朱重举和苏平安。子儿，别发呆了，去将朱公子和苏公子请来。2人随着子儿来到了3位书屋，一番粗略的解说之后，季月儿才明白了其中的缘由。现在咱们别去管那个三少爷，蚊香这东西做起来麻不麻烦？要说麻烦倒是不太麻烦，却需要许兄亲自调配药材的比例。艾草和浮萍我有叫李大爷请人去采摘晾晒，估摸着明儿就能用。若是许兄调配好其余药材，明儿就能再生产，最迟后天就能售卖了。那现在这样，还请2位公子用过午饭之后去一趟百花村，让李大爷准备好艾草和浮萍。我回去一趟告诉小贤，让他采买好药材带去百花村，这样就可以尽快的生产，如何？朱重举和苏平安对视了一眼，点了点头。那就按照月儿小姐说的这样去办。不过现在还得请2位去向那些学子们说一声，就说新的蚊香将在后天再次售卖，他们肯定会等，就让他们等着吧。每熏一盘蚊香 ，IQ 就能增长10个百分点，坚持1年，普通人便可诗词文章甲天下，功名利禄滚滚来。这便是北秀3杰来参加此次文会总结下来的唯一真理。我们师兄3人可是在北秀书院那么多的同窗面前夸下了海口的，口口声声说这竹林书院的文魁非我3人莫属，可结果呢，半路杀出个徐小贤。咱们来凉邑县也2天了，倒是听了一些关于徐小贤的故事，现在我觉得那些传言都是假的，唯一真的是他去岁确确实实中了戒元。你为何确定他去岁中了戒元？
文杰兄，像徐小贤这样的才华，敢问整个凉州还有何人？那么他能够在乡试拔得头筹，夺得解元，也不是什么不可能之事。昨晚淡水楼的那几道菜品大家都尝过，那是徐小贤弄出来的方子。今儿个这蚊香也是徐小贤捣鼓出来的东西。哦，我觉得我们所听见的这一切都是假象。文杰兄，此言何解？徐小贤这厮，他骗了所有人。可病就是病，去岁冬他在冰天雪地裸奔，华神医亲自来做的诊断，这肯定也假不了吧？我明白了。你明白什么了？蚊香，就是那蚊香。你们想想，凉邑县那么多人看见了徐小贤裸奔，这是假不了的。华神医亲自做的诊断，这也是假不了的。但是我还听说他徐府上长久以来恶奴欺主，可就在今年3月3，徐小贤却赶走了那恶奴，还送进了这凉邑县的县衙大牢。对，你们想想，谁能忍受这恶奴一直待在自己的头上？所以这之前他是真的傻，他根本就没想过要反抗，要将那恶奴绳之以法。可他为什么忽然之间又醒悟过来了呢？这是因为华神医给他开了一剂药方，这药方就是那蚊香所用的材料。他用华神医的药方制成了蚊香，经过数月那蚊香的熏染，他的病已经好了。没错，咱们这也点着一盘买来的蚊香，你们发现了没有？蚊虫真的没有了。不仅如此，在下还觉得嗅着这香味儿，脑子比以往清晰了许多，精神更加充沛，精力更加饱满。众人神色激动，仿佛发现了什么了不得的秘密。所以曾经的徐小贤脑子确实有病，但自从有了这蚊香之后，他非但病好了，就连诗词文章也信手拈来。徐小贤这不是厚积薄发，而是在长期的蚊香的熏陶下突然开悟。好，赶明儿咱们得去多买些蚊香，再将这蚊香的秘密传播出去。有了这等神物相助，我大臣文人何愁不能高中？徐小贤并不知道，一夜之间，百花蚊香在所有学子们的心中已经成了开窍启智的神器。而此刻的他正在徐府前院的厨房里忙碌着，因为季月儿今儿晚上会在他家里吃饭。当然，他还请了老丈人季县令，还有合作伙伴朱少和苏少。志蕊，火稍微小一点。来福，来福。来福匆匆跑进了厨房。少爷有何吩咐？把这猪耳朵拿去拔一下毛，然后再杀一只鸡。另外，去河塘里捞一条3斤左右的草鱼，给本少爷把鱼杀了，本少爷做一道豆花鱼。好嘞。来福兴冲冲跑了。志蕊烧着火，抬头看了看少爷那一脸的喜意，心里却有些伤怀。少爷，少奶奶进了家门，若是少奶奶不喜志蕊，想啥呢？你可不是咱们府上的丫鬟，你是我妹妹呀。就算是少奶奶进了这徐府的家门，你依旧是这府上的主人，直到你找到了喜欢的人，那时候少爷我会风风光光的把你嫁出去，但这徐府依旧是你的娘家。哼，我才不嫁人呢，我这一辈子就赖在咱们府上侍候少爷和少奶奶了。小丫头，这是你还没遇见自己的良人，若是遇见了，恐怕会巴不得马上嫁出去。收到邀请的季县令故意不坐轿，而是选择步行去徐小贤府上，因为今天的街上全是在讨论自家姑爷的事儿。瞧瞧人家徐小贤，哪怕脑子有病，但人家却夺得了文魁。你这小子明白什么叫文魁吗？那是了不得的才华。叫你读书，你他妈偏偏要去打猪猪，就不能向人家徐小贤学学？当家的徐小贤那病怕是好了，不然在数千学子中，他怎么能够脱颖而出呢？听说是因为那蚊香，现在满城都在疯传，说是那蚊香可是个神物，有开窍明目、提神醒脑之功效。要不咱们也去买一些回来给儿子用用？去买啊！这么好的东西，连徐小贤的脑子都治好了，咱们儿子的脑子可没病，这效果恐怕会更好。只是那神物要50文一盒，有些贵呀。贵什么贵？若是儿子也开了窍，拿到个文魁，万一那诗词文章入了文风阁，你老陈家祖坟上可就算是冒青烟了。娘子所言极是，明个我就去那百花蚊香院蹲着。听着街上凡此种种的讨论，季县令喜上心头。一来是这蚊香的销路肯定不会有任何问题，这就意味着百花村的村民们的收入将源源不断；二来是这蚊香有如此功效，现在距离乡试还有3个来月，若是竹林书院的学子们坚持用上3个月，精遂乡试，这凉邑县恐怕会一鸣惊人。季县令捋着2撇八字胡须笑了起来。这个女婿当真可以，贤妻不腊妻剪秋香，实在太有眼光了，难怪能坐稳这北境马帮的帮主之位。对了，在渠山下挖掘一处水库这件事，明儿个得提上日程了。这是徐小贤的主意，得挂上徐小贤的名字。这小子既然不想当官，那也不能让他这一身的才华给浪费了呀，得给他套个枷锁。不如就将他弄到县衙来当一个小吏。当个什么好呢？水库的事是他提出来的，看来他对水利有些研究。不然就设立一个水库管理处，让这小子当个河长，这不是官就是个小吏，没有违背繁殖的理想。如此一想，
季县令的眼睛顿时亮了起来，对，学以致用，何况这还是一件为整个凉邑县的百姓们做的好事，凡之当欣喜。整整17年，家里才第一次请客吃饭，志蕊觉得这府上从未有过如此的热闹。金儿哥，我也不再瞒着你们了，这蚊香的配方原本是华神医给我开的药方，我仅仅是加以了一些修改，添减了几味药材，能不能彻底的治疗脑疾，我不能妄加断言。但自从用了这蚊香之后，我自己的病确实未曾再有反复，也正因为如此，我才敢去找了伯父，取回了婚书，因为我觉得我能够和月儿举案齐眉，白头到老了。这话一出，季月儿羞怯地垂下了头来，季中坛自然大喜过望。朱重举的心肝被狠狠地扎了一刀，苏平安眼睛却陡然一亮。如此，有樊志为实证，咱们那蚊香可再添一笔，百花蚊香，文魁出品，神奇功效，谁用谁知道。这小子脑子活络啊，这个可以有。好，明儿就弄这样一张条幅挂在百花蚊香院的门口。另外，朱少啊，这宣传就得趁热打铁，为了这蚊香能够卖得更好，我觉得可以采取2个方案齐头并进。许公子还请明示。其一，我就牺牲一下我自己吧，请了画师将我的头像画出来，找了书局印刷在咱们的蚊香盒子上，此为百花蚊香制品牌标志。这其二嘛，好酒也怕巷子深啊，朱少你手里人多，你瞧瞧我现在是不是生龙活虎的？你让人在暗地里宣扬一下，就说我徐小贤的病恐怕就是因为这蚊香而痊愈了，并且可以放个风声出去，就说我徐小贤说的，今年8月乡试，我徐小贤定然在中举人。妙妙妙！如此一来，百花蚊香再不愁销路，在下敬你一杯，你实在是在下见过的不世出的营商之天才。苏兄，朱兄，在下殚精竭力的不过是让百花村的百姓们日子能够过得更好一些罢了。对了，朱兄，今日之回款，明儿个我还得用这些银子去买药材。朱重举这才醒过神来，连忙取出了荷包，从里面掏出了足足50两银子，递给了徐小贤。惭愧，惭愧，前面光顾着这一桌子的好菜，后面又被许兄之光彩迷糊，倒忘记了这正事。无妨，我也是为了明儿个那些药材不要耽误了生产。前面月儿说，单单那些学子们就需要2000余盒，既然他们在那什么三少爷的威胁下必须买这蚊香，咱们凉邑县的流动人口原本仅限于行商，这2000多的学子若是能够在凉邑县多住几天，至少咱们凉邑县的客栈和饭店的收入会增加不少。这样，明儿朱兄去百花村看看，蚊香作坊应该建起来了，苏兄就去百花蚊香院出一张告示，就说7日之后这蚊香才有的卖。他们若是不信，苏兄就带他们去百花村亲眼看看。如果他们要去百花村，朱少派几个人守在百花村的那桥头，收参观的门票，1人1两银子。对于这些操作，徐小贤一概没有解释。朱重举和苏平安不相信会有人花1两银子跑去百花村看那尚未建成的小小作坊，季星儿就觉得这个姐夫掉进了钱眼里。季中坛似懂非懂，但他知道徐小贤将那些学子留在凉邑县的意思。百花村的村民太少，这样会耽误造纸作坊的建设。伯父啊，百花村附近可还有贫困的村子？我的意思是，咱们基于百花村向周边的村子辐射，就是带动周边的村子共同富裕的意思。有百花村往西5里地的牛角沟村，那地方比百花村还要穷，有农户36家，共计100余人。从百花村往西10里地的桃源村，有农户120余家，共计500来人。樊之啊，要不将这蚊香作坊也开设到这些村子里去？这事暂时还是放在百花村吧。不过得烦请伯父问问那2个村子里的村政，若是他们的村民愿意来百花村务工，工钱和百花村的村民们一样。如果他们愿意，这事儿就由朱少来安排。这事儿就这么定了，包在我身上。不过贤侄啊，渠山水库这件事，这些日子我想来想去，想不出一个精通水利还能挑起这担子的人。渠山水库是由贤侄提起的，也是一件造福于整个凉邑县的大水利工程。这事儿来不到半点马虎，所以我想了个主意。贤侄反正也闲来无事，莫如就将这胆子给接下来。你莫要想着拒绝，我在衙门里给你设立一个河长官署，你亲任这第1任河长之职，就算是帮我一个忙，如何？当这河长给多少月俸？要不给你月俸500文，外加糙米50斤，如何？啊哈哈哈！小生本不应该谈钱的，谈钱伤感情。但是既然为官府做事不拿月俸，就显得自己太过另类。我是凡人，没有那么崇高的理想，所以这月俸我是要的，就拿10文钱1个月，糙米就免了。徐小贤忽然抬头望向了夜空，脸上庄严肃穆。此前我本想着读书入仕为官在为民，此后生出了那些变故，我已无意为官，但为民之心却未曾改变。这一刻的徐小贤的身上似乎洋溢着一层朦胧的光辉，他那瘦弱的小身板似乎也变得伟岸了起来。民之所求为何？徐小贤收回了视线，扫过了众人。无外乎天下太平，五谷丰登，子孙满堂。我徐小贤见不得民，皆有菜色；见不得民，衣不蔽体，食不果腹；更见不得民之言，无笑脸。这渠河水库是季大人倡议发起，我徐小贤将在季大人的领导之下，将这件造福百姓之大事办妥、办好，办成100年大业。
我希望从此之后，凉邑县的百姓们能够在这太平的年景里，能够实现五谷丰登、子孙满堂的伟大夙愿。小侄以姬大人马首是瞻。在下惭愧，厚颜一求。今儿月色尚好，得许兄之高远之志，在下想求和许兄结为金兰之好，如何？我也一求。大陈16年5月初5的这个夜里，3个年岁相仿的少年在季中坛的见证下结为了兄弟。徐小贤年长为大哥，朱重举次之为老二，苏平安最小为老三，一个凉邑县首富之家的儿子，一个即将回苏州接受举荐的大家少爷，一个命不久矣的落地秀才。他们就这样走在了一起，命运的绳索也将他们就这样绑在了一起。3块1盒的蚊香，却在古代卖出了50文的高价，而且还供不应求。据说只要熏了这蚊香，便能开启灵智，甚至高中状元。此消息一出，立马引得全城的学子们疯抢。可这却让穿越而来的徐小贤犯了难。他知道这东西一旦火爆起来，肯定会有人仿制，所以他决定在蚊香的配方里加点料。虽然在周氏药堂里每次买药材都添加了一些别的东西，但其实如果揉在一起，依旧能起到驱蚊的效果。添加个什么东西能够产生副作用呢？对了，洋金花。洋金花又名曼陀罗花，是蒙汗药的主要成分。若是将它添入那配方中，人是死不了的，但能把人给熏晕过去。掌柜的，叫人取笔墨纸砚来，我得再买一些做蚊香的材料。徐公子稍等，我这就为你磨磨。徐小贤提起笔墨，在纸张上写下了这道方子。这次是真的方子，仅仅是多加了一味洋金花。就按照上面的材料和数量分开给本少爷包好了。这方子你可得给本少爷保管好了，以后需要用到，我会派来福来取药。说完这话，徐小贤忽然俯过了身子，狐疑地瞅了一眼旁边的一个可疑的男子。咱们未来可是要长期合作的，这方子可是我那蚊香的秘密，你可要给本公子保管好了。徐公子放心，这方子放在本药堂绝对安全。另外，这真的是华神医开的，如假包换，所以你知道它的贵重了吧？行了，叫小二取药吧，我很忙。旁边的可疑男子将这一切看得清清楚楚，他真记住了那方子，正要离去，徐小贤却看着他说话了：你这人鬼鬼祟祟的，莫非你想要盗取我那方子？我就是来抓一副药，哪里知道你什么方子？刚才那人可认识？罗老二，原本这凉邑县的一混混，30出头了还是光棍一条，现在好像在云来客栈谋了个生计。他是来抓药的？不知道，但他没看郎中也没抓药。徐小贤望向了门外，记住了这个罗老二，也记住了云来客栈。当徐小贤带着一大包的药，再次登上那老马破车，往百花村而去。徐小贤主仆3人来到了百花村外的田野里，来到了自己的那60亩田边。秧苗已经丰了田，但因为先天性的不足，自己这田里的秧苗显然没有旁边的长得好。现在不是追肥的时候，得等到6月初，李大爷将那农家肥腐熟得差不多了再施下去，估计能够抢救一下。徐小贤放眼望了过去，偌大的一片田野里没有几个农人，李大爷也不在，估计朱重举已经来了这里。百花村的村民们估摸在弄蚊香作坊，他刚刚站了起来，便听见了马蹄声，回头一望，便笑了起来。一红一白2个美人骑在大白马上，正向这里走来。月儿，你怎么来了？正好想和些来百花村看看。是啊，要说起来，我也更为喜欢这里。月儿，等以后我赚到了银子，就把这里的所有田地全部买下来，当一个凉邑县的小地主，怎样？其实这里的田地，除了自己名下剩下了的100余亩之外，全是娘亲的。好，这也算是置办了一处产业。我是这么想的，不是要修渠和水库吗？到时候这一大片的田落在了咱们家，我就将这里弄成一个现代化的农场，就是让排灌更加轻松容易。这田可变成地，地可变成田，实现1年2种。如此一来，田间的产出就会多出一部分。这事儿等秋收了之后就得做，但现在麻烦的是我们家就60亩，这排灌系统却得一次建好，还得去说服别的田主。不麻烦的。为啥？人家恐怕不愿意这排灌沟渠占了他们的田地。你要做这事的时候告诉我一声，我和这些田主挺熟悉的，到时候我去说服他们。今年咱们这田肯定会欠收，但没有关系，明年我保证他会丰收。走吧，要不要去百花村里瞧瞧？1文钱买不到2个馒头，但他却雇来了500个民工，而且还都是壮劳力。即便只是这个价钱，可还是有很多人排着队来，他家的门槛都被挤破了。话说自上回徐小贤治好百日咳后，他的名声更加响亮，10里8乡的百姓都称赞他不愧是华神医的高徒，都想借着这个机会来与神医亲近。大半个月没见，李妞妞的气色明显好了很多。许郎果然是神医妙手，竟然真的让这不久于世的小姑娘再次活蹦乱跳。少爷好。嘿嘿，妞妞，吃了本少爷给你开的药，现在感觉怎样啊？回少爷，妞妞现在感觉好多了呢，真的，咳嗽清减了许多，
现在晚上也能安然入眠。我家叔叔李郎中也来给妞妞看过，觉得少爷简直是活神仙，说妞妞按照少爷的方子继续吃药，很快就会痊愈，妞妞能够捡回一条命，全是少爷所赐。等妞妞完全好了就去少爷府上，侍候少爷一辈子。你的身子好了之后，可不能来少爷的府上。一听这话，妞妞顿时呆住了，然后泪珠儿在眼眶里打着转儿。少爷是不是嫌弃妞妞？妞妞虽然小，但啥都能做的呀。傻孩子，少爷哪里会嫌弃妞妞呢？少爷是要告诉你，你该去读私塾了。少爷府上需要的可是能识文断字的人，明白吗？读书那不是男孩子才能去的吗？这话说的，你瞧瞧这两位漂亮姐姐，她们可是读了很多书的人。妞妞啊，你必须去读书，书读得多了，你才能够明白做人的道理，才能知道活着的意义。这件事就这么定了。李妞妞望着徐小贤离去的背影，眼里极为迷茫。她不能理解徐小贤说的那句话，书读得多了才能明白做人的道理，才能知道活着的意义。但这话既然是少爷说的，那一定就是对的。我要读书。读书很费钱，从小我母亲就说读书是有钱人家的事，而女子读书不过是为了相夫教子罢了，更何况还是农家的女子，她家倾尽家产出卖苦力换来的微薄的银钱也未必负担得起，真的有这个必要吗？徐小贤显然不这样认为，他也知道读书贵，但他更知道一个人读没读书区别极大。知识这个东西，它最大的作用是开阔眼界，一个人的眼界开阔了，他才能看见更高远的地方，才能向着更高远的目标前行。是很费钱，我没那本事让天下农家的女子都能读上书，但让百花村村民家的女子读上书想来是不难的。如果这里的学堂不好，收费太贵，等2个作坊产出之后，不妨就在百花村建立一处学堂，请了教习来教他们，不收学费。季月儿愣了片刻，没有说话。他不太明白徐小贤做这件事有什么意义，只是觉得如果他真这样做了，似乎是一件极好的事。人才是第一生产力，百花村的人口不足以维持蚊香作坊和造纸作坊的生产，需要从别的村子请人。若是建成一座免费的学堂，想来别的村子的人也愿意移居到百花村来的。我脑子里有很多超越这个时代的东西，这些东西我都会逐步的导入出来，但这些东西无一不需要大量的人，所以这件事不单单是为了让老百姓家的孩子能够读书上学，也是为了他自己。一行人来到了渠山下，这里很热闹。那一间徐小贤规划设计的蚊香作坊已经建立起来了。就在那作坊的前面，许多的村民们正围着朱重举，朱重举正在亢奋地给他们描绘着未来。许公子说了，这蚊香作坊里需要的是妇孺老幼，因为这不是什么体力活。其余的老少爷们，接下来你们的主要任务就是按照李大爷的吩咐去建设好那造纸作坊，工价你们不要担心。许公子也说了，蚊香作坊这边每人每天10文钱，但本少爷得补充一句，不得偷懒，若是有人偷懒，那可就别怪本少爷不客气。修建造纸作坊那边，许公子给你们的工钱是每天20文钱。哇，一天10文钱呢，这活我家孩子也能做，保证不会慢。天，修房子一天20文，一个月下来岂不是600文钱了？不行，我家那男人太傻，还守着那庄稼地，哪里有这里来钱快？我得去将他给叫来。许公子好人啊，他还真要带着咱们百花村脱贫致富了。如果他真做到了，我就给许少爷立上长生牌位。就算一家3口人，如果都能来这里做工，1个月的收入岂不是会破了1两银子？这可差点就是县太老爷的待遇了。天下哪里去找这样的好事？大家安静，许公子来了，请许公子来为大家讲几句。呀，好俊俏的郎君。的，谁家的姑娘好漂亮？她就是许公子，我见过那姑娘，她是咱们的东家呀。县太老爷的女儿。这么说，蚊香作坊这事儿县太老爷也知道。他看向了村民们，忽然有些恍惚，就像回到了从前，只是那时候是站在村委会的外面和村民们讲话的时候。乡亲们，我是徐小贤，你们可以叫我一声少爷。刚才朱公子其实已经对你们说的差不多了，在这里我补充几点。第一，田里的庄稼不能误，蚊香作坊里的事也不能误，大家要一手抓生产，一手抓效益，2手都要抓，2手都要硬。第二，这仅仅是一个开始，跟着本少爷干，本少爷保证大家半年脱贫，2年致富，3年百花村将旧貌换新颜。你们年事已高，我受不起你们这样的大礼。我曾经在季县令的面前发过誓，一定会带着百花村脱贫致富。我说话会算话，我希3、5年之后，百花村像你们这样大岁数的老人，能够在家里颐养天年。少爷，你一定要帮帮我们，我们真的是穷怕了啊！今年所有能够干活的人，我都要，但明年所有15岁以下的孩子，我不要。少爷，这个年岁的孩子，田间地里帮不上多少忙，但做蚊香却是最合适的。你说的没错，
只是本少爷要告诉你们的是，到了金岁末，我要在百花村修建一处学堂，本少爷会去请来先生，学费和笔墨纸砚一应由本少爷承担，条件只有一个，所有15岁以下的孩子必须全部去给我读书，无论男女，统统都要去，否则其父母不得在本少爷的作坊里赚钱。李大爷，这件事到时候交给你来监督。真的假的？这就是我要给你们说的第3点。造纸作坊建成之后，百花村的每一个人都会有干不完的活，钱每个人都能赚到，但孩子的一生，难道你们也希望他们像你们一样的去度过吗？我要账房先生，月前2两银子，你们谁能胜任？我要技术人员，得识文断字，得懂得机械维护，甚至要懂得创新，这样的人才，月前至少5两银子，你们谁能做到？所以，读书是价值的，你们的孩子读了书，如果读得好，能够中了秀才，本少爷甚至会供他去考举人，甚至进士。道理就给你们讲这么多，你们记住了，明年这是强制要求，你们以后会感谢本少爷的。男人进厂打工，不仅没赚到工钱，反倒要先给老板交5000。可即便这样，男人还是满面笑容地离开工厂。工厂的大门被围得水泄不通，人们挥舞着银票，只求进厂。只因徐小贤发明的蚊香实在太过火爆，而且还被不知情的村民越传越神。都排好队，不给银子买门票的，通通丢到河里。刚才过河就要交了1两银子，现在还要交钱，这简直是明目张胆的明抢。过河的门票那是参观百花村的，这里是百花蚊香的作坊。许公子说了，1是1，2是2，这是2处不同的地方，所以如果诸位要看看百花蚊香是如何生产出来的，就得缴钱。这门票本着自愿的原则，我们作坊绝不强求。另外，因为百花蚊香供不应求，所以为了不影响我们正常的生产，每次我们只能放10人进去，观摩时间限定为30息。算了，老子不看了，总可以吧？喂，稍等，听说徐小贤的病真的好了，就是用的这蚊香给熏好的。当真？你听谁说的？朱重举，就是和徐小贤一起捣鼓蚊香的那位朱家大少爷。昨儿晚上朱少爷去了徐府赴宴，徐小贤就是在宴席上信誓旦旦地说的。你们外地人不知道，那徐小贤死前每年也都会向长安书院寄去一些诗词文章，求的是入了某位大儒的眼，能够有一首诗词进入文风格。那么多年，徐小贤的诗词文章都石沉大海。可你们想想，那百花蚊香端午文会，徐小贤那是文思泉涌，一鸣惊人呐。是什么原因？就是因为蚊香这个神物，花1两银子去看看，一桌席面而已，吃了多大的亏，上了多大的当，这是见证神物是如何诞生的。诸位，你们想回就回吧，本公子是要亲眼去看看的。对，我们也要去看看那事物。前面的让让。嘿嘿，这样一来，明年建学堂的钱就有了。待会你再去找几个精壮凶狠一点的男子，守在百花蚊香院的外面，看到30息就立刻把人赶出来。少爷，您就不怕那些人学会了做蚊香的工艺？放心吧，配方在我手里，工艺这个东西不重要。行了，咱们走吧。李大爷，银子收起来之后，你来我府上交给我。这件事之后，你的主要精力就放在百花纸业作坊的监督上。百花纸业才是咱们百花村的支柱产业，那作坊以及那些器具，可千万不能马虎。少爷放心，小人请了牛角沟村的段石匠来指点，他最懂得房屋的建造，也认识许多的匠人。徐小贤一行人沿着河流逆流而行，看到许多学子都在交1两银子过河，然后向着百花村的蚊香工坊涌去。徐小贤送了季月儿回到了季府，便马不停蹄地跑去了梁邑县县衙里。樊知稍等，县令大人正在忙着税赋之事。这么快就要收税了？按照以往，小麦收成了之后，咱们才会去安排人手收税的。但今年凉州提前了足足1个月，司隶大人的正式文书今儿个下来的，要求梁邑县必须在5月底之前将缴纳的粮草送去凉州。这税征收多少？按照规矩，税赋相加是亩产的2成，但大臣缺粮啊，变化就有些大了。去年的时候取的2成半金穗，今儿凉州下来的政策是取3成。徐小贤皱起了眉头，他目前仅知道个百花村，百花村的田地基本上都是地主的，种田种地的都是佃户。按照地主和佃户之间的协议，这小麦和稻谷是先交给国家之后，剩下来的地主分给佃户2成，其余归地主所有。这小麦亩产能有多少？核定的200斤。200斤，那就是交给国家60斤，余下140斤取2成，才28斤归佃户。为什么是核定？因为总有刁民不老实要偷税啊。徐小贤明白了，官府没可能盯着每一亩田，若是按照田地里的实际产量，如果真的产出了200斤，但地主却报个120斤，国家收的税赋就大大的减少。如果亩产没有达到200斤怎么算？当然还是按照200斤算。那这些年咱们梁邑县小麦的平均亩产能上200斤吗？能不能上200斤它重要吗？
它重要吗？其实它是很重要的，这关系到百姓们的生计问题。繁枝啊，有些事不能看得太明白，不然这官儿可就当不下去。季县令算得上是这些年来的一个好官了，可正因为他当了一个好官，在梁邑县待了足足8年，可惜了他的那一身才华，百姓们倒是能够活得下去，但季县令的前途可惜了他的那一身才华。这税赋究竟包括了哪些东西？要细细论起来可就多了，主要是土地税、都要课税、头子钱、役仓税、农契税、牛革金角税、蚕盐税、势利钱等等等等。特么的，名目如此繁多，还要不要人活了？咱们季县令并没有征收各种附加税，所以老百姓都还过得下去。若是换一个县令，老百姓大概也就只能吊着一口气罢了。大臣都这样，差不多都这样。江南富庶之地会好一些。狗月的曹不动，他将金穗小麦的亩产核定为了250斤。这狗东西哪里种过田地？除了江南江北，大臣有几个地方能够达到250斤的亩产？东家，理由呢？他说今年凉州风调雨顺，田地产量自然应该增加。那究竟咱们梁邑县的小麦亩产平均是多少？仅仅150斤。那佃户每亩一年实际只能得15斤，这地种得很是憋屈啊。这是不让老百姓活啊！大臣立国才仅仅16年，希望在哪里呢？得想点法子啊，不然很多村子的老百姓根本活不下去。像牛角沟村、桃源村和杨庄这3个村子，小麦亩产仅仅100余斤，核定了3倍的产量啊！税赋一缴纳，莫要说佃户，就连地主家也没余粮了，他们怎么办？东家慎言，这粮税可用银钱来缴纳吗？当然可以，可老百姓兜里哪里来的银子呢？要不将其他地方的村民移一些到百花村来？还没有到需要移民的地步。不过我倒是觉得，如果贤侄能够将这些作坊开设到那些村去，倒不失为一个极好的主意。伯父，我打算在百花村建一处学堂，您别这么惊讶地看着我，这事儿我已经决定了。官府要怎样才能强制百姓移民呢？除非是需要征用到他们所耕种的田地，但百花村的田地不足以支撑数千上万人的生计。无妨，只要伯父能将他们给弄来，我就有办法将他们安置下去，并且保证日子过得比以往更好。我建书院不就是为了让更多村民的子女能够读上书吗？他们只要来了，一应费用全免，并且立刻可以在作坊里赚到钱，如何？杜师爷就惊呆了，徐小贤这小子为了人，这是不择手段啊！可如果真的如他说的那样，确实也是给了那些村民们一条生路。贤侄啊，你打算移多少人过去？越多越好。就凭你那2处作坊，如果不能养活那么多的人，可是会出大乱子的。徐河水库的勘测和前期的准备工作大致需要半年左右的时间，有这半年的时间，造纸作坊理应建成投产，正是需要大量人手的时候。如果还安排不完，渠山下不是还有那么多的荒地需要开荒的吗？无妨，小侄心里有数。平时连鸡都不敢杀的人，可高大雄壮的战马见到他掉头就跑，就连趴在地上奄奄一息的病弱老马，看到男人靠近，转身跑起来的速度比汗血宝马都还要快上1倍。这是一匹通了人性的老马，他想要让自己最后的生命定格在最神俊的那一刻，可男人偏偏不让他如愿，毫不留情地拔掉了他全身的毛发。哈哈，有了此物，月儿他也能每天过上清清爽爽的生活了。志蕊，前面咱们不是薅了许多马毛吗？少爷，我最近太忙都忘记了，我们得将那些马毛做成牙刷。牙刷？就是像你用的那个？对，跟我走，今儿个少爷教会你们怎么做牙刷，记住，不能让季仙知道。来到徐府正院里，徐小贤和志蕊来福围成了一团。你们看仔细了，将马毛剪成这样的长短，然后用这小竹片子将马毛穿过去，头要整齐，用线扎好扎紧，就像这样，拿去试试。徐小贤有些笨拙地做好了第一把牙刷。这个东西虽然看起来粗糙，可想来比用柳枝舒服多了。少爷，你怎么又会做这个东西了呢？少爷会的东西多了去，这东西不值一提。少爷，我觉得这个东西也会很好卖。徐小贤一怔，对呀，这个东西在古代也是独一无二，如果能够批量生产出来，确实也是一个来钱的路子。只是这马毛显然不好弄到手，小姨子的那匹白马都被薅秃了，明显不能满足批量生产的需求啊。对啊，完全可以用猪鬃毛来代替啊，也不知道猪鬃毛好不好弄到。你们先学会这东西，把家里所有的马毛都按照这样处理。待会来福送我去渠山，你在家里若是闲着没事就做这东西。好。来福，趁着这时候你多削一些竹子，就照着这样子弄，穿孔要小心点，孔也不能太大。徐小贤仔细地教会了他们做牙刷，然后他拿着3把做好的牙刷来到了前院。
早，你这么早过来干啥？徐小贤将3把牙刷递了过去，季月儿接过来一瞧，不明所以。这是干啥用的？刷牙，先漱漱口，再用这东西蘸一点盐，就像这样。徐小贤比划着，季月儿惊奇地看着，觉得这事儿有些意思。比咬柳枝儿好用，你试试就知道了，肯定好用，关键是对牙好。就在这时候，对面的一间房门也开了，季星儿穿着一件火红的睡裙也走了出来。她在门前伸了个懒腰，捂着嘴儿打了个呵欠，似乎没怎么睡好。然后她睁开了眼，看到许贤，偶然一惊，瞌睡顿时没了。你这么早过来干啥？咋咋呼呼的像什么样子？许郎是给我送牙刷来的，给姐姐也给你一支试试。牙刷。季星儿拿着这玩意儿好奇地看了看，她忽然微蹙了一下眉头，摸了摸软硬适中的毛，心里升起了一股异样，觉得摸着这毛很是亲切，怎么会有这种感觉呢？姐妹俩来到了水井旁，当真用着牙刷蘸了盐，刷起牙来。徐小贤站在后面，她的眼睛顿时直了，一白一红两个花季少女，弯着腰撅着臀，就这样呈现在了她的面前。睡裙这个东西实在有些偏薄，春光若隐若现，随着他们刷牙时候身子的摆动，多多少少便溢出了少许，就这少许就足够许小贤喝一壶的。妈的，夏天到了，容易上火，我走了，晚上见。姐妹俩不明所以，依旧在仔细地刷着牙。季月儿觉得这种感觉很好，季星儿觉得好像刷出了一种熟悉的味道。姐，它这东西是用什么做的？不知道，应该是什么动物的毛，不然没有这么柔软舒适。会是什么动物呢？有点像马毛。马毛？徐小贤，你去死吧！有你这样诅咒自己姐夫的吗？姐姐，他这是用的我那大白马的马毛。季月儿一怔，想起了此前大白马光秃秃的模样，她扑哧一下笑了起来。毛这个东西剃干净了也无所谓，它不是又长出来了吗？妹妹啊，你没觉得用这东西刷牙之后感觉更加舒服？这好像确实比嚼柳枝而来的舒服。这叫物尽其用，许郎居然想出了这么好的法子，做出了这么好的个小东西。你莫要看着这东西简单，要想出来可不容易。如果这东西能够大量的做出来，肯定会很好卖。妹妹，大白马的毛好像又可以薅了。不行，我还没找你许郎算账呢，你倒好，还帮着他打起了我那大白马的主意。你们别想。少女说着就向前院的马厩走去，心想是不是得给这马厩加一扇铁门。姐姐这胳膊肘越来越向外拐了，她要是什么时候趁着我不在家，和她那许郎坑壑一气，再把大白马给薅秃了，我找谁说理去？隔壁徐小贤捂着鼻子回了家，志蕊就惊呆了。少爷去了一趟隔壁，怎么流着血回来了？难道是被隔壁少奶奶给打了一顿？少爷怎么了？啊，没事，最近天气太热，有些上火，晚上得煮一壶凉茶。接下来的日子，徐小贤干起了正事。他为建渠河水库的选址，带着杜师爷和李二狗，还有段石匠等人，在不停地奔波着。水库的选址极为讲究，最好的当然是山峦之间蓄水，这样只需要在谷口处修建一道河堤，但河堤的位置需要勘测，最好下面是石基，否则如果地基不够牢固，一旦蓄水过多，极其容易造成溃败。可惜这个世界没有钢筋水泥，等我抽空再研究研究吧。狗贼徐小贤，拿命来！冷血杀手刺杀男人时突然停手，扔掉大刀，跪在地上嚎啕大哭，情愿舍弃月薪50两白银的工作，跟随眼前的男人，只因他是在弑神医，略微出手就拯救了自己最爱的女儿。我李刚飘零半生，只恨未逢明主，攻若不弃，我愿拜为义父。草包都是草包，不是说这文魁如囊中之物手到擒来的吗？特么的怎么就输给了徐小贤，连一个傻子都赢不了，岂不是说他们比徐小贤更傻？他们是猪吗？季玉儿，季玉儿，你这个贱人，宁可嫁给一个将死之人，也不嫁给老子！我要你们都不得好死！李刚，你本就是梁义县的人，这件事你回去亲自办。徐小贤，你本是一个短命之人，你砍了本少爷一刀，还夺了本少爷所爱，此仇不共戴天！弄死徐小贤，本少爷给他找最好的大夫医治。多谢少爷，且看我如何取下徐小贤狗头。不错，不愧是少爷爱将。另外，百花蚊香在梁义县传的神乎其神，你顺便也看看那东西是不是真有那么神奇。如果传言是真的，你来信告诉本少爷一声，那是徐小贤的产业。呵呵，老子要据为己有。好。李刚离开了凉州，骑着快马星夜向梁义县而去。他来到了百花村，站在了村口的那桥头，他的心里有些疑惑，因为稻田里没有几个农人，还都是妇人，村民们忙什么去了呢？人呢？莫非村子遭了灾？若不是为了给女儿筹钱治病，自己也不会离开百花村去了。凉州给臭名昭著的周阎王当了狗腿子。哎，赵家婶子，哟，这不是李大爷的儿子吗？啥时候回来的？你还知道回来？我就问问大伙去哪里了？还能去哪里？男人们都去修建百花纸业作坊了，小媳妇们都在蚊香作坊里忙着。徐小贤肯定是借着季县令的官威来威逼利诱村民们，强迫他们去修那屁用没有的作坊，庄稼会被耽误，秋收时候肯定会减产，村民们的日子恐怕更不好过了。
这家伙当真该死！你是谁？妞妞，我是你爹呀。我爹不是死在外面了吗？怎么现在百花村日子渐渐好过了，我爹就没死还回来了？你说百花村日子渐渐好过了，我看稻田里都没几个人，村民们不是被徐小贤要挟去修建那造纸作坊了吗？哼，不许你污蔑许少爷，你根本不知道许少爷为咱们百花村做了多少好事。你丢下了我和爷爷奶奶跑了，一去就是1年半，音讯全无，和死了有什么两样？你走的时候说是要去赚钱为我治病，你赚的钱呢？少爷已经治好了我的病，他是华神医的弟子，他分文未收，现在村民们都在给少爷做事，却不是要挟，因为少爷给了大家丰足的工钱。少爷还要在百花村建学堂，也是免费的，等学堂建好，我也要去读书了，以后我就是少爷府上的丫鬟，你啥也不是。徐小贤一屁股坐在了山脚的树荫下，取下草帽，死命的扇着，脸上忽然笑了起来。麦浪这个东西也不知道是那个文人发明出来的词汇，倒是形象还带着浪漫的色彩。山上人不食人间烟火，不知民间疾苦，在农人的眼里，他有个屁的浪漫。也不知道今年能有多少收成，缴纳了税赋，除去地主的那一份，农民能剩多少？够不够维持一家人1年半载的口粮？咦，这地方有香炉草。这是什么？勾吻，有镇痛、镇静、抗炎、杀虫、止痒等等神奇的功效，但同时它的全株都有剧毒。刘捕头这些日子去哪里了？还不是因为梁邑县的税赋，咱们大臣的民风彪悍。今年纳税的核定传出去之后，各村镇的大小地主不乐意，为了防止出现民变，季大人早就将县衙的所有捕快都派了出去。原来是这样，不过民风彪悍，这几天我去过的几个村子似乎并没有这样的感觉啊。这里面还有寺院。回少爷，不远就是青龙寺。青龙寺这个名字有些熟悉，徐小贤思忖片刻，想了起来。3月3，梁邑县外的彩云湖发现了一具和尚的尸体，那和尚正是来自于青龙寺。走，去看看这青龙寺有什么来头。青龙寺颇为神秘，庙里的僧人极少出世。官府曾经派人来登记过，青龙寺有僧人80余人，说起来也是个大庙了。它的位置在青龙台，其实就是渠山所属的小青山的脚下。那地方颇为开阔，方圆数十里，地势平缓，僧人们开垦出了许多的荒地，在里面过着自给自足的生活。6年前县里大灾荒那年，还出山来施粥救济百姓，算是功德无量了。住持是谁？慧能大法师应该60来岁了吧。6年前来过一次县衙，和县尊大人聊了许久。老夫陪坐，言语高深，宝相庄严，是个了不得的大和尚。哦，听你这意思，这青龙寺轻易是不出事的。慧能大法师说，出家人既然已经出了家，就应该6根清净，与红尘不再牵挂，朝听晨钟以养气，晚听暮鼓而洗心。那这青龙寺为啥出了个花和尚呢？毕竟80多个僧人，偶有败类也不足为奇。也是，五指都有长短，蛇齿还会打架，何况是人？对此，徐小贤没有放在心上，只是觉得这群和尚倒是会选地方。他看见了坐落在山脚下、隐于参天古木之中的红墙碧瓦，还有外面的一大片的绿油油的稻田。和尚要不要缴纳税赋？按照大臣税率，和尚无需纳税。哦，这年头出家挺好的。徐小贤一行人向前继续走着，往青龙寺而去。季星儿跟在徐小贤的身后，他忽然转头向左侧的树林子里看了一眼，林中有微弱的声音响起，徐小贤并没有听见，但季星儿却听见了。等等，怎么了？那里好像有人在飞。卧槽！小和尚只是看了一眼女人，身体就急速衰老。师父捂住了他的眼睛，怕他再多看一眼就会原地爆炸。只因为他们练了一门武功，必须远离女色。这是青龙寺的和尚。徐小贤一行人往青龙寺去。这里真是建水库的好地方啊！完全可以建一个错峰放水的水库，真是得来全不费工夫啊！水库就定在这里了。这样会淹没了青龙寺，外面还要淹没3个村子呢。村民们能搬，这青龙寺里面的和尚就不能搬。再说了，这是为国为民的大事，出家人不是以慈悲为怀的吗？他们理应明白本少爷的这番苦心。走，去见见这青龙寺的住持和尚，本少爷先和他们说道说道。大叔，你们是桃源村的村民？是啊。怎么来这里种田了？青龙寺将这里的田租给我们了呀。佛寺向来不是生产，也是大地主。大叔啊，这青龙寺给你们几成的粮食？还能给多少？也是2成。不过这里的2成比我们村子里的2成会多那么一点点。
我听说百花村在建造纸作坊，给的工钱是每天20文。如果家里有3个劳动力，这一天的收入就是60文，1个月就是2两银子，还不用这么辛苦。你们是不是还不知道这个消息？倒是听说过，据说那傻子徐小贤捣鼓的。小哥儿，你也不想想，他是个傻子啊！天下哪里有这样的好事？他不过是犯了傻，在骗百花村的村民罢了。莫信莫信，还是种田实在，别想那天上吊馅饼的好事。脱贫致富，那徐小贤脑子是彻底坏了，没救了。你丫怎么全是负面情绪？既然这样，老子还偏偏要把这好事给做到底。走，去庙里去拜拜，人家不受外界香火。我许小贤拜天拜地拜父母，就是不拜菩萨。我得去找这庙里的住持聊聊。敢问这位施主就是徐小贤许公子？你怎么知道我就是许公子？因为我家住持施主说了，说今儿有贵客登门，名许字小贤，公子气宇轩昂，玉树临风，想来公子就是许公子了。你家住持说的对，小和尚你叫啥来着？贫僧法号殷虚。哦，这个名字挺好，带路吧，本少爷去会会你家住持。殷虚啊，你是何时来到这青龙寺当和尚的？3年前的5月。你会不会功夫？师祖说了习武需要天赋，贫僧没有习武的天赋，但贫僧有过目不忘之能，故而师祖安排了贫僧在佛前诵经。哦，那你们寺有多少和尚习武？18个。为啥不是19个？贫僧失礼一问，许公子那精神异常之脑疾是不是愈发严重了？得知师祖对岐黄之术也颇有研究，要不待会贫僧求师祖给许公子把把脉。好吧，徐小贤不过是为了多了解一些青龙寺的事，这地方太过神秘，堂堂一寺庙修建在这深山老林里不说，你还不受外界香火，寺庙不是都靠佛祖显灵之说来吸收善男信女的吗？为何这青龙寺偏偏有这么奇怪的规矩呢？再一结合前面季星儿说林子里飞的人，这说明青龙寺可能在进山的路上设置有暗哨。卧槽，这寺庙不会是黑寺吧？徐小贤在殷虚小和尚的带领下走入了诚心禅院。悟心容易析心难，析的心源到处闲。徐小贤，许施主请坐。依序为许施主奉茶。大法师，这佛是什么？弥勒菩萨。大法师您瞧，他背着一个钱袋子。如此说来，大法师爱财。世人的眼光落在的是菩萨的钱袋子上，而老衲所见却并非如此。那大法师见到的又是什么？难不成是他的大肚子？非也，弥勒意为慈心三昧，我所见乃是一颗怜悯众生的慈心。弥勒菩萨转世为布袋和尚时，他背着那布袋化缘，随言而得，对不善者一笑了之。他行也不怠，坐也不怠，无忧无虑，无牵无挂，安贫乐道，救济四方，故而方能笑口常住，大度开怀。大法师果然是名不虚传的高僧。得大法师一席话，小贤仿佛见佛光普照，得佛性洗礼，心里的困惑顿时烟消云散，犹如拨云见日，得见广天阔地。施主，该放手的时候要放手。大法师，小贤心存疑惑，还请大法师为小贤解惑。你且放手。不，大法师，小贤立志带着百花村村民脱贫致富，希望能够凭着小贤的绵薄之力让他们过上好日子。现在一切都在井然有序的进行，如何能够放手？小贤当以弥勒菩萨为榜样，以慈悲的心境去迎接未来的一切挑战。许施主，菩萨胸怀天下，施主一看就是人中龙凤。老衲以为施主偏居于百花村，对其余村镇的百姓是不公平的，故而施主的产业当扩大，让整个良义县的百姓脱贫致富，这才是施主的大功德、大慈悲啊！大法师，既然您这样说了，我许小贤就在这佛前起誓。等等，大法师，您既然也有心怀天下的怜悯之心，想来也是愿意为良义县的百姓们做一些事的。老衲当然愿意，但是青龙寺不受香火，故而清贫，老衲也拿不出钱财来支持许公子的善心。嘿嘿，我不要你钱财，我只希望大法师您有一颗造福百姓的善心。老衲当然有此善心。大师既然如此说，我也就不客气了。为了这良义县的老百姓，我受了个和长之职，为解决良义县老百姓的灌溉问题，要修一座水库。这是一件天大的好事。大法师也认为是一件天大的好事。当然，功在当代，而利在千秋。有大法师这句话，小贤心里便踏实了。现在我已经找到了一个修水库的最好的地点，还请大法师支持。老衲当然在精神上大力支持。等等，你这水库要修在哪里？嘿嘿，大法师功德无量，我许小贤代表整个良义县的百姓，对你致以崇高的敬意。你还没说这水库修在何处？佛说繁华3000，看淡了便是云烟。佛还说一切皆是虚妄。这皮囊，这诚心，禅院，这青龙寺，他们在佛的心里其实都是不存在的。除了那颗佛心，一切皆可抛掉。而今良义县受旱灾严重，这水库是为百姓而建，想来大法师是能舍弃这青龙寺，为良义县的数十万百姓造福的。多谢大法师。你觉得呢？
兴隆寺颁了正式好事意见，